这是陈阳生命的最后时刻，妻子早死，一手拉着大3个儿子2个女儿，且把小女儿送到国外留学。生病了，儿女不愿意出钱照顾，最终活活气死在无人的角落。脑血管栓塞，不算绝症，能治，但得花钱。老头，你长孙都要结婚了，人家女方说要38万彩礼，还得给他们买套新房子。我没找你要钱都算好了，你还问我要钱？这可是你长孙，按老规矩，你应该还给他准备一笔钱才对。你那病又死不了，着什么急？他不甘心，又给自己的2儿子陈望和打电话过去。你这把年纪了，差不多就行了，你没事不要给我打电话，我现在也很忙。接着他跟老3陈望虎打电话。老头子，你有病是不是？没事给我打电话干嘛？我现在自己身边一摊烂事，都是你给我带回来的晦气。他只能给老4陈望月打电话。你身体有病，找我3个哥哥去啊！你找我一个女的干嘛？我又帮不了你什么。再说就你现在这样子，治好了也没用，死就死了。你这把年纪了又不亏。对了，你什么时候卖老房子？别把钱全弄到医院去了，我也能分钱的。他满心凄凉，最后给自己的留学在外、再也没回过国的小女儿陈望秀打电话。从现实上来说，我已经是个美国人了，不要说是家人了，我们连一个国家的人都不是。我现在叫你一声爸，是因为我还有点良心。真要说的话，我对你可没有一点义务，你出了这种事情不用来找我。接连受到打击的陈阳一口气没缓过来，脑袋一充血，血管爆裂，就这样咽下了最后一口气。陈阳死得快，葬得也快。死的时候无人知晓，但是葬礼的时候，自己的儿子、儿女儿媳妇却哭得天天翻地，似乎要让遥远西半球的昆汀都给他们这些孝子贤孙叫上一声牛逼。陈阳感觉自己的意识并没有消散，一分为二，尸体躺在那里与亲戚朋友做告别，而虚无缥缈的透明意识却一直冷漠看着这些人的表演。虽然他们哭得昏天暗地，连哭带泪，但是陈阳却能看到他们每一个人心里想的是什么。老头子终于死了，他虽然早早把那些钱分掉了，但是这房子还能值不少钱。我儿子娶媳妇的彩礼有了，他死了我们就可以不用照顾他，到时候就房子一卖，分下来的钱够我添置一辆车。哈哈，前几天输了我20万块钱，正想着没地方补这个窟窿呢，现在老头子一死，可算是有钱分了。早就该死了，老5不在家，妈之前留下的金镯子、金首饰全部都得给我，我是家里唯一的女孩子，就应该我拿。而他花了巨资送出去国外留学的小女儿陈望秀并未现身。陈阳没想到自己竟然走到了这地步，心中一片惨然。我怎么养了一群白眼狼？他看着灵堂底下那些人的丑态，心中悲愤到了极点。不，我还有一个女儿。猛然间他却想到了某一件事情，但是这更让他痛彻心扉。那是他的大女儿陈望玲。那一年她25岁，丈夫在工作中身亡，家里容不下她，于是带着唯一的女儿回娘家。结果回去后，弟弟妹妹冷言冷语，逼得陈望玲离开娘家。结果在半夜死了。那是她知冷知热的棉袄，却死在了25岁的青春年华，这是她一辈子的痛。望玲，爸来找你了。她感到自己的意识彻底消散。爸，我回去了。一个温柔的声音将她轻轻叫醒。陈阳睁开眼睛，看到了一张跟亡妻长得有7分相似的脸。爸，这是我的一点心意，这次来的匆匆忙忙，也没有给你买什么礼物。这50块钱你拿去自己买点酒喝也行，但是记得少喝一点酒。陈阳还有些发懵这不是我那25岁就死了的大女儿陈望玲吗？他低头发现女儿的手里还牵着一个5岁的小女孩。外公，少喝一点酒哦。爸，我又不在家，你自己照顾好自己啊。我那2个弟媳都不是会照顾人的人，很多事情你多想想自己。手里有钱也自己拿着，总归是安心一点。真要有什么事情，你给我来个信，好好照顾自己身体啊。陈阳终于在这一次彻底清醒。我回来了，这是1991年10月25号。他记得很清楚，因为这一天是他最孝顺的大女儿和最可爱的外孙女死亡的那一天。我这是重伤，你别走。爸，没事，以后我还过来看你。不要走，就在家里住下。前一世自己没挽留住女儿跟外孙女，最终导致我们阴阳相隔。这一世我不会再错过这样的机会。爸，你这是干嘛？大姐要回去，你就让她回去呗。就是呀，咱们这里也住不下。大姐你赶紧走吧，等会要不然都赶不上车了。陈望玲扭头擦了一下眼泪，他知道父亲养活这一大家子也不容易，他不想让父亲为难，而且他知道父亲表面上工作还可以，但其实日子过得也很拮据，几乎所有的钱都拿来补贴这一大家子了。自己在这里确实会拖累父亲，让父亲处处为难。爸，你保重。陈望玲，记住了，你的名字是我取的，你人是我跟你妈一起造就的，这里永远是你的家。我说你能留下，你就能留下，没有人可以赶你走。陈望玲一呆，扭头惊讶地看着父亲。我说的，望玲就在咱们家住下来，
谁赞成？谁反对？那个年代的人比较早结婚，他19岁结婚，20岁生下了大女儿陈望龄，所以现在45岁的他正值当登之年，再加上身材高大魁梧，并且在纺织厂做车间主任，带有一股气场。此时站在那边看着自己的2个儿子儿媳，特别是那双眼睛炯炯有神，死死盯着他们，似乎只要他们说一个不字，他立刻就要教训他们一顿。爸，我没别的意思，我就是说咱们家住不了那么多人。家里住不了那么多人，那你搬出去就行了。爸，你说的这是什么话？凭什么说我们搬出去？我是儿媳妇，她是女儿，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你对你家里来说，你就是泼出去的水，但对我家里来说，望龄永远是我家里的人。你要不服气，可以试一试，有本事自己住到外面去，没本事就在这里给我憋着听我的话，一天逼逼赖赖，哪那么多废话，呱呱叫，你他妈比赖可宝还能说。罗彩娥吓了一跳，一时间愣在那里，凄凄哀哀的说不出话来。走，跟我进来。爸，听我的，现在就给我在这里好好的住着。以前你没出嫁的时候，这里就是你的房间，现在你回来了，还是你的房间。你家里的事情爸都知道了，你放心，在家里待着住着，有爸一口吃的，还能把你们娘俩饿着吗？以后你婆家那边也不用回去了，他们也不会想你回去，就安心在爸家住着，这里也是你的家，有什么事情告诉我。傻丫头，哪怕女儿现在都有了女儿了，可在自己的眼中依旧是自己那个乖乖女。门外2个儿子2个儿媳面面相觑。完了完了，爸真的把陈望龄留下来了，家里多了2口人吃饭，那不是多了一笔开支吗？呜呼，以后家里连吃块肉都成奢侈了。那你就少吃2块。我凭什么少吃？就凭你男人是个废物，一个月拿那么180块钱，就凭你天天在家里啥事也不干，只知道吃不知道做。钟海峰这才发现公公不是在跟自己开玩笑，脸色红胀，却又不敢回答。他看了一眼自己的老公陈望和，想要他过来帮自己说话，却发现陈望和竟然也吓得待在那里不敢回话。废物，看着我做什么？闲的是不是？这4人一走房间里一时间安静下来。爸，这可是六妹的房间，等会她放学回来之后，肯定会对我有意见的。你呀，就是性子太软了。因为是头一个孩子，陈望龄显得尤其懂事，6、7岁就开始帮忙给自己做事，还会带孩子，而且把孩子看得好，对他们十分温柔。久而久之，这些孩子长大之后，反倒是没把她当成大姐看待，而是把她当成保姆一样。要是他敢过来找你，你告诉我，你不想告诉我自己处理也行，他要是敢问你要房子，一巴掌拍过去。外公，这样会不会太凶了？那可是我小姨呀。记住了，这是外公说的，这是外公的家，也是你的家，不用害怕。王佳佳认真想了想，最后对着他展颜一笑。好，我不会害怕。记住了，不准出去。我不回去。好，乖孩子。哎，等会儿去菜市场里买点肉，买点青菜，就做我们3个人的饭，做你拿手好菜啊，好久都没吃过你做的饭了。就我们3个人，那弟弟妹妹他们不用管了呗，在这里吃我的，住我的，喝我的，1分钱都不给，给他们吃什么？就做我们3个人的。我现在去找你钟叔聊点事情，晚上回来吃饭。记住了，给我把饭菜做好，千万不要回去。你要是回家了以后，就不要认我这个爸了，听明白没有？我知道了。陈阳微微一笑，这才转身从这边出去。现在是救下女儿了，但是他还要办事。前一世他也是差不多在这之后就赚了一笔小钱，而让他赚钱的人就是他的朋友老钟。而且他脑子灵活会钻研，之后确实奋斗到了一定的资产，要不然也不能给自己3个儿子2个女儿全都买了房子，事后还给他们买了车子。哪怕到了后面，他甚至还给这几个儿子每人分了200万，还供出来一个留学生，只不过下场不大好，竟然被这些儿女活活气死。妈的，这辈子我还要发大财，发更多的财，但是你们这些白眼狼，老子他妈不想养了。陈阳重生回91年救完大女儿，接下来要利用上一世的记忆狠狠大赚一场。啊，你准备下海了？没办法，我家什么个情况你又不是不知道，现在望龄跟佳佳又住回来了，家里其他人意见大着呢，我得多赚点钱才能养活他们呢。不是我说你，你说望龄跟佳佳我打小看着都是很懂事的孩子，再加上现在老公死了，你养我没意见，但是你那老2老3都已经上班了，又不交家用，老4游手好闲，老5虽是女的，但更像个社会小青年似的，也不上班，你养着他们干嘛呀？你让他们自己养自己啊，最起码老2老3的交钱吧，哪有你这样的？你这样是会惯出事情来的。老钟说到这个就特别生气，他们俩跟别人的感情还真不一样，是从穿开裆裤开始一起长大的，互相看着对方从8厘米长到18。我之后我不准备养其他人了，但是我的大女儿跟外孙女我得好好的帮一下，我欠他们的。她现在婆家几兄弟正在争东西呢，她老公死了压根就插不上话，谁也不管他们，甚至还想赶他们走。我家里要是都不养她，你让她母女2个去哪里啊？所以我这不得多赚点钱吗？你这话倒是在理。我不是听你之前说你有个亲戚是在彭城的海关做事吗？你问他有没有什么路子呗？上一世就是这个彭城海关的亲戚替他们介绍了一条路子，然后他们小小的发了把财。他一个海关的能给我什么路子啊？
你去问问呗，打电话问问吧，人家在那边做事比咱们这边的消息灵通的资源也更多，说不定就有什么路子，你赶紧去问问。得，那我去问问。你这辈子就是个劳碌命，像我多好，该让他们顶的时候就让他们顶，就你还在那里自己顶在前面。我要是你这个样子，我他妈早自己潇洒去了，我连班都不上了。陈阳有些无奈，这就是人不同的性格导致的结果。谁让你把我的东西搬到吴姐的房间去了？谁让你干的？这里是我家，你嫁出去的人还跑回来占我的房间，算怎么回事？六妹，真的对不住。少他妈跟我说对不住，你来了来就来了，该回去就回去，留在我们家里干嘛？小姨，是外公搬的，不是我妈妈搬的。他搬的？他凭什么搬我的东西？凭我是你爹，凭这个家是我一手建起来的，凭我给你吃给白你白喝。你要不服气，可以立刻搬出去，连你吴姐的房间都不用住了。你要是有这个骨气，马上走。你今天要是不走，我陈阳都看不起你。潜意识这小女儿成绩很一般，非得跟自己说要出国留学，自己砸锅卖铁，再加上下海也赚了些钱，真就供她出国留学。结果呢？爸，你这是什么意思？连人说话什么意思都不懂，你他妈读书读到狗身上去了是不是？就你这智商读什么书啊？还考大学？你他妈行吗？听不懂人话马上给我滚蛋！几十年读书他妈读狗身上去了。你就为了他骂我？她这是你大姐，你忘了你小时候你姐是怎么带你的了？爸，你别激动，她也没跟我说什么，就是我抢了她的房间。什么叫你抢了她的房间？这就是你的房间。从现在开始，你跟你吴姐住一间房，这间房间还给你大姐霍佳佳。你要不服气，可以自己离开这里滚蛋。哼，你别后悔。陈望林一时间不知道要怎么办，只感觉自己到来令父亲跟弟弟妹妹的关系出现了裂痕，他很无助。安心住在这里。陈阳对其他的儿女已经不抱任何期望了，也就不在乎他们怎么想自己。重生回来，他只想对自己亏欠了一辈子的大女儿多补偿一些。陈望林明明想说什么，但最终却不好开口，最终只能叹了口气。那我去做饭吧。就真的只做我们3个人的饭吗？对，3个人的饭很快就做好了。怎么就3碗菜啊？咱们家这么多人怎么吃啊？而且老4老5还没回来呢。您这从今天起自己想吃自己做，自己去买菜。这2家感觉一阵晴天霹雳，白吃白喝习惯了，突然间听到这样的话，让他们既有些生气，又有些着急。你这说的是什么话？咱们是一家人。就是啊，哪有一家人分开吃饭的？那不得让左右邻居笑话吗？呵呵，那倒不会，左右邻居早就知道咱们家是什么德行了，有什么可嘲讽的笑话了。咱们家最大的笑话早就让人家笑过了。笑，有什么好笑的？你还真是回家看到你妈下肢瘫痪就想孝顺，笑你麻痹。从现在开始想吃饭那就交钱，大人10块钱1个月，小孩子5块钱1个月，这是单纯是伙食费，不交钱就自己起炉灶自己做饭吃。好笑啊，是不是炒了什么肉啊？我闻着就想吃，你们站着干嘛呀？坐下来吃呀。不是，你们干嘛呢？爸说从今天起我们所有人都得交伙食费，大人10块钱，小孩子5块钱。这真是好笑，自己家里还用得着交什么伙食费？那你跟爸说去。对了，望月，现在汪秀已经搬到你房间里去住了，说汪秀的房间要给你大姐住呢。什么？大姐嫁出去了，怎么还跑我们家里来住？你这是想干什么呀？唧唧歪歪吃个饭都不安宁，这个家我说怎样就怎样，不服气你搬出去住。这一巴掌抽过去，全场人都惊了。我告诉你，今天我重新给你们立个规矩，你们愿意遵守，那你们就在这房子住下来；你们要是不愿意遵守，那你们自己滚蛋，爱去哪生活去哪生活。这一巴掌的威力还是巨大的，一下就这些人镇住了，没有一个人敢废话。吃饭。陈望林低着头，不敢看这些兄弟姐妹的脸，感觉自己这一次是被父亲特殊照顾了。你爸今天抽什么风了？我哪知道啊，他竟然还舍得打老五，我是真没想到啊。妈，我肚子饿。这老头子真是越来越不靠谱了，这可是他的嫡长孙，他还真舍得饿啊。行了，咱们今天下馆子，不吃就不吃，还真以为能饿着咱们。其实当老2一家人出外面准备去吃饭的时候，老3一家人也是这样的想法，里面剩下老4老5还在房间里沉默着。以前你不是经常在我们面前吹牛逼说爸有多疼你吗？还能帮你出国留学吗？你看看叫大姐回来，我看你也不是多受宠啊，还不是说赶就把你赶到我房间里来了。你不去她面前好好说道撒娇，说不定就把你弄回那房间去了。你是嫌这一巴掌没挨够是吧？老2老3两家都出去吃饭了，你饿不饿？咱们2个一起出去吃，平摊。我没钱，那活该你了。行，平摊就平摊。陈阳收拾了一通这些不孝子女，感觉心情舒畅了不少，牵着王佳佳走在巷道上，吹着风，感觉到了一股重生的喜悦。老陈，我下午回去之后给我老表打了一通电话，就刚刚我老表给我回了通电话，他说还真有一个做点小生意，但是他说也有风险，而且风险还不小。具体说说。你知道海关罚没物吗？
大概知道一些。你知道就好办了。我表哥就在鹏城海关上班，他说他们仓库里积压了很多海关罚没物，现在有一批要出手，问我们有没有兴趣拿下来。价钱不高，比市场低很多，但是要自己卖出去，就看咱们有没有这样的能力，能把拿到手的东西卖出去了。是什么东西？有一批秋装，现在这一批可以出售的是长袖 T 恤和保暖外套。他是说长袖 T 恤在市场应该能卖个17、18块钱左右，至于外套应该能卖个40块左右一件，算是品质非常好。问我们有没有兴趣拿。他那边的价钱怎么样？他说长袖 T 恤从那里拿出来大概是2块钱一件，至于保暖外套是大概8块钱一件。总共有多少？他知道我生活条件一般没那么多钱去拿货，所以他给我报的都是最少的一批货。这一批 T 恤总共加起来是15000件，外套加起来只有1万件。这么说起来，这些货拿下来总共要11万啊。对，就是这么个数。你手头有多少钱？我手头只有个大概5000块钱，你手头呢？8000。操，这也差太多了。不过这跟前一世差不多的情况，两人手头都不算多的钱，最后他们去拿货还引入了好几个合伙人，这也就是为什么他只是赚了一笔的原因，因为人一多分红就少了很多。这一次可不能再发生这样的事情。你回去再给你表哥打个电话，问他这货我们能不能分2批拿，我们先拿第一批的长袖 T 恤，等我们卖了 T 恤之后再回去拿冬装外套，这样我们或许就有钱拿完，现在只需要凑够那3万块钱就行。这个办法可行，我去跟我老表商量一下。但是这头批货中间还差了17000啊。两人对视，一眼都看到对方的无奈。双方家庭情况两人都心知肚明，他们能拿出来的钱确实已经到了极致了，就算多那么几百上千块钱也没有任何意义。要不然我们找其他人跟我们一起合伙。那不行，这一次知道这种事情铁定赚钱，陈阳肯定不会再次让别人插一脚进来分走自己的利润，所以毫不犹豫拒绝。这种事情咱们可以自己想办法凑钱，但是千万不要拉别人进来，你相信我，咱们肯定能赚钱的。可是咱们凑不过那么多钱啊，这中间差价太大了。想办法，我想办法。你回去先跟他商量分批拿货的事情，然后再跟他确定一下什么时候去合适，我这边再好好想办法筹钱。多进来一个人，自己能分到的东西就少一些，他可不愿意干这种事情。现在最重要的就是自己2个人凑齐这么多钱，自己才能多赚一些。要是不出意外，这一单生意下来，自己说不定能赚10万左右呢。要不然我去贷个款吧。对啊，我去贷款也不是不行，中间差着17000，我有个房子做抵押，不知道能贷多少钱。17000可能是贷不了，但是贷个几千块钱肯定是可以的。那还差了差不多1万块钱，那这1万块钱要从哪里来？老陈，你还在这里散步呢？我就是听说周厂长对你很不满意，想把你给弄走，你自己小心一点。他老早就看我不顺眼了，不是一直想把我弄走，给他小舅子做车间主任这个位置吗？不奇怪。你还真是心大呀，你这位置也算是好位置，可别轻易让给别人了。我不是学钱吗？就从这件事情上入手，我得赚一笔钱回来才行。出生回91年的陈阳想下海经商资金不够，不出意外的话，他又要搞事情了。老陈，你还在这里散步呢？我就是听说周厂长对你很不满意，想把你给弄走，你自己小心一点。他老早就看我不顺眼了，不是一直想把我弄走，给他小舅子做车间主任这个位置吗？不奇怪。你还真是心大呀，你这位置也算是好位置，可别轻易让给别人了。我不是学钱吗？就从这件事情上入手，我得赚一笔钱回来才行。打定主意之后，整个人眼睛一亮，似乎想到那么一种可能。多谢你了，我心里有数了。哦，他们人呢？都出去吃饭了。呵，一群铁公鸡竟然舍得出外面去吃饭，倒真是少见啊。陈望林苦笑一声，今天在家里没吃上饭，他们可不就得去外面吃饭吗？我有些困了，先去休息，你就安心在家里住着，哪也不准去。这是我给你的伙食费，你就在家里带好孩子，做好家务，买菜只买我们3个人的。他们要是交了伙食费，那就给他们买；他们要不交，就不用给他们买跟做饭。您还跟他们来真的呀？当然来真的了，白吃白喝了我这么久，现在还想怎么样？我能让他们继续在这里，都已经算对得起他们了，谁还管得了那么多？次日一大早，等他起床的时候，在院子里除了自己的大女儿之外，竟然没其他人，甚至自己那2个儿子都不知道有没有去上班。至于2个儿媳妇，肯定是没起床。一群废物玩意！爸，我给你做了早餐。还是我闺女好，这一群跟猪一样的玩意，天天就知道睡懒觉，你不用搭理他们啊。不管他们吧，他们都习惯了睡懒觉了。她嫁人几年，可从来不敢睡懒觉。吃过了早餐，陈阳匆匆忙忙便往厂子里赶。这一次回厂子里，他准备做一件大事。给我100块钱，我今天还得去跟雅琴约会呢。你给我100块钱，要不然我都没钱请她吃饭买礼物给她。你干什么呀？连个谈女朋友的钱都没有，要你有什么用？你这么废物，还问我要什么钱？滚一边去！下次再要是让我看到你跟我要钱，我他妈揍死你！一边的陈望湖愣在那里，从来没想到父亲竟然会这么心狠手辣。有什么了不起的？我又不是不会赚钱，我只是懒得去赚而已。哪有父亲打儿子的？我这是在给你讨儿媳妇，你要再打我就不娶了，到时候我看着急的是谁。
幸福纺织厂。门卫老孙看到陈阳走进来，立刻上前跟他打招呼：“老孙早啊！”我说小陈啊，我听说周厂长最近在查你的考勤记录，又查你请了几次假，还问过我你有没有私自出外面。我觉得他应该是想搞你，你自己小心一点啊。他早就想搞我了，我知道了，那我就多谢你了。你小心点啊。陈阳巡视了一下车间之后，不再逗留，准备去找周大海好好聊一聊。陈主任，我姐夫找你。看他得意洋洋的样子，显然是周大海要准备对我出手。周大海一直想把我弄走，就是想给他这个小舅子让路，让他坐上我的车间主任职位。前一世我真的是意气用事，一下子怒极之下辞了职，中了他们的计，如了他们的愿。但这一次，哪怕我离开，也得好好的让你们出一下血才行。呵呵，梁鹏，你是不是以为你要当车间主任了，还在这里得意呢？你这是什么意思？你别胡说八道！妈的，上班时间你一个普通工人在这里瞎逛什么？不想扣工资就马上给我回去上班。我告诉我姐夫。告个屁！你以为我不知道你打什么主意呢？你跟你姐夫一直想把我从这边拉下来，然后让你上位做车间主任，是不是？关你屁事啊！还关我屁事呢？就关我的事情。不过你认为为什么你姐夫非得要帮你这个忙，把你安排成车间主任？是不是你以为他是你姐夫就得这么做？废话，谁姐夫不想自己小舅子过得好啊？看他这个样子，陈阳突然就笑起来了，因为他还知道另外一件事情，那就是这小瘦猴的媳妇儿其实跟周大海有一腿。只不过现在这个傻逼的梁鹏并不知道这件事情，他没再搭理他，是来到周大海的办公室。进去一看，发现周大海已经坐在那里等着自己了，而且脸色阴沉，似乎想给自己施加压力。别在这里装了，你这话是什么意思？想了这么多年，把我从厂子里踢出去，好让你的小舅子接我的位。这件事情又不光是我知道，守大门的大爷都知道，还用得着这么藏着掖着吗？有意思吗？陈阳，你别以为你是这里的老员工就可以胡乱说话。我告诉你，行了，别跟我扯这些乱七八糟的，我才没兴趣跟你说这些乱七八糟的事情呢。现在我就问你一句，你是不是想让我从这里离开，让你这个小瘦猴小舅子接我的位置？虽然这件事情心知肚明，但他们之前还真没有这么谈过，一时之间让眼前的家伙心神大乱，竟然不知道怎么回。跟我斗了这么多年，也没把我整下去，小手段使了不少，但压根就没起什么效果，你就不嫌闷得慌吗？你这小舅子就是个垃圾废柴，如果我不走，他这辈子都别想能坐上我这个位置。就他这素质，让他当个普通工人，我还嫌他手脚不麻利呢。也就是你把他当城堡一样。难怪你媳妇会上你姐夫的床，就你这鸟样，我他妈看着都生气，更不用说你媳妇了，跟个傻子似的。这样吧，我也懒得跟你斗了，给你一个机会，我自己辞职从这边离开。至于你能不能把你小舅子扶上那个位置，那就得看你的本事了。陈阳的这一句话，瞬间就让场中的另外两个人同时惊呼一声。特别是瘦猴，你说真的？你真的愿意自己辞职？说吧，别跟我打哑谜，有什么要求？呵呵，买啊！我这个车间主任的位置可是我自己一步一步努力爬上去的，中间付出了多少辛苦和多少时间，你这个做厂长的应该很清楚。现在想让我离开，给你小舅子让位，那我不是亏大了吗？既然想要让我让位，那就很简单了，补偿我，换句话说就是花钱买。你想得美！你要这么说，咱们就没必要谈了。你等一下，这种事情又不是没得谈的，咱们坐下来好好谈。姐夫，他想讹我们钱了。你别说话，没想到你竟然想通了，那这件事情也不是不能谈。你说吧，想要多少钱？2万块。你想钱想疯吧？2万块钱，你把钱不当钱啊？那这样吧，17000。你别异想天开了，17000，你做梦呢？那行，你开个价。看来自己是不用想着一次性能从这里弄到亏空的办法了，还得从其他地方着手。现在就看能弄到多少钱吧。我给你5000块钱。这是你在做梦啊？5000块钱已经不少了。我这工资1年下来，怎么着也得个4、5千块钱。你就想花1年的钱来买断我的工龄，那怎么可能嘛？那我再给你加一下。你也别小气，罢了，在这里加了。这样吧，1万块钱。1万块钱差不多等于是自己2年在这里的工资。2年之后，这国营厂子都没了。也就是说，瘦猴他们买了个纪律。太高了。行，那就让你小舅子慢慢在这里耗吧。姐夫，行，1万就1万，按你说的，1万就1万。周厂长，你说早这么说不就行了吗？还说这说那的，你们赶紧拿钱过来，我现在就写个离职申请，你马上批，我从明天开始就不来上班了。这 TMD 破班，我是一天都不想上了。我去取钱。瘦猴没想到还有这么好的事情发生，立刻笑呵呵出去取钱，但是走到门口却又返回一脸委屈看着周大海。姐夫，我家没那么多钱，要不是你媳妇在床上表现还可以，我他妈都不想给你垫这个钱，去找你姐。梁鹏这才高兴了起来，嘿嘿一笑，出门去了。陈阳也想急于拿到钱，匆匆忙忙就在里边写上了离职申请。半个小时之后，数一数，可以，跟没见过钱似的。道歉，马上给我道歉，要不然 TMD 这离职申请我不给了。陈阳，你在这里跟我耍什么呢？你都不是车间主任了。
你这话说的，你是脑瓜子被崩了还是怎么样啊？我不交离职申请，我他妈就还是车间主任。你信不信我现在一生气不走了，我天天给你家丈夫背后捣乱？你丈夫的那些破事我可知道不少呢，信不信我捅到上面去？你在这里生什么事？马上给人家陈阳道歉。梁芬这才反应过来，有些不情不愿。对不起，傻逼，来，恭喜你了。瘦猴，知道你姐夫为什么这么急切的把我弄走，让你坐上车间主任的位置吗？因为他是我姐夫啊。错了，我来告诉你真正的原因吧。其实是因为你老婆跟你姐夫有一腿，替你吹耳边风的，要不然你姐夫哪有这么积极啊？没想到吧？哈哈哈，惊不惊喜，意不意外？陈阳，周大海，我他妈弄死你！好啊，你玩别的女人也就算了，你他妈还敢玩我弟弟的女人，你是不是脑子有病？我他妈弄死你！瘦猴愣在那边，张大的嘴巴想说什么，却又不知道说什么。过了一会儿，便哭笑不得，最后哭丧着脸，一脸无助看着陈阳。妈的，爽了！这破班老子不上了。真回来的陈阳在厂长那里搞到了1万块之后，还把他拖走了。回去后拿上房产证到银行做抵押贷款，也贷出来1万块。我跟我表哥打过电话了，他说他可以帮我们分开拿这一批货。一开始拿15000的长袖 T 恤，但是这15000不可能分开了，只能一次性拿走。最好让我们半个月之内把所有的货都提走，要不然他不好交代。好，嘿嘿，钱我已经凑够了。你拿8000，我这里出22000，咱们就凑够3万了。不过这一路上我们应该还需要花点钱，你得准备好另外2000块钱的吃穿用度，我这边多备3000，你有没有？你不会是真把你家房子给卖了吧？你疯了吧？你一大家子都在这里住着了。我知道你有套福利分房，但是那房子不是很小吗？你也不喜欢去住啊？你这话说的，我没卖，只不过是拿去抵押贷款而已。只要咱们这一把赚回钱了，立刻回去还款，我的房子能受什么影响？不过我那工作我倒是丢了。陈阳呵呵一笑，就把厂子里发生的事情说给钟云山听。钟云山都骂了：“你真是，哎呦，我把你拉下水来都不知道是对是错。你把工作丢了，以后你怎么养活一大家子？你怎么不跟我商量一下呢？”看自己发小这么着急的样子，陈阳心里其实有些感慨，这是真朋友。我们厂子没什么前途奔头，指不定什么时候就倒了。我倒不如趁现在我这个职位有些价值，把它卖出手去。刚好你这边这铁定赚钱的事情，咱们凑笔钱就当是我们以后下海做生意的启动资金，不挺好吗？我也不敢确定这笔钱到底能不能赚啊。他们说价钱是低，我也承认，但是咱们都没做过生意，哪知道能不能卖出去呢？要是那些货砸手里怎么办？你这话说的，你看我像这么不顶用的人吗？我要下海做生意，肯定有想法，你就不用担心了。现在钱已经凑够，我们明天就去彭城，直接杀到海关，让你老表准备好。对了，你给你老表带点礼物吧，买2瓶酒、2条烟过去给人家吧。行，那就这么说定了。两人聊了一会之后，又各自回家去了。刚刚回家，就听到钟海凤在旁边阴阳怪气：“没办法住了，房子都卖了，哈哈，以后咱们家都得流落街头了。”那你出去呗，别留这了，赶紧出去，我家你爱待不待？就欺负我是不是？我嫁给你们家从来没享过福。刚刚那是不是银行的员工？你是不是把这房子给卖了？你别以为我们不知道。你知道就知道呗，多大的事情啊！这房子是我跟你婆婆建的，你 TMD 在这里跟我说3道4，说什么？你算老几啊？爱住不住，不住就滚蛋。TMD 少你一个人，我还多一个房间呢。钟海凤红着脸被这么骂了一通之后，又不敢还嘴。陈阳懒得理他们，回到自己房间。爸，是不是因为我的原因？你糊涂啊！这是咱们家的老房子啊，怎么能卖了呢？我宁愿自己出去，都不愿意卖这房子。这可是我妈和你一起建的房子啊！小的时候我还有印象呢，你和我妈吃了多少苦，受了多少罪，才建这个房子啊！说着说着，陈望林似乎要哭出声来。傻丫头，爸这一次要出去做生意赚大钱，爸是手头上没启动资金，只能拿房子做抵押贷款。你放心，我这笔生意10拿9稳都是赚钱的。我可能得出去一段时间，你就在家里好好住着。你记住了，我不在家，你是家里的老大。不管你这些兄弟姐妹说你什么，你直接骂回去。你们2个要被他们一挤兑就走。你要是走了，我这辈子就不认你这个女儿了。你听明白没有？你在家里，爸就觉得这是个家。你哪天要是也走了不理爸了，那爸就觉得我这身边已经没有一个可以说话的人了。你那些兄弟姐妹是个什么样的人，你也很清楚。你也不想爸就在这样一个环境里吧？你要是一走，爸以后老了都没着落了。爸，我不走。那就对了，他们说什么都不用管他，你只要记住好好在这里待着。你做饭只做你们自己2个的，其他人不用打理。我知道了。晚饭，大家都回来了，而且大家都知道了有银行人员过来这里的事情了。爸，这房子怎么回事？你得给我们交个底吧。你算什么？这房子是我跟你妈建起来的，你算个什么玩意？我要跟你交底。爸，咱们不是一家人吗？那我们也有权利对这些东西做出建议。老三陈望和也不死心。建议？你算个什么玩意？白吃白喝住在我家里还跟我提建议，你他妈有什么建议？没出钱就别在这里多嘴。出了，刚刚大家都交了伙食费。
交了伙食费，只是能上桌吃饭而已。这房子他们出了什么钱？给我老实点，我要怎么做那是我的事情，跟你们屁关系都没有。还有，我要出去办事几天，给我老实待在家里，不准对你们大姐冷言冷语。要是我回来听了你大姐说谁对她怎样，我立刻把你们整个赶出去，永远不准回我家里来了。大家立刻闭上嘴。第二天一大早，陈阳匆匆忙忙起床。爸，我给你先做个早餐吧。不用了，我跟你钟叔一起去彭城，等会儿我们一起吃个早餐。不用做了，你带好佳佳，还有记住我之前跟你说的话，我回来的时候一定要看到你。放心，我不会走的，我在这里等着爸回来。走了。爸，你注意安全。海关处，陈阳和钟云山两人守在外面。导哥，李哥，这人叫李正明，是钟云山的表哥，比他们大个2、3岁。以前李正明来阳城玩，陈阳还跟他一起吃过饭，大小也算是认识。你们来了，这给你，我这没事，咱们是老表嘛，我过来又不去你家里，就随便给你买了点礼物。行了，我带你们去仓库吧，里面的事情我都已经搞定了，现在你们只有一件事情，那就是拿钱。我知道，钱这方面你放心吧，你看我车都已经停好了，等会拿下货之后立刻可以装走。有熟人就是好办事。进到里面去之后，李正明第一件事情带他们去来看看。陈阳忍不住眼睛一亮，他就是做纺织的，这衣服布料不错，很舒服，更重要的是款式很新颖。可以啊，货没问题，咱们去交钱吧。我带你们去，你们两个以后要是再来拿货，自己去跑这些流程。我现在带你们走一圈，同时也是顺便跟大家混个脸熟。多谢李哥。办事处的是个男的，陈阳立刻给他递上包烟。李正明看了之后，忍不住微微一笑。他知道陈阳在厂子里做车间主任，毕竟是个管理人员，办这种事情还是比较圆滑世故，知道人情世故。小何，这是我老表，这是我朋友，以后他们可能经常会来拿货，你帮我照看一点。好的，李主任。把钱一交，盖上了章之后，他们就可以进仓库提货了。陈阳又出去准备让大货车进来。你可没做过生意，你懂吗？我不懂，但是陈阳你又不是不知道，人精着呢。这次我只是介绍你这条线来拿货，真正卖东西的他来，我们都已经决定好了。现在把货一装，立刻准备去卖货。他倒是个挺机灵的人，你看看刚刚那些事情，你呀日子过得还可以，从来不想这些，他可能是会钻营。也就是你们两个是发小，但凡换一个人过来，我指不定就不会去介绍了。你放心吧，你又不是没见过陈阳，咱们以前还一起出去玩过吃过饭，我跟他是从小长到大的，他是什么人我太清楚了。李正明没再说话，刚刚他已经说得很明显了。从两人的能力来看，陈阳比自己的表弟强多了。如果不是他两人是发小兼好朋友，他压根就不会介绍，因为就算他们能赚钱，吃亏的肯定是自己老表。李哥什么时候来阳城？咱们好好聚聚。说起来，你有好几年都没过来了。最近工作忙啊，我看有时间吧。好，来了一定要告诉我。陈阳，我这老表从小到大生活过得还可以，也不像你一样在厂子里做管理。这次跟你一起做生意，你帮我多看着点他。这一次也算是下了血本了，可不要亏了才行，要不然我都没办法跟我姨交代。你放心吧，不会有问题的。行，那装货我就不管了，你们现在要去做生意，我也就不拦你了。你去办事吧，不用管我们了。这边很快将15000件的衣服装好，之后匆匆忙忙出发。咱们去哪里？去汉城。师傅，马上去汉城，安全为上。那运费可不便宜啊。放心，给足你钱。好的，老板。从彭城到汉城，足足开了4天时间。3个人包括司机都有点晕晕乎乎。现在我们去哪里？去江汉街，到那边去，然后我们一起吃个饭。陈阳重生回91年，夜市摆摊短短几天时间赚了10几万。这是仓库，你刚刚租的？这附近就是这里的大夜市，晚上咱们去那边摆摊，先把货卸下来，然后把货款结给司机师傅。咱们自己摆摊？那肯定啊，要不然给谁呢？1万多件，那得卖到什么时候？你就别管了，咱们先卖着，说不定很快就卖完了。半个小时后，货全部卸完，最终结算下来，运费是4000。这一下，钟云山看了心痛不已。我们把这里面整理一下，然后晚上去摆摊，看到没有？隔壁不远处那里就是个夜市，晚上的时候非常热闹，而且人流量非常大。我们晚上去那边摆摊。那现在呢？去招待所开个房间，先好好休息一下。这几天可把我累坏了，以后咱们就不用卡车了，直接走火车托运更便宜，但就是时间长一点，这样太遭罪了。赶紧去休息一下。两人身上的钱其实就剩下200左右了，在附近开了一间房休息一下。一转眼天黑了，但正是夜市出摊时间。现在身上还剩多少钱？没多少了，就剩100多了。钟云山有些愁眉紧锁，自打做这门生意之后，真的是花钱如流水。两人凑起来3万5千块钱，现在只剩100多块钱了，想起来他还惴惴不安。
行，给我100块。你这是干什么？我去买个大喇叭，这样才有效果呀。钟云山无奈，只能把剩下的100多块钱给了他100块钱。没多久，陈阳买个可以录音的大喇叭，而且可以现场。你买大喇叭干嘛？摆摊嘛，不买喇叭干嘛呢？光用嗓子吼，那得吼到什么时候去？没多久，一个大喇叭的声音在黑市里响了起来。粤省羊城，粤省羊城，幸福制衣厂，幸福制衣厂，挨千刀的老板黄鹤跟着小姨子跑路了，厂子倒闭了，清仓大甩卖，清仓大甩卖，时髦款式，时髦款式，一件18元，18元一件。突然间的声音，而且不停重复，让身边的钟云山吓了一跳。当看清楚是扩音大喇叭的发出了声音，而且还是自己发小的声音时，哭笑不得。但是效果却真有，原本这里就人山人海，一听这话之后，还真有不少人上前。嘿，你这说的是真的吗？对啊，靓女，你想听我的故事呢，还是想看衣服呢？还是一边看衣服一边听我讲故事？我先看看衣服。哎，你这衣服确实挺好看的，18块钱一件吗？对，18一件，一件18，挑中告诉我就行了。靓女身材这么好，长得这么标致，穿上肯定好看。来来来，免费试穿，不买也可以试，反正又不费钱。陈阳非常会说话，逗了这个靓女哈哈大笑。你看看，这就是王祖贤同款。王祖贤知道不？你跟他长得差不多，你从现在开始就是汉城王祖贤。那我就要这件了，能不能便宜？靓女，你都王祖贤了，还跟我讲这个价吗？再说了，你看看市场里谁有这么好的质量的衣服比我还便宜？没有对吧？又把人夸了，又把价钱道理都说到了。眼前的美女点头付了18块钱，买了一件衣服出去。这只是个开头而已，因为接下来非常多的人过来，而且是越来越多。哎，你就是汉城张敏，漂亮，靓女，你穿这件衣服绝对好看。刘德华看到你都得叫你一声靓女。大明星啊，你穿这身这邱淑贞啊。这边陈阳开启了夸夸大法，只要是开始是穿衣服的，立刻就给他安一个名头。什么汉城张敏、汉城邱淑贞、汉城林青霞，港台明星就没有一个逃过的。那边的钟云山都骂了。你这么会吹，下次去小巷子，我就得带你去见见我最喜欢的那个少妇了，看到底是你会吹还是他会吹。眨眼间，第一批200件竟然卖得一空，眼看着快要卖完了。去请个3轮车，再搬200件过来，快一点，别没货了，等会人家都要跑了。好不容易把这么多人聚起来，一晚上钟云山跑了4趟，另外加了800件，1000件全部卖完的时候，也差不多到收摊的时候了。各位，今天晚上就到此为止，我们大家也都累了。明天晚上这里还会再卖，到时候没买上的人还可以继续过来，买上的觉得好的可以介绍你们的亲戚朋友姐妹一起过来，穿上咱们的衣服，咱们就是整个汉城最靓的女孩。其他的哈哈大笑，没买上的人也都散去上去。1000件，我数好了，整整1000件。那边钟云山挎着个包，里面全都是他收的钱，虽然没点钱，但是1000件，18块钱一件，这里也有1万多了。他高兴的快要跳起来了。老板，粤省来的吧？我姓钱，也是这边摆摊卖衣服的，刚刚在那边卖呢，但我的生意可不如你啊！你们这生意可真好。我多嘴问一句，你们这货是从粤省进的吗？对呀，两位老板，你们这货是从哪里进的呀？可真好看，我看大家也都喜欢。对，确实呀，又好看又便宜，也难怪大家都会到你这里来买了。你们也想进这样的货？是啊，我们也想进这样的货。我们这生意可不如你，你这衣服太受女孩子的欢迎了，而且确实也好看。我们在粤省那边想进货都不知道从哪进，你这一来就卖的这么好，说明人家粤省那边的东西还真的是好。有路子给咱们介绍一下呗。明天早上你们来江汉街68号找我，记住了，吃过早餐之后来找我。江汉街不就在隔壁吗？对啊，就在隔壁，记住了，江汉街68号，明天早餐之后来找我。想要进货就明天开上你们的3轮车也好，或者是其他的也罢，拿着钱。其他的一脸疑惑。我的货批发给你们，你们想卖我就给你们卖，我不卖了。他们脸色大喜，这才反应过来，纷纷点头。行了，各位就不用围在这里了，赶紧回去吧，现在天色不早了，我们也得回去休息。说完，他对着钟云山使了个脸色，兄弟2人匆匆从这边离开，回到招待所。直到回到招待所之后，钟云山再也忍不住，把门一反锁，坐在那边哈哈大笑。这边小包门就里面所有的钱全都倒出来了。赚大发了！现在世道不太安全，咱们在这边安不安全？晚上可得小心点，可不要被偷了东西。你知道隔壁有什么吗？刚刚看了没？没有啊。隔壁不远处就是公安局，我是特意选择这个地方的，既靠着公安局又有夜市，咱们在这边稍微可以放宽心。虽然不能说100%安全，但出这种事情的几率应该比其他地方要小很多。行啊，你可真行啊，跟你出来什么事情都比较省事。来，把这些钱点一下，然后叠好分类。
其实压根都不用怎么数，因为1000件每一件卖的都是18块，那这里就是18000。18000元，我们总共掏了35000出来，现在就赚回来一半了。不出意外的话，明天应该我们能将货全部出掉。你小子在这里摆摊，其实目的就不是零售，是想着别的摊贩来找我们进货，是不是？那当然了，今天我们在那里摆摊就是打个样而已。现在人家看到我们卖得好，肯定会有想法过来问咱们价钱，咱们顺手将剩下的14000件货全部卖掉给他们。我就说你原来早就有准备，我就不操这个心了。不过咱们这衣服卖多少钱一件？咱们零售价是18块钱一件，批发价多少钱？12块钱一件。咱们给他们让6块钱的差价，他们愿意吗？他们有什么不愿意的？我们将货都弄到这里来了，他们反手一卖就赚6块钱一件，我们还把样都倒好了，把市场都带热了。他们就是躺着赚钱，我们要是有时间也可以继续在那里摆，我卖18块钱一件还能多赚一点的。那行，咱们就批发12块钱一件，那剩下14000件还能卖168000元。说到168000的时候，他突然间一顿，似乎有些不敢相信这么多钱。傻眼了是不是？不是16万多啊，加上我们现在的18000元，那总共就是186000了。咱们这一趟除掉3万多的成本，那纯赚也是15万啊。他目瞪口呆，可能万没想到，反手一下赚了好几倍。要不然海关罚没物是很多人都想要的渠道呢，就是因为里面的东西价钱低但价值高，也就是你认识你老表，要不然咱们哪能拿到这样的货物？早点睡吧，明天起来最好把货都清了，咱们早点回彭城，把剩下的1万件外套也给拿下来，趁着这机会把他们也清货了。陈阳重生回91年，一个早上狂赚10几万，转眼第2天吃完早餐后，来到仓库便看到昨天那些老板在门口等着。你们来的可真早啊！老板，你昨天跟我们说的我们都记住了，就等着你今天过来给我们看看呢。这里是你的仓库吗？陈阳笑着点头，拿出钥匙把门一开。都别在外面了，进来看看咱们的货吧。那些人纷纷走了进去，当看到那里面的货时，大家眼睛一亮。你们来看一看，随便看啊，我这些衣服跟昨天的一模一样，你们要货可以拿，要多少直接跟我说，咱们搬货就行了。这些人随即从里面抽出衣服看了一眼，发现确实跟昨天的一样，而且品质非常好。这一下众人放心了。陈老板，你这衣服怎么卖？昨天我们卖18块钱一件，效果你们也都看到了，这货批发的话肯定不可能18，我给你们12块钱一件。你这个价钱太贵了，我们零售才卖18，你批发就12，给我们利润太低了。货我已经给你们运到这里了，你们只需要摆摊就行，中间运费都是我出的，甚至我都已经给你们摆摊把市场给炒热了，你们只要接下来卖跟我一样的货，到时候一大批的人去你们那里，我所有的都给你们弄好了，你们卖1件就赚6块钱，卖1000件就赚6000块钱，就这还嫌贵呢？我要3000。其他人还想说话，但是最前面的钱老板却已经不跟他们废话，直接跟他要3000件货。钱老板是个成熟的生意人，一听陈阳的话，觉得人家说的也在理，而且要是陈阳不把这些货批发给自己，他天天去那市场卖，那不是抢占自己生意吗？我要2000件，我也要3000件。你们别说那么高，大家都分着一点卖。这样吧，我这里就14000件的货，你们自己商量一下。而一边的钟云山已经笑得嘴都合不拢了。这些人自己商量了一下，最终把14000件的衣服全都给付了。到上午11点，这满仓库14000件的货全部都卖完了。我们等会去存钱，存完钱之后搭最近的火车返回彭城，把剩下那1万件冬装外套拿下来。好啊好啊，1万件冬装还需要8万块钱，那我们就把86000留下来，当做是我们下一次拿货的资金，剩下这10万块钱我们2个就把它分了。好，分，马上分。我们这一路资金投入等于是35000，你这边出了1万块钱，我这边出了25000，按成本来计算，你这里投入差不多是3成，我这里投入差不多是7成。但这条线是你给的，没有你这条线，我们肯定赚不了这么多钱，所以咱们5分，你5万，我5万。都是兄弟，再加上钟云山确实提供了最重要的资源，所以陈阳心中早就有准备，5分。老陈，你等一下。你说我要是跟其他人坐一起办事，特别是跟那些不熟悉的给我5成，我肯定觉得理所当然，甚至我可能还要多要一些。但咱们是兄弟，从小一起玩到大，你这一次为了拿这批货，连身家性命都押上去了，而且这后面卖东西选地址全都是你一手操持的。我就这么跟你说吧，我要是光自己去拿货上哪卖我都有点猛，更不用说办的这么好了。所以你钱又付得多，利又出得大，我跟你平分我就占便宜了。你这样，我拿4成，你拿6成，我只比我出的钱多拿1成多，那1成多就是我介绍的渠道费，你看可以吧？
看陈阳还在犹豫，你他妈跟我装什么？你家里什么情况？我又不是不知道，我就这么跟你说吧。我5个孩子，但都比较争气，压根不用我去管他们。你那5个宝贝都不知道你得管到什么时候呢？到时候他们把你逼死了，难道你想等着我借钱给你贴补他们啊？我借钱给你用没问题，但是想到你问我借钱是为了那几个白眼狼，我他妈浑身都不舒服。陈阳突然间笑了起来，有些释然。这才是兄弟，这才是一起玩到大的朋友发小。行，那我给你4成，我拿6成，这里是4万。不过你放心吧，我那几个儿女确实不争气，以后我也不准备管他们了，我还是管好我自己跟管好我家大女儿吧，其他的爱咋咋地。我这次出来赚钱也不是为了他们，单纯是我自己以后想过过潇洒的日子，顺便缓解一下我家望龄的压力。至于其他人，屁都别想。我希望你说到做到啊！走，咱们马上去存钱，存完钱之后立刻去车站买票，坐最近的车子回鹏城，明天去找你老表拿货。好嘞。两人呵呵一笑，立刻前往附近的银行存钱，把钱存好，包里还剩下8万6千，这就是去拿另外一批货的钱了。走，咱们马上去车站。这么一路，第2天下午终于回到了鹏城。没多久，李正明从里面匆匆忙忙出来。李哥，我们俩过来拿剩下的1万件冬装外套。这么快？李正明惊讶地看着他们，1个星期左右而已，他们竟然就来拿另外一些货了。主要是运气不错，咱们那边碰到了一个大客户，把我们的货基本都买去了。我们不能让李哥在这边为难，所以匆匆赶回来拿另外1万件货。行，准备好车没有？马上叫车进来，我带你们去办手续。他们没压货，自己倒不用替他们担心，这确实是一件好事，所以立刻匆匆忙忙叫他们进来，马上去办事。交了8万块钱，将货装上车，都已经弄到5点多了。李哥，晚上我们一起吃个饭，我先带着车去车站那边办托运，让老钟带你去吃饭，等会我马上回来。对，咱们一起吃个饭呗，反正我们要明天才能出发呢。行，就这里附近有一个叫香醉楼的地方，就在那边，你看隔壁一条街，你等会儿回来的时候直接往隔壁那条街过去，很快就能看到了。好的，那我走了。说完，陈阳上了车，立刻叫司机赶紧将这1万件。陈阳匆匆忙忙回到香醉楼。哟，你的酒可以。是啊，我知道，你就好这口。来来来，咱们喝一杯。这一次辛苦是辛苦，但是还算可以，也没让李哥失望。来，这次多谢李哥帮忙。你这货卖在哪里？我们卖到内陆的汉城去了。我们卖的是长袖 T 恤，咱们偏南方一点的地方没那么冷，所以我们就卖到偏北一点的地方，特别是这些冬装更是如此。而且那边毕竟不如我们这边经济发达，但是需求量还是大。我们的产品这么好，卖到那边正合适。你这脑子挺好用。全程都是他在弄的，我就是个跟班的，他说怎么样就怎么样。但是他说的办法是真有效果，要不然我们不可能这么快就回来拿第2批货。李哥，这一次我们能拿到货都是托你的福，这点东西收起来吧。他看了一下这个信封百度，应该有个3、4千块钱，但是他想都没想退了回去。老陈，咱们也算朋友，但这一次主要是因为我老表的原因，我愿意帮这个忙，而且我也知道你是个靠谱的人，要是其他人找我，我还未必愿意去帮呢。我志向不在这里，所以你们能赚多少是你们凭本事赚的。我老表给我提2瓶酒，拿2条烟，我都很开心了。这是我们亲戚之间的往来，除了这些就不必了。陈阳听他说的这么明白，立刻收了起来。我知道这次我是占了老钟的便宜了。钟云山在一边却认真思考了起来，突然间恍然大悟，论人情世故这方面，陈阳比自己还是强很多啊。虽然这表哥是自己的，但是自己却没想到这一茬，而陈阳却想到了。老表，你就多听老陈的，他经历多了，以后出门做生意多听听他的。你就放心吧，我们2个从穿开裆裤一起长大，我还能不知道他吗？要是别人找我做这笔生意都不搭理他，也就是他跟我一起合作才愿意。不说其他的，我担心跟其他人合作，哪怕是一切顺利卖了钱，最终还会因为钱吵起来，但我们2个就不会。老陈，那你就帮我多照顾一下我老表，他这个人虽然年纪不小了，但是家庭条件还可以，没经历人事，不像你一样在外面摸爬滚打了那么多年，懂的事情多，你帮我多看着他。还有一件事情，就是现在不是很太平，你们2个出外面去做生意，千万得小心一些，钱要赚，但自己的命也重要。多谢李哥提醒。吃完饭，李正明直接回家，而他们2人在附近找了一个招待所住了下来。票我已经买好了，今天上午11点的车，咱们明天睡到自然醒之后出发去车站坐车。
没问题，刚刚那一个信封还是你想的周全，我都没想到给我老表送点钱。那不一样，你跟他是亲戚关系，而且关系很好，我跟他不是。虽然说咱们认识，但我跟他的交情还没到那部分，所以我靠着人家赚了一点钱，想着给人家送点东西是应该的。不过你老表是一个比较有原则的人。对，我老表他就是个这样的人，所以我也没往这方面想。没事，你老表都已经表态了，咱们要好好做自己的生意就行。这倒是啊。赶紧睡吧。老陈，我感觉睡不着呢，要不然去泡个脚剪个头吧。大哥，求求你别这种想法了好不好？别在这里被抓进去了。你老表跟你表嫂就在这边，到时候还不都骂死你啊？我也就是这么说说而已的。江汉街68号，两人再次出现在这里。这一次回去之后，你跟你老表再好好打个电话，跟他说以后有衣服类的可以继续给咱们留意下来。这个铺子我们就先不退，反正一有东西我们就弄到这边来卖。这边人口多，经济相对来说也不算差，特别是在内陆省份这汉城原本就算是中部的大城市，这是咱们最好的一个卖货地方。行，不过我们得先将这1万件衣服卖掉，我们是8块钱一件拿出来的，准备批发多少钱一件？咱们批发就批发个25块钱一件，至于他们卖多少钱一件是他们的事情，但是据我估计能卖个40多块钱一件，给他们这么多利润。对，因为单价比较高，我们要是将批发价弄得太高，我怕他们不大愿意批发，而且风险也太大，所以让他们赚个10几块钱一件吧。我相信经过上一次的事情，那些人肯定还会问我们进货的，不过咱们的货得3天之后才到，先不管了。从明天开始，我带着你在这里转一圈，主要是了解一下汉城这边的市场，说不定以后我们经常会跑到这边来卖货呢，还是得了解一下这里才行。啊，对，是应该去好好转一转了。咱们也应该去各个小巷子里看看，说不定那里正有需要我们拯救的失足妇女。老钟，你不要这么开玩笑好不好？你真就不怕被人给抓了？你这话说的，谁抓咱们啊？主要是这钱包一鼓，他腰就硬了。这腰一硬，就感觉有些地方也跟着硬了。老周，不是这么玩的，真正厉害的人都是不花钱的，甚至是让他们花钱。你这样花钱去玩有什么好的？你别跟我吹牛了。嘿，你还不相信是吧？你信不信我要是真去，肯定很容易就能上手。别吹了，有本事给我表现看一下。反正你跟我不一样，我还有个老婆呢，你连老婆都没有呢。你这人反倒是不怎么去洗头，我都觉得有些奇怪。陈阳叹了一口气，他对妻子的感情确实深，要不然也不至于说对那些孩子补偿似的对他们好。不过妻子也走了很多年了，他倒不是说为了妻子守节这些东西，而是单纯是这些年就因为养孩子把他弄得焦头烂额，一心扑在工作上，哪有心思想其他的。行，哪天我给你表演一把。不过你经常跑那边去洗头，你是洗哪个头？2个头一起洗不行吗？你是真没见识啊！我跟你说，我这又很爽了。陈阳哈哈大笑，没再跟他胡扯。走，我带你去走走汉城。好嘞，我来欣赏一下汉城的风光。3天后货到了，你说巧也不巧，就在他们兴高采烈卸货的时候，那边钱老板开着3轮车从他们这边经过，看到他们之后高兴的不行，立刻停下了3轮车，高兴来到他们面前。陈老板、钟老板，你们来了，这是不是新的一批货？哎呦，我可找到你们了！我就说你们什么时候还能再过来，现在可算是等到你们了。你那些货卖完没有？卖完了。我那3000件3个晚上就卖完了，而且卖完之后，那些人问我还要货，我后来就说我没有这种好货了，只能卖回之前那些货，结果生意大不如前，我也实在没办法，这几天时不时来这里看一下，主要是看你有没有开门，看能不能撞上你。结果今天可让我撞上了，是不是新货来了？来，给你看一看。好看啊，这很适合家里的老人穿啊。不止老人穿了，我觉得中年人穿的比较合适。你看这很保暖的，你现在试一下。现在已经是11月底，对于汉城来说已经半年了。钱老板套上外套试了一下，感觉嗖嗖的冷风吹不到他这里面，瞬间就笑了起来。好啊，这衣服好啊，面料什么的都很好，而且款式也新颖，还很保暖。你这批发多少钱一件？这衣服在市场上最低卖40，甚至你要是卖的慢一些，40多都可以。我这里批发25一件。钱老板下意识的想跟他砍一下价，可是话还没出口就觉得不妥当。上一次自己3000件就赚了6块钱一件，总共赚了18000，他现在给自己让了10多块钱的中间利润，自己还跟他砍什么呀？那我拿2000件。可以，是现在拿还是怎么样？我回去拿钱，你先帮我备好。行，我等你。1个小时后，钱老板拿着钱过来的时候，他们的货都已经卸完了。陈老板，我来了。你自己来挑吧，反正衣服全都在这里，款式其实是一个，但是有3、4个颜色，你自己挑，我怕我们挑的不符合你的意。行，那我就自己来了。
半个小时后，钱老板2000件货就挑齐了，同时5万块钱也交给钟云山，就乐呵呵的回去。一下子5万块钱就到手了，怎么其他的没过来？不用管其他人了，可能很多人压根不知道我们回来了，他们的衣服肯定都卖完了。钱老板一出现在市场，其他人就会知道。你放心吧，明天说不定咱们就清完了，清完了咱们明天下午回阳城。对，回阳城。妈的，这次赚钱了，我之前相中的那个小少妇肯定得包他1个月。你能不能别胡说八道？我都跟你说了，我说这种事情咱们不要出钱，你为什么非得出钱了？看着自己这发小将近1.8米的身材，而且到了知天命的年纪还保持着绝好的身材，因为多年在厂子里摸爬滚打，又练就了一身气场。钟云山顿时有些羡慕嫉妒恨。我他妈有你这样的条件也不需要花钱啊，到时候说不定富婆还花钱给我钱了，我不就是因为没有这硬件吗？怎么样，是不是很羡慕啊？滚，赶紧吃饭去了，人没来咱们就早点吃饭，早点去休息，最好明天按你说的一次性把它给清了，咱们立刻回家。我知道你嫉妒我，就我这姿色，哪怕到了屏幕前也算是靓仔之姿。虽然屏幕前有很多貂毛、扑街、杠精、喷子，但是更多的是靓女靓仔，一个个说话好听，长得又帅气，而且上知天文下知地理，个个还18厘米，真是个人才集中地。次日，两人吃过早餐，有说有笑回到自己店面前，没想到刚刚来到那里，就看到好几个人正在焦急不安地等着自己。两人对视一眼，都从对方的眼中看到了狂喜。没错，剩下拿货的人过来了。陈老板、钟老板，你们可算是来了。你都好久没出现在这里了，我们还想着继续跟你拿货呢。那个姓钱的也不是个好东西，知道你回来了还有新货，也不告诉我们。昨天晚上他那个冬装外套都卖疯了。对呀，这个钱老板实在太坏了。这些人七嘴八舌。陈阳一边跟他们笑着回应，一边把门打开。我们回去也是寻找新的货源，这不被我们找到了一批品质非常不错的衣服，全都在这里了，总共有1万件。但是昨天钱老板拿走了2000件，剩下这里还有8000件，你们自己看着挑吧。反正你们要不挑走的话，今天我们也会卖出去的。挑走，肯定挑走，给我留3000。你不要张嘴就3000，我们这么多人，平均分一点嘛。我要2000，都2000，大家平分一点嘛，大家都赚点，不要一个人赚。之后就装货给钱。几乎没有任何争执，甚至还没到中午12点，剩下的8000件货又一扫而空。钟云山现在简直就是潘金莲遇上西门庆，赢麻了。我他妈要是勾引少妇有这么快的速度就好了。你发春啊？全卖完了，咱们全卖完了，1万件外套，25块钱一件，这里就25万，咱们不用点钱了。钟云山哈哈大笑，比他在小巷子发现了一个新鲜的少妇还高兴。还是得把钱分一下，然后咱们等会儿去存钱。对，咱们去存钱。费了点时间，终于将25万块钱清出来了。哪怕钟云山的小日子一直过得不错，但是这么多的钱一次性呈现在自己的面前，还是感觉人都快骂了。老规矩，你拿6，我拿4。其实钟云山对于陈阳真的心服口服，不单他是自己的发小最好的朋友，而是这一路上来基本都是陈阳把事情搞定的，他就出了个关系而已。来，还是按4、6分的话，这4成就是刚好10万。咱们马上去对面那个银行存钱，存完之后咱们先吃个饭，吃完饭之后立刻去车站买车票，坐最近的火车回阳城。不去彭城了吗？这一批货咱们已经卖完了，不用再回彭城拿货，所以先不用去彭城。但是你得跟你老表经常联系一下，特别是让他注意一下冬装。我感觉在这边卖衣服是最容易卖的，特别是现在是到了冬天，咱们跟他拿冬装也比较容易卖得出去。也是因为我们在这边建立了批发关系，只要咱们有货，那些人就会信我们，从我们这里拿货也比较容易卖得出去。你放心吧，我会跟他联系好的。陈阳哈哈一笑，你准备存多少钱？我准备留个2万块钱。钟云山明显也是准备留钱的，但是一听这话愣了一下。你留那么多钱干嘛？回去之后我准备买一辆摩托车，以后咱们可能经常得做生意，跑来跑去，有摩托车比较好办。除此之外，我还在银行贷了1万块钱呢，我现在得去还给他们了。你不给你其他的孩子留点钱？我给他们留什么钱啊？上学的我给他留点上学的钱就行了，其他的压根就不用管他们做什么。老陈，就冲你这话，我现在完全对你改观了，而且继续要保持这种状态，千万不要再给他们钱了。你这么一说，我也觉得我要买个摩托车来跑一下。你说我要是买上摩托车之后，是不是咱们那条巷子最靓的仔了？到时候我要去小巷子，那些少妇妹子都会高看我一眼。你也觉得我这话没错吧？行，随便你。两人高高兴兴的去存钱。到了第二天上午10点，他们终于回到了阳城。
虽然在外面很赚钱，但还是得回到自己熟悉的地方才有安全感。去附近找个店买辆摩托车去。对，这年代摩托车还是很盛行，但也不是普通人能消费得起。两兄弟，一个重生者，一个骚包者，在90年代，短短半个月时间就赚了几十万。这不，一回来，一人就花了1万多块，各买了一辆摩托车。老钟，记住我跟你说的，多给你老表打电话了解一下情况，别把这不当成回事情。现在已经11月中旬了，最好在这段时间我们再能出去走1、2次，到1月份我带你去赚大钱。还有比这个更赚钱的，你按我说的去办就行，到时候我叫你，咱们兄弟发财，我还能少得了你？我知道，你别把钱给你那些儿女了啊，要不然我得回来把钱抢回去。钟云山先回去，而陈阳先去银行把那1万块还了。回到家里，刚好差不多是中午吃饭的时候，只不过陈阳刚刚回去，就听到了里面的争吵的声音。爸肯定是拿着钱跑路了，什么做生意，也就是大姐这么蠢的人才信爸的话。就是啊，这段时间你没发现他对我们的态度都不一样吗？感觉我们都不是他的孩子。我觉得他就是把咱们这房子拿去抵押贷款，拿着钱跑路了，他不想管我们了。哼，我早就说爸不是什么好人，把家分了，把这所有值钱的东西全都给分了，还有我要单位分的那1套房。凭什么你分啊？要分也是给我呀！你少来，我们家望景是长子，那肯定得分给他呀。跟着老四陈望湖竟然也加入到了争夺的行列之中，只有老大陈望林抱着女儿王佳佳，担心地看着自己的弟弟妹妹在争夺。你们别吵了，爸他不是这样的人，爸说做生意就是做生意去了，怎么可能把钱一弄将烂摊子甩给我们？爸对你们怎么样，你们难道都忘了吗？为了你们，他这辈子都没有潇洒过，没有轻松过。你们现在看爸还没回来，竟然就说这样的风凉话，你们还有良心吗？还有，今天这房子里的东西谁都不准动，你们要走我不拦着，但是要是敢动爸家里的东西，我绝对不会让你们走。哼，大姐，你在我们家里冲什么大头啊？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现在你都已经是嫁出去的人了，在我们家里还有说话的权利吗？让一边去。就是啊，跟你有什么关系？少管我们家的事。这一巴掌清脆的大耳瓜子将在从所有的人都镇住了。爸，外公你回来了。而其他人全都愣在那里，变了脸色。被一巴掌扇过去的刘彩娥捂着脸，有些愤怒地看着陈阳，明明想说什么，但最终还是不敢开口。谁要出去？现在谁要出去，马上出去！出了我们家以后就不要回来了。但是这些所有的东西都是我置办回来的，我家里的1双筷子、1只碗都不能带走。我给你们1分钟时间考虑好，给你们一个选择的机会。说完，他不再开口，盯着自己这些不争气的儿女。那些人看到他回来之后，全都低下头，没有人再敢说错的事情。机会我已经给了你们了，你们自己选择。在这里，以后要是再这么跟你们大姐说话，我见一个抽一个。爸，我们就是看到你那边欠了钱，想着是不是做生意失败。你才做生意失败，不成器的玩意！不要说做生意了，你连打份工都打不好，一天天就想着我失败。我还听说你不在纺织厂干了呢，你之前不是说好的要把我弟弟安排进去吗？你说话不算话，自己都不在纺织厂里干了，你现在都是个下岗工人了。什么时候轮得着你在这里对我的工作说3道4？没错，我不在纺织厂干了。啊，你不在纺织厂干了，那咱们怎么办？就是啊，我们还得建房子呢。这2个家伙就想着陈阳给他们出钱，另外新建房子，他们2个搬开来住。潜意识确实是这么发展的。这2人搬开了之后，他们经常把孩子带到这里来，甚至还经常过来蹭饭吃。但是其他的事情就不关他们的事。你们2兄弟是废物吗？连建房子的钱都赚不到？还有你刘彩娥，你自己弟弟的工作让你自己爸妈搞定，我又不是他妈，你妈又没上我的床，我凭什么给他安排工作？傻逼似的！陈阳骂了他们一通，出了一口气，这才一脸笑意看向自己的大女儿。饱饿了，我买了点菜回来，你赶紧去做。佳佳，外公抱抱吧。陈望林松了一口气，他知道一件最简单不过的事情，父亲在自己家就不会散，就能镇住这些弟弟妹妹。爸，这不是五羊本田吗？你给我买的。雅琴一直都让我买一辆摩托车，说以后还能接送她上班，没想到你就给我买上了，真的太好了。陈望湖原来看到了停在院子角落的摩托车之后，高兴的不行，左看右看爱不释手，简直看在眼里就拔不出来。把钥匙给我，我上去试一下，这玩意肯定很好开。去你啊，死一边去！谁说这是给你买的？你女朋友这么想要摩托车，她自己没手没脚不会去买吗？你他妈脑子是被她的逼给夹坏了吗？天天跑我这里来跟我要钱买东西，这是我自己的摩托车。这是雅琴家里提的要求，人家雅琴嫁到咱们家里来，说要让咱们给她置办好东西，还要把那个你分出来的房子给我们住，彩礼要5000块钱，还要一辆摩托车，要不然她就不嫁。不嫁就不嫁呗，谁稀罕来？那逼玩意长得又不好看，天天逼事还多，谁他妈要她了？真是丢娶老母！
爸，那可是我老婆啊，你未来的儿媳妇，给我娶儿媳妇不是你的责任吗？你忘了我吗？你还好意思说你妈？娶妻应该娶你妈一样的女人，能持家、温柔贤惠，而不是像杜雅琴这种垃圾。你爱娶她，你自己娶她去，别带回我家里了，我看到她都烦。年，你不负责任。外公，幸好你回来的及时，要不然咱们家里的锅碗瓢盆都要被他们拿走了。没事，外公在这里，这些妖魔鬼怪就翻不起浪来。是的，外公最厉害了，刚刚舅舅都被你踹了一脚，舅妈又被你打了一巴掌，我看他们都害怕你。主要是他们自己不争气，不管他们了。外公肚子饿了，等会咱们吃饭。最终午餐是在压抑之中结束的。吃完午饭之后，陈望景和陈望和兄弟两个匆匆忙忙又上班了。陈望湖应该是对陈阳有意见，吃完之后脸色铁青的把筷子撂掉也走，不知道是去找杜雅琴，还是又去打摆子去了。至于老五陈望月更是如此了，也是一个社会小青年，天天要不就是在台球厅里厮混。而老六最小的陈望秀低眉顺眼，似乎在那一天发生事情之后就熄了搞事的心情，匆匆忙忙又去上学了。剩下的两个儿媳妇在家里又不敢多说什么。你们两个手断了还是脚断了？饭是你大姐做的，连个碗筷都不洗是不是？望林赶紧出来。爸，又怎么了？你们两个去把碗洗了，把厨房给收拾好。我们不是交了钱吃饭吗？交了钱吃饭算什么？那只是吃饭钱而已，赶紧去把碗筷洗了。陈望林想说什么，但是一把被父亲拉住，只能闭嘴。两个儿媳妇没有办法，只能低着头去洗碗。把这围裙脱下来，我带你去外面走走。爸，我在家里收拾东西吧。你收拾个什么东西啊？你两个弟媳天天跟个废物东西似的，在家里啥也不干，饭也不做，衣服也不洗，让他们做去。再不做，我到时候让你两个弟弟把他们给离了。要这废物玩意有什么用？他们不是说你不是家里人了吗？你不是家里人，给他们做什么？让他们自己做去。这话明着似乎说给陈望林听，其实是说给钟海凤和刘彩娥听。走，我带你去逛街，你看看你跟佳佳穿的这衣服都成什么样子了，给你们置换几身衣服去。刘彩娥听到陈阳还要给他们买衣服，再也忍不住了。我们家孩子衣服也烂了呢。你家孩子衣服烂了，你不会给他买衣服吗？你废物啊！那你怎么给大姐买？我们家怎么娶了你这么一个傻子？陈望林是我家闺女，我给我家闺女买东西，这不天经地义吗？你有本事给你家儿子买衣服啊，他不是你儿子吗？你给他买啊，找我买是怎么回事？跟个废物玩意似的。把围裙脱了，跟我上街。街道上，陈阳停好摩托车，不过陈望林看到这家店之后，脸色微变，拉住了正要进去的陈阳。爸，咱们不进这里买衣服，这里衣服太贵了。贵就贵呗，你当爸买不起吗？爸，咱们家现在要花钱的地方多着呢，咱们不进去这里买了，我们去别的地方买。这不是陈望林吗？我说嫂子，你怎么跑这里来了？这里东西可不便宜啊！你平常穿的衣服，我看都是穿烂了补一下再穿。你这是准备跑到这里来买衣服吗？那我劝你可不要轻易尝试进去哦，等会进去买不起多尴尬呀！是婶婶。肖少芬，你他妈有病是吧？陈阳当然认识了，这是自己女婿王大伟的弟媳肖少芬。大兵公公，你们看看，他竟然见面就骂我。你骂我儿媳妇做什么？我说姓陈的，你现在把我一个儿媳妇拉到你们家了，现在又欺负我另外一个儿媳妇，有你这么干事的吗？公公，是少芬一上来就对我冷嘲热讽了，我爸没说他。有你说话的份吗？王强刚刚说完这句话，脸上就挨了一个耳光，跟着他只感觉到裤头上的腰上一轻，似乎自己的钥匙被对方拽了下来。陈阳，你干嘛？看到这玩意，他就记起来前一世他们的事情是怎么暴露的，就是因为王强老婆把他一个说是平安符的艾叶小布包给拆了，结果从里面翻出了一张情书，就是她老公给她媳妇写的，让人不堪入目。哟，亲爱的少芬，我第一次见你的时候就喜欢你了。当他念出前面那几句话的时候，瞬间现场我弄死你！大兵，来看看，这是你老爸送给你媳妇的情书哦，真 TM 是比较少见，后面我是没有办法再读下去了，太他妈恶心了，你自己看看吧。王大兵愣在那边，拿过去一看之后，瞬间如坠冰。好啊，王强，你还是不是人？你个贱女人！而王强的大儿子懵逼了，最后看向了自己的媳妇。你看我干什么？我跟他没一腿。走了，人家在咬着呢，关咱们啥事啊？咱们赶紧进去吧。单纯的陈望林确实吓着了，不敢相信的看着这些，最后呆呆跟着父亲一起进去。外面开始在拽头发，最后还奇怪的分成了两个阵营，王强跟肖少芬一个阵营，而王大兵跟母亲还有哥嫂一个阵营。王强还挺讲义气，竟然全程护着肖少芬。哎呦呦，你看他的外套都要给扯下来了，你看看
哎呀，漏了，这是 C 吧？啥呀？这最起码是 D。你这眼神不行啊！没吃过肉，你还没见过猪跑吗？这玩意我一看就知道，我经验太多了。旁边看热闹的人瞬间露出了惊喜的神色。这是我们能现场看的吗？以前都在港台风月片看的呀。还真别说，看着真的美。他们这是干嘛？我知道啊。陈阳将陈望林跟王佳佳留在店里，自己却走了出来，一个劲的替他们解释。那个衣服快被扯完的叫肖少芬，那个一个劲打肖少芬的叫王大兵，他们是两夫妻。然后那个护着肖少飞的老头叫王强，打王强的那个女人叫是他王强的老婆，旁边站着的两个是王强的大儿子跟大儿媳。陈阳首先介绍一下人，而且他声音很大，站在众人的最前面，所以全部人都听到了。那他们怎么打起来了？你看那个王大兵手里拿着张纸，是王强写给他儿媳妇肖少芬的情书，伪装成求平安符放在那里面。结果刚刚我一不小心打开了，发现了，所以他们家就打起来了。操，爬灰啊！这么劲爆的吗？他妈这戏份是我能看的吗？不得收个费吗？精彩，太他妈精彩了！你们打狠一点啊！对呀，把他衣服全给扯了，别光扯衣服啊，扯裤子，我们就不能享受了。一时间，这些牲口双眼放光，这他妈是茶余饭后的谈资啊！所以听到这剧情之后，大家都觉得刺激，伤风败俗啊！就是啊，简直滑天下之大稽。不过我平心而论，他的儿媳妇确实长得还可以啊。你看这奶白的靴子，看着都让人心动。旁边的人说着伤风败俗，但是眼睛可一直睁着看的。陈阳，我他妈弄死你！傻逼，你他妈以后能不能有这个家都还说不定了，还他妈弄死我，活该！说完，陈阳嘿嘿一笑，转头进了里面，只留下外面依旧看热闹的人群。大叔，您说的真的呀？刚刚就是我把他们情书给扯出来的，现在打架打成这个样子，我算是一个居功至伟的人。不过我不居功，我低调。行了，买衣服了，咱们就不管他们外面的动静。望林，赶紧来试衣服，把你们这里适合我女儿穿的衣服拿出来，给她试一下。好。店员恋恋不舍地看了一眼，最终回去给他们试衣服。陈望林有些不知所措，但还是听父亲的意见，开始试起了衣服。最终买了2套比较合身的衣服，2套总共花了陈阳200多块钱。走吧，隔壁有买童装的，我们再给佳佳买2套。爸，咱们花的太多了。怕什么？走啊！说着，又带着王佳佳来到隔壁的童装店买了3身衣服，不过他的便宜一些，3身加起来也不过就是100来块钱。眨眼间花了300多块钱，一下子花了这么多钱买衣服，让陈望林有些发毛。我这里还有点现金。爸，我怎么能要你的钱呢？拿着吧，你现在又没有收入，你住在我们家里，我之前给你买菜的钱这块都剩不了多少了，你先拿着，以后花钱的地方还多着呢。陈望林突然间低下头，眼泪不住往下掉，他感觉自己太没用了。傻丫头，你哭什么？爸最苦的日子都已经过去了，现在不苦了。爸，我准备找个班上。你带着个孩子怎么找班上？我想再看看街道有没有招售货员的，我带着孩子一起过去，能赚一点是一点。多半不行，售货员工资不怎么高，而且也不允许你带孩子过去，除非是咱们自己店。说到这里，陈阳突然间一拍手。对啊，自己的家开店可以啊，你还去找什么工作？爸给你想个生意做。陈阳他们买完衣服回到家，2个儿媳妇看到陈望林手中提着的衣服，又哼，咱们做儿媳妇的毕竟是外人，还得是人家自己对自己女儿好啊，咱们算什么呀？在这里任劳任怨当牛做马，连件衣服都没有哦。你没爸妈？你爸妈是死了吗？你爸妈没死的话，你可以找他们要啊，让他们给你买呀。是他们买不起，还是不愿意给你买呢？哦，两者都有啊。你做人是有多失败啊？连你爸妈都不愿意给你买新衣服穿。这一句话简直就是暴击，把钟海凤说的满脸通红，站在那里走也不是，不走也不是。你也是孤儿吗？我又没说什么，都是海凤说的。我问你是不是孤儿？我当然不是了。那就别学他。说完就不再理会他们，回了自己的房间。陈阳在想着给女儿搞个什么店比较合适。如果是需要技术类的，比如说做餐饮的话，就太累了，我可不舍得。而且女儿还带着个孩子，也不适合这个。最好的办法就是开一个店，只需要进货卖货，这样就比较方便。想到这里，突然间心中一动，有了，连锁便利店。要是没记错的话，80年代彭城就有711的便利店，好像现在也已经引进到整个珠三角了。但是这真正让便利店开满是在2000年左右，特别是在珠三角是美宜家这一种。但是美宜家我记得是在2000年左右才开始真正的崛起，现在是91年。对啊，我可以进入便利店这个行业啊，而且我女儿现在带着个孩子，也确实适合守在店里，这样既能带孩子又能赚钱，不用劳心劳力，我帮她找好货源就行。对，我就帮她开一个这样的店。正这么想着，外面就响起了钟云山破了的嗓子：“老陈，走吧，中午出去吃饭，我请你吃。”你这么骚包做什么？
什么叫骚包不骚包啊？今天不想在家里吃饭，我请你吃饭，你把旺玲跟佳佳一起叫上，这侄女回来我都还没请她吃饭呢。别折腾了，不要钱啊！主要是跟你谈生意，我给我老表又打电话了。行，出去吃。那就老地方，你带上他们啊，我先去定个位置，再点个菜，差不多时间你就过来。说完，他呵呵一笑，掉头走了。陈阳进到里面，对着厨房里准备做饭的陈旺玲叫了一声：“别做饭了，今天你钟叔请客，咱们去外面吃。”哦，可以去外面吃饭了。钟海凤和刘彩娥原本是各自躲在自己房间之中，反正他们也不想做饭。一听这话之后，两人同时出来。我们也去。人家又没请你，你好意思去啊？那要我们自己做饭啊？咋的？不会做啊？我不是给大姐钱了吗？我这尼玛的，你给的钱是伙食费，你以为你请了保姆呀？死一边去，爱做不做，不做饿着，真是傻逼玩意。我们走。等陈阳走后，刘彩娥又开始作妖了。你看看，他现在哪有做父亲的样子？你有本事你在他面前说，别在我面前说。呵，你倒是有本事在他面前说。你看他一个耳刮子下来收不收拾你？我才没那么傻呢，在他面前说，那我不是找打吗？老地方，钟云山已经点好了菜等着他们。李哥说什么了？说现在海关那边又准备放出一批货，有一批很适合我们，是保暖内衣，而且总数还不少，有个3万件。3万件，确实不少。多少钱一件？我听我表哥说，这东西可不便宜啊，在市场上卖的比长袖 T 恤还要稍微贵一点的，所以他们那边定价是3块钱一套。不过我也不知道他说的是真是假，我也不知道这东西市场价是多少。上一世这种保暖内衣没出现的时候，国内流行的主要都是棉毛衫，但是羊毛衫的特点就是比较厚重，穿上去很臃肿。后来有了保暖内衣，很快就取代掉了羊毛衫，因为这玩意既保暖又贴身，穿着舒服，而且很轻薄。不过这年月正好是保暖内衣刚刚开始的时候，所以保暖内衣的价钱其实还挺贵的，就普通的最低端的保暖内衣都得卖到30左右一套，甚至比长袖 T 恤还贵。要是布料更好了，比如说是纯棉，价钱甚至能上到70、80，甚至上百块钱。这年月普通人有个200块钱的工资已经算不错了，上百块钱的保暖内衣简直就是天价。现在海关那里只有3块一件，半夜都得笑死。不过应该也是最低端的那一种，3块一件，总共3万件，就是9万块钱，那咱们肯定拿下来呀。一边的陈旺玲并没有要偷听父亲跟钟叔说话的内容，可坐在一起还是能听到。听到这话就愣了一下，张大着嘴巴想要说什么。9万多块钱，咱们家哪有那么多钱啊？但再看钟云山却一脸认真点头。是啊，我知道你就会拿下来，你都这么说了，那就没问题了。我已经跟我表哥说，跟你商量一下，等会我回去打电话给他。还有其他东西吗？有，他问我有没有兴趣，不过并不是衣服。哦，是什么？零食，进口零食，说有一大批，大概有个5吨左右的零食，各种乱七八糟的什么都有，比较少见的也有，现在也准备要卖出去，一口价说是5000块钱。5000块钱5吨零食？刚刚自己还想着给女儿开一个便利店卖东西，没想到现在就有零食，这不正好吗？对啊，说是5000块钱，那里有5吨零食一次性卖，问我们有没有兴趣，我是觉得没必要吧，咱们卖衣服就好了，衣服挺赚钱的。我想拿下来。你想要？现在旺玲天天在咱们家这里住着，感觉天天都是她做饭做家务活。我想了一下，都要快给一大家子当保姆了，这样可不行。我还不如给她开个店，让她去卖东西，能赚一点钱就一点，而且还能带着自己孩子，总比去上班好得多了。你这想法不错，那行，你要就给你拿吧，反正我不要，我就要衣服。行，吃完饭之后你给你表哥打个电话，我们明天就过去。他们发财计划在1月份要进行开始，得趁着这机会把这些东西所有搞定，然后速赶去魔都。因为马上到92年了，92年最发财的无非就是股市认购证。现在他们已经囤了不少钱，趁着一波再接再厉，毕竟那年月这东西可叫发财证啊。办完这件事情之后，我带你去另外一个地方发大财，就这么定了。好嘞。兴高采烈吃完了饭，钟云山又高高兴兴回去打电话给李正明定下货来了。陈阳一时间并没有回家，而是带着陈旺玲和王佳佳开始在附近的街道上闲逛。在陈旺玲看来是闲逛，但陈阳并不是，他是在看这边的铺子。既然有货源了，那直接找个地方开一个铺子就行。爸，你跟钟叔是在做什么生意？我刚刚听你说一下就要好几万，咱们可不要乱来啊，这么多钱上哪找去？你放心吧，我跟你钟叔心里有数，我们的生意不用你担心。我现在跟你说一下，我现在找一间铺子给你开店。刚刚的话你也听到了，那一批零食5吨重，价值肯定不止5000块钱，所以我准备5000块钱拿下来送到这边来卖。进口零食在这个年代还是挺受欢迎的，而且咱们拿下来之后可以慢慢卖，应该生意会不错的。真给我开店啊？可是我没做过生意，
我怕。不用怕，我都在这边呢。实在搞不定的事情，我来搞定就行了。你只要听我的就行。刚刚在吃饭的时候，他也说了不少他考虑的点。陈望林最终只是点头，这么转的来到一个空铺子面前，左右看了看。对此，陈阳非常满意，立刻找来了房东租下了这个铺子。雷厉风行办好这件事情之后，钥匙我给你，我这几天可能又得去做生意，一去的话，说不定10来天左右。你拿了钥匙之后，赶紧装修这个地方。现在我去定做个招牌，然后请个装修公司把这里面弄好，之后你每天盯着这里就行了。那又得花不少钱吧？赚钱做生意的事情哪有不花钱的？我看前面有个装修公司，我去看看。很快，他先跟人谈了一下，接着又带着他来到现场，跟他说了一下自己的要求。这个装修公司是一个小装修公司，老板就是业务，应该也是刚刚做的原因。拿着本本把陈阳的要求全都写了下来，看着也非常谦卑。陈老板，我都记住了。行，那你报个价出来。所有一切我们搞定的话，1000块钱。1000块钱，那么贵？不是我开价贵，是你爸这些要求也不是一般人的，而且里面还有不少柜子呢，这门头又不一样，我也没办法呀。行，1000就1000，我明天开始不在这里，你从明天开始入场，所有事情受我大女儿跟你对接，你有什么拿不定主意的就问她。我知道了。记住啊，我的门头一定要给我弄好，我就叫生活家。明白，我都记下来了。这么折腾了一通，其实已经是到黄昏了。陈阳给大女儿租完店面，此时家里正热闹，陈望景和陈望和也下班了，喜欢去鬼混的陈望湖、陈望月也都回来了，就是在学校里读书的陈望秀也都回来了。爸，这是干嘛？大姐住在我们家里也就算了，那我们交了伙食费，又不给大家做饭吃，他这是想要干嘛？就是啊，哪有这样子做事的吗？要我说，大姐就不应该住在咱们家，她都已经嫁出去了。老六，你去说。陈望秀翻了个白眼，心中呵呵一笑。我才不做这个坏人呢，要做你们自己做。你们说谁想要出去住呢？瞬间这些儿女一下就肃静。你想搬出去住？我不是说我是说我大姐。你大姐在哪里住？轮得到你在这里嘟嘴？你他妈算哪根葱？你们能做的决定只是关于你们自己，你们爱去哪就去哪，除此之外别他妈嘟嘴。饭做好没有？饿死人了！正在里面做饭的刘彩娥和钟海峰两个人吓了一跳，心中委屈到了极点。以前这饭不是你做的吗？现在还让我们做，又对我们态度这么不好，让不让人活了呀？明明这些儿女有着非常大的意见，但因为陈阳的强力镇压，晚上吃得非常沉闷，谁都不敢多一句废话。不过吃到差不多的时候，陈阳再次开口：明天我得出去一趟办事，你们该上班的上班，该做事的做事。我这一去可能有10天半个月，记住了，家里的事情，特别是饭菜，由钟海凤跟刘彩娥你们2人做好。不是大姐做饭吗？她买菜，你们2个做饭。呀，你不愿意？我就是做的不好吃。做的挺好，你们2人做的饭菜挺好吃。这么继续下去，以后家里做饭的事情就交给你们2个了。2个儿媳妇垮着个脸去，又不敢反对，他们纷纷看上自己家丈夫，意思是你赶紧出来说几句。爸，你说他们2个都没习惯做饭，大姐不是习惯了吗？让大姐做吧。也对呀，你说你们交了伙食费，但是你们住宿费还没交。这样吧，每人交20块钱，按人头算，1人20块钱就住在咱们家。怎么还要交住宿费？所以你们的2嫂3嫂现在就做饭都是住宿费，把你们几个人的住宿费全都抵交了。你们同意不同意？我同意。老4、老5、老63个光棍一听这话，连连举手表示同意。同意，就应该这样。老4陈望湖呵呵一笑，立刻点头站到了父亲那一边。陈望景和陈望和2对夫妻快要气炸了，你们当然同意了，又不用你们干活。那就这样定了，你还有意见吗？陈望景感觉全身都不自在，不知道为什么被自己父亲这么一看他就害怕。吃过晚饭之后，陈阳在自己房间里准备东西，不过就在此时敲门声响起，跟着最小的陈望秀从外面走了进来。爸，这几天我知道自己错了。然后呢？我也观察了一下我哥哥我姐他们的问题，我现在吸取教训了，我绝对不会再干之前那样的事情。你放心吧，而且以后等我留学出来之后，我立刻回国好好孝顺你。好啊，我等着你的孝顺，好好赚钱，好好留学，好好赚钱。爸看到你能自食其力也很开心啊。不是你给我钱去留学吗？啊，你不是都懂事了吗？懂事了还要我给钱你留学？不如你自己赚吧，加油啊！陈望秀脸色涨得通红，没错，他当然是假装出来的，就是想要假装跟父亲道歉，从这个老登身上盗点金币，最后外出留学。至于到了外面，可就由不得你说了，到时候我让你打钱，你就得打钱。而且他自打有留学的想法，也压根就没想过要回国。爸，我现在上哪赚钱去啊？供我上学读书是你应该做的呀。不用你给我扣这个高帽子，我陈阳不听。你在国内上大学，只要能考上大学，我就给你付钱。你要是想去国外留学也行，你自己能赚到钱，我也不拦着。但要我出钱报金币给你，你想多了。陈阳将这个女儿给看穿了，其实陈阳不蠢，
这个女儿在想什么，他哪能不知道呢？甚至潜意识他也知道自己这些女儿女的心思，只不过未到伤心处想着，总归是自己家孩子，能帮肯定就帮，甚至为了他们做再多事也行，就硬不起这个心肠。可现在不一样，经历过潜意识绝望之后，已经彻底看开了。这些人对自己唯一的感情，就是因为自己还能给他们赚点钱，就这么简单。你这人怎么这样啊？你一点做父亲的担当都没有。爸，这是怎么了？我没事，没要到钱给我发脾气了，不用管他。还有你身上的钱不准给其他人，一点都不准。我知道。行了，赶紧睡觉吧，我也困了，明天我还得早起呢。陈阳懒得理那么多，明天还是要办自己的正事。第二天一大早，陈阳早早起床，刚刚出门又看到自己的大女儿起来了，带着佳佳，其他的事情不用管。爸，你自己千万小心点啊，现在世道不太平。我知道了。我表哥那边已经答应下来了，今天我们去海关把衣服给拿下了，同时也是把你要的5吨重的零食给拿下。我们先去彭城，到了那边之后，咱们先把钱取出来，然后立刻赶往海关去拿货。现在你出多少钱？现在咱们5-5分吧，我也出一半的钱，你也出一半的钱。行，咱们立刻出发，前往彭城。两人兴高采烈，立刻搭上最早的车前往彭城。陈阳叫了3辆5吨重的货车，准备拉货。怎么3辆车？1辆是用来装咱们的衣服，到时候由你送去车站托运；另外2辆是我要回阳城把食品给装上了。明白了，那我知道。大概20分钟之后，李正明从里面出来。我就不过去了，我已经交代好了，你们自己过去拿货交钱就行了。我现在还有事情。好的，多谢李哥。没多久，钟云山带着装满货的1辆卡车前往火车站去托运。托运好之后，钟云山可以买最近的火车票前往汉城。直接把货卸在钟云山家里的另外一头。家里养着一群白眼狼，他可不敢放在家里。陈阳把货卸完之后，回去找到了自己的大女儿陈望玲。爸，你不是去彭城了吗？我现在准备过去，这个是你钟叔家老房子的钥匙，我现在把钥匙给你。现在拿回来的5吨货都在那边，你这段时间就要看着咱们店的装修，同时也时不时去看一下货，特别是怕老鼠把那些货都给咬了。虽然那里看着挺干净的，但是你还得自己经常去看一下。我知道了，你自己小心一点。走了。第二天下午，终于回到汉城江汉街，此时钟云山正在里面等着陈阳。你这可算是过来了，我还担心你在那边是不是出点什么事情了。我能出什么事情？就是把东西弄好而已。我这不马上就回来了吗？那货什么时候到？3天时间。行，3天时间就3天时间。那东西咱们卖多少钱一件？其实那东西咱们要是真想卖，可以卖到30左右。特别是这北边的地方，你看现在天气都越来越冷了，我看应该要下雪了。咱们这东西很保暖，再加上又轻便，很容易就有人买了。正这么说着，忽然电外面有动静。操，什么叫应该要下雪？你看这就已经下雪了。下雪了，对我们来说生意就更好做了。我看咱们的批发价16块钱一套，他们零售最起码能卖到27、8块钱一套。这么一来，我们赚得多一点，他们也赚得多一点。咱们要是卖16块钱一套，那我们一套就纯赚13块钱啊！这里3万套，那我们总共就能赚个39万。我的天，快40万了！我们一人差不多能分20万了。粗略算了一下这笔账，这家伙兴奋的快要叫出声来了。这赚钱速度太吓人了。别激动，带你去吃个好的，咱们等着货到来就行，其他的先不用管。好，咱们马上去。一转眼3天时间过了，他们的3万套保暖内衣全部卸进里面。晚上咱们就不住招待所了，这2天都没看到其他人到这里来晃悠，我们还是在这里等着吧。最好墙面上写张纸条，告诉其他人咱们已经到了这里。可以啊，我们就在这里睡这里，咱们还能省点钱呢。重生回来的陈阳和发小又在海关那里拿出来3万套保暖内衣，这下能否像前2次那么好卖？第二天一大早，两人刚要出门吃早餐，没想到一打开门就看到外面站着好几个人。2位老板，你们在里面睡啊？几位老板来的这么快？这不是看到你贴在门上的纸条，我们才知道你已经回来了。既然来了，咱们也不用客气了，那就赶紧进来看看吧。告诉你，今天可是一个新产品，你们之前应该都没卖过这东西，叫保暖内衣。来，赶紧进来看看。这东西还真的是个新鲜的东西。当他们看到之后，有些发愣。这就是保暖内衣吗？对，这就是保暖内衣。你看这布料非常舒服，而且是贴身穿的，效果其实跟大家穿羊毛衣衫是一样的，不过这种更轻盈更方便。陈阳一边介绍，一边还拿出来给他们看。这些人将这东西拿上手感觉了一下，从感觉上来看，这东西确实很舒服，而且感觉非常暖和。这东西倒是感觉挺好，但是真的能代替羊毛衫？怎么就不能啊？你挑一件你自己适合穿的穿上试下，给你感觉一下，你就知道了。大家都是大男人，
于是立刻就在这里换上穿了一件保暖内衣。这么穿上一件之后，立刻感觉到不同之处，那就是这玩意穿着可真舒服。确实很保暖，不简单不简单。这东西看着虽然薄，但真的很舒服啊，比羊毛衫舒服，没那么重，而且很贴身，又这么暖和，这东西肯定好卖。没有什么是比亲自穿上去的感觉更好的效果，所以当他试了一下之后，便惊呼出声，直觉告诉他这东西肯定能卖爆。那几个人面面相觑，立刻准备要下单买东西。当看着这些人所有的目光都集中在自己的身上了，陈阳就知道自己应该要怎么做了。我这里总共是3万套，这东西在市场价，哪怕以低端的情况来说，都能卖到30到50块钱一件。我建议你们的售货价是27、8块钱，我们可以卖的比别人稍微便宜一些，哪怕我们少赚一点，但是能比较快出货。还有一个就是现在马上要下雪了，有可能下大雪，刚好可以趁着这一段时间把这些货清掉。27、8块钱应该能卖的比较好。我这边的出货价是16块钱一件，你们卖个27、8块钱，那就是能赚个12、3块钱一件，这就是你们的利润。说完之后，他就不再说话，看着他们，那意思再简单不过了。反正我的价钱就是这么一个，再便宜也不可能了。你这个定价是贵了一点。我这定价比之前的长袖 T 恤确实要贵了一点，但是你们零售价也高啊，你们能多赚一点，我自然也能多赚一点，反正价钱这个是挺合适的，就看你们自己的选择了。在这些人中，钱老板还是那个头，此时陈英一声就已经决定下来。陈老板，那我先拿1000件吧。那么也拿1000件吧。他这么一开口，其他人纷纷表示也只拿1000件。你们怎么拿1000件呢？之前你们都是2、3千件一起拿的呀，这拿的太少了。我们这一次备了3万件的货，够你们好好拿的了。钟云山毕竟没怎么做过生意，看到他们明显怕卖不出去少拿货的时候，有些着急了，在旁边开口说话。但是陈阳一把将他拉住，示意他不用多言。没问题啊，你们想拿多少都可以，那就1000件吧。是每人1000件吗？对对对，我们都拿1000件。于是这里总共来了6家，每家拿了1000件货，匆匆忙忙从这边离开。就卖了6000件，他们这些人是怕卖不出货了，所以才只跟我们拿这么多。那你觉得咱们的东西卖得出去吗？肯定能啊，咱们东西这么好，肯定能卖出去。他们是没接触过这种东西，所以现在才有些担心，一下子不敢拿那么多货。但是我们心知肚明，这东西肯定能卖出去，他们的小心谨慎是对的。大不了我们就多待1天，顶多多待1天。你看着吧，今天要是卖得好，到时候把这玩意给抢疯了，明天他们过来还得抢货。嘿嘿，他们现在不看好，到时候他们一个个又得跟咱们要货，咱们不理他们。对，不理他。晚上我们自己也去摆摊。对呀，咱们也去摆摊，到时候说不定还能吸引一点其他的人过来向我们拿货呢。我们不要在附近这个夜市了，我们去其他的夜市摊，到时候开拓一点其他的客户，要不然光他们这些人，我还觉得老是受他们的制约了。嘿嘿，我说老钟，你现在大有长进啊，都知道这么思考事情了。你要是知道这么做，那以后咱们的工作就好推进的多了，我也就没那么累了。你看看，你这不就是看不起人吗？我看起来有这么笨吗？这些东西难道我就不会用脑子想吗？我也是一个成熟的人，这些事情我也会考虑，这些事情对我来说不算太难。我以为你光用小头，大头都懒得去思考了呢。现在是我误会你了啊，没事，咱们继续努力。就按你说的，晚上咱们去另外一个夜市摆摊，我知道周围还有一个挺大的夜市，到时候我们多弄点货去，绝对能卖好。行啊，那就这么说定了。这一次我们最好一鼓作气，闯出名头来，最好把咱们的货全部给卖了，到时候让他们后悔去。卖出去最好了，倒也不至于对他们有什么怨气。做生意嘛，都是这样。离在这里大概8公里左右的样子，确实还有一个超级大夜市。等到时间差不多，他们两个匆匆忙忙吃过了东西，快速装上了1000套的保暖内衣，奔到那边去了。两人吭哧吭哧来到那边，将1000件的货卸下来。之后，陈阳又拿出了他摆摊的神奇大礼。看到这东西，钟云山忍不住笑了。老钟，我觉得这衣服其实是需要一个模特，你就穿这身衣服，不用穿其他，就站在这边，让周围的人过来看看效果。你说有没有非常大的效果呢？你别出这馊主意，我还要不要脸啊？就这样穿在这里给大家看啊，那都不好意思。话也不能这么讲，你虽然长得不如屏幕前的那些屌毛帅，但是这些年来也没有放纵你的身材。其实你的身材还挺好，要是穿着修身的保暖内衣，将你所有的地方都能表现出来。我看这附近周围可是有很多女孩子过来走夜市的，要是看到你这么好的身材，特别是你看看你下面，咱们两个从穿开裆裤就开始一起，我还能不知道你身上的奇特之处吗？人家哪个女说不定一下就看上你了，晚上你不用跟我一起睡在那边，说不定还可以去人家家里睡了，这不好吗？钟云山原本是坚决不听他的话，就感觉眼前的家伙不是什么好人，就骗着自己给他做模特，重点是这也太羞耻。可此时一听之后，竟然有一丝蠢蠢欲动。TMD， 你说的挺有道理啊。
陈阳看发小的眼神，他就知道这个家伙已经上钩了，于是他立刻趁热打铁。别浪费了你的身材啊！去！真的，你听我的，你就换一套，到时候我来在这边叫卖，绝对卖得好，说不定你能在这里一战成名。你说夜市的管理会不会说我穿了衣服有伤风化呀？没事，你就里面穿一身这样的衣服，要是发现不对劲，咱们立刻套上外套啊。再说咱们又不露肉，就算他们过来说什么也没办法说咱们啊，大不了咱们就把外套穿上就行了呗。人家女的都不怕露，咱们男的还怕什么？行，那我就听你的，但是你别给我搞差了啊。不会的，你去挑一套合身的衣服，马上去换，然后咱们马上就开始，快一点啊！钟云山点点头，挑了一套合身的衣服，匆匆忙忙就去换了。没多久，他扭扭捏捏从那边回来。你这可以啊！接着他立刻打开了录音。天杀的老板黄鹤带着小姨子跑路了，还真别说，这玩意的杀伤力巨大。当他这么吼了一嗓子出来之后，周围原本在这里看那里看的人不少已经往他这边看，而且还有些人好奇上前。保暖内衣代替你的羊毛衫，送给家里长辈最好的产品。现在天正下雪，只要穿上保暖内衣，就跟穿羊毛衫是一样的。走过路过，千万不要错过。一时之间，不少人围上前来。这么薄的东西能当羊毛衫？就是啊，骗人的吧？来，大家看看。陈阳不客气地指着身边的钟云山。其实现在大家都没发现钟云山穿的衣服有什么不一样，直到陈阳指着他之后，大家惊讶发现他穿的竟然是保暖内衣。你看这么冷的天，我的朋友穿着这一身站在这里，来，你们上前去看一看，摸一摸都可以。这些人还真不客气，带着去调侃又好玩的心态，上天在钟云山身边摸来摸去。特别是钟云山身材还可以这么一穿，将他的好身材都露出来了。下面鼓鼓囊囊一大包，看有不少女人双眼放光，甚至有些手贱的还要在他身上乱摸，搞得钟云山全身都不舒服。妈的，怎么感觉被人揩油了呢？嘿，别说这衣服感觉还真可以啊！你看它确实没有冷的感觉，再伸手进去摸一摸，这里面也很暖和呀。有胆子大的女人不知道是真想试试，还是单纯想占他的便宜，伸手在钟云山里面摸，钟云山被摸得啼笑皆非。这玩意确实好，来，多少钱一套？我这里28块钱一套。给我来2套，我爸是1.7米，我老公是1.75米，你帮我挑2套。对了，再给我来2套，我妈也要1套，我自己也要1套，我也要3套，给我来1套。一时间，这里的市场瞬间就火热起来，好不好看聊笑，这么好的东西就在自己面前，这些人纷纷叫好，所以卖得飞快。会不会太贵了点？为什么贵啊？人家这质量是真的好，又这么暖和又这么轻薄啊！你上哪找这么好的东西去？就是啊，你看看这手感，再看看这做工比，咱们之前买的不知道好多少了，人家贵是有贵的道理。一时之间可以说这里简直就炸锅了。钟云山一边得遭受着来自于咸猪手的抚摸，另外一方面还得一起卖货收钱，简直就忙到飞起。而且还有个就是口口相传，当其他人看到他们这个摊位这么多人之后，不少人也就送起来凑热闹，所以越围越多的人。1个多小时，他这1000件已经要告急了。你在这里看着，我再去搬1000件过来。重生回来的陈阳和发小再一次来到夜市摆摊，1000件货眼看就快卖完了。你在这里看着，我再去搬1000件过来。可没想到刚走出人群，旁边就一个人追到他身边，急急叫着他：“老板，你等一下，老板，你那货是从哪里拿的？我能不能也给你拿点货啊？你要多少？你有多少？哟呵，看你这姿态摆得很高啊，这是准备要大干一场了。我差不多有3万件，你全要了吗？3万件那太多了，我要个5000件可以吗？可以啊，马上跟我来。两人一起回到了江汉街68号。当看到里面的存货之后，那个人都快要笑出声来了。老板，你这个批发价多少钱一件？16块钱一件。16块钱，我要5000件，那就是8万块钱。对啊，8万。我现在没那么多钱。没关系，你不急着拿，明天凑够钱再问我拿都行。那行，明天早上吃过早饭我就到你这里来拿，你一定得给我留着货啊。留着，我肯定给你留。这人这才高兴的又走了。陈阳快速的拿了2000件，那边赶去了。等到他们再次回到市场时，都已经快要卖完东西了，一时间刚好接上，于是两人又疯狂卖了起来。晚上11点左右，竟然生生将这3000件一晚上卖完了。两人的累得不成样子，匆匆忙忙回到了店里。今天晚上一共卖了3000套，一晚上就卖了8万4千块。当初我们拿这些衣服，总共就花了9万块，这8万是再加上之前拿出去的6000件货9万6，本回来后还赚9万，这里面还剩下2万1千件货，以后卖一件就是纯赚一笔钱。
老陈，我觉得我们明天晚上可以再去卖货，不用给他们批发了，咱们自己卖还能多赚一些，就是辛苦一点而已。你是被那些大小媳妇们给摸晕了吧？你别胡说八道，什么叫我被他们摸晕了呀？还真别说，有些少妇的手可是真滑呀，摸过来还感觉挺爽的。这么好的手不用来冲一下，太可惜了。陈阳一脸蛋疼，不再跟他胡扯，让他赶紧睡觉。陈老板，起床了，起床了！谁呀？这么一大早的就跑我们这里来敲门，他妈的让不让人睡觉啊？陈阳匆匆忙忙打开门一看，发现是昨天晚上过来找自己要货的那个人。陈老板还没起床呢，真不好意思啊，我以为你起床了呢。你昨天晚上不是让我吃完早餐过来拿货吗？我现在吃完了，我过来拿。现在才8点都不到，陈阳顿时哭笑不得。老周，起床了，别在那发懵了，赶紧给人家拿货。这位老哥就是昨天晚上的模特吧？你这身材可真好啊！钟云山脸色有些尴尬，你又不是个女的，你跟我套着近乎干啥？我的身材也不是给你看的呀。此刻钟云山突然发现不对劲，你昨天晚上没摸我吧？说笑了，我肯定没摸，但是老板的身材可真好啊！我听到旁边不少女的都在那里叫呢。一边的陈阳差点要笑出声来。行了，老板，咱们拿货吧，就别扯这些了。很快，半个小时不到，5000件的货就已经拿齐了，货款总共就是8万块钱。拿上钱之后，两人呵呵一笑。齐老板是吧？那我祝你生意兴隆。同喜同喜。一番闲聊过后，齐老板就第一天拿走了6000件货，我们昨天自己卖了3000件，那就9000件，加上这5000件，那就是14000件。也就是说，这里只剩下16000件货了。对，要是不出意外的话，其他的应该很快就能过来了。也就是说，咱们这边应该差不多可以清完货了。没想到，就在他说完这句话之后，外面已经松，跟着就看到钱老板一行人已经过来了，而且进来就急急开口：“陈老板、钟老板，早上好，我们大家过来拿货了。剩下那24000件，我们6个人全拿了，我们已经商量好了，我们每人4000件。”那些人一脸笑意的看着陈阳和钟云山。几位老板，真不好意思啊，我们的货没那么多了，现在这里就只剩下16000件货。不对呀，怎么只剩下16000件了呢？我们明明只拿了6000件货，应该还剩下24000啊！我跟钟老板昨天晚上闲着无聊，自己也去夜市卖了一把，我们2个就卖了3000件。然后昨天晚上又有其他人看到我们的货卖得好，拿走了5000件货，那就只剩下16000件了。钱老板听完之后，脸色一变，其他人也是这样。陈老板，这怎能这样呢？这些货都是咱们拿的呀！身后有一个分不清大小王的家伙，竟然还埋怨起来。但钱老板是一个比较聪明的人，一听这话，脸色又是一变，赶紧将这个同伴拉住，然后一脸陪笑看着陈阳和钟云山。那就16000吧。对不起啊，我的朋友他口无遮拦的没这个意思啊，这是您的货，你想卖给谁就卖给谁。身后那个人也发现自己失言，脸色尴尬，站在那边没敢再说话。那好，你们自己商量一下吧，反正就16000件货。那几人低头自己商量了一下，把货配置好，这样最后还跟陈阳和钟云山说了一下，于是个人拿个人的货，也是给个人的钱，最终这16000件货也很快拿走，这里也收了256000块钱。刚拿完这些东西之后，陈阳也好，还是一边的钟云山也罢，两人都明显松了一口气，这一批货他们又清完了，他们批发了27000件出去，这里就是432000块钱，自己卖了3000件，价值84000，也就是他们这些货卖了516000块钱，连早餐都不敢吃，匆匆忙忙又去存钱了。很快两人各自存了25万，现在陈阳存折里躺着39万多，虽然没有达到百万富翁那么夸张，但是确实也算是小有身家。身边的钟云山更是如此的，虽然存款比他少一点，但风骚之情简直不可言说。嘿，我感觉现在这钱咱们挺多的呀，要不然在这里好好的逛2把。你可别跟我在这里胡扯了啊！就你还在这里好好的逛一圈呢，我不知道你打什么想法吗？指不定被人家给弄个仙人跳，你就玩完了。手里这么多钱，人生地不熟，你是不是想死？这么一说，钟云山就有些害怕了。但是回味了一下昨天晚上摸自己的那些人 ，TMD 真有不少漂亮的大小媳妇，看着他都心痒痒的。不过自己的发小都这么说了，他也不敢在这里多做逗留，毕竟他也怂。行了行了，不在这里逗留就不在这里逗留呗，多大点事情。两人匆匆忙忙回阳城，杨和发小钟云山1个星期时间又在汉城赚了50万，存完钱之后就匆匆赶回阳城。刚刚从车站出来，钟云山便问他：现在12月中旬都已经要到了，你之前说要带我去魔都赚大钱了，咱们什么时候去？1月初咱们就可以去了，算好时间我会找你的。这段时间我们就不再去汉城卖货了。如果你表哥那里有货，咱们可以跟他拿下来，把钱先给他们都行，但是没时间去卖货。我知道，我已经跟我表哥说了。行，那就这样了。说完，陈阳匆匆忙忙往自己家赶回去，其实也不是回家，
而是来到自己家的店里。考拉，原来爸竟然在做这些事情。爸在这里做什么生意？瞒着我们，竟然在这里租了一个店铺，他这是想要干什么？就是啊，这个店铺怎么不告诉我们一声？你们两个这是偷偷摸摸想要做什么？对，咱们家里的钱都是大家的，凭什么你们两个偷偷摸摸在这里花钱，也不跟我们说一声？我们同意了吗？错了，这是爸出的钱，爸想怎么做就怎么做，你们没有资格管。其实他之前一直都将这些弟弟妹妹当成自己的孩子一样，因为他们都是自己带大的。可是这么多年来，眼看着他们在父亲身上吸血，哪怕到了现在这个样子还是这样，他真的对这些人失望了。那你还好意思说？你早就已经嫁出去了，又不是我们家的人了，你是不是想着什么办法让爸把钱给你？爸，行了，你不用说。怎么了？你们对我开店有意见吗？陈阳的气场大开，一瞬间，这些人如鹌鹑一般，没有了刚刚对陈望林的那个嚣张模样。爸，你开店我们肯定都高兴开心了，只不过我们想着说这件事情怎么瞒着我们了？这是咱们家的大好事情啊！你说为什么不能跟咱们说？咱们同甘共苦开店，以后日子奔小康。你不要过来啊！我开店跟你有屁关系啊！我实话跟你们说，这店是我给望林开的，跟你们谁都没关系。以后这店也是他的店。当陈阳毫不客气地把这虚假的祥和揭穿，只是这一刹那，这里就已经开始陷入疯狂。凭什么这东西给他？就是啊，他都不是我们家的人了。爸，你这是偏心。爸，雅琴也很喜欢这样的生意，你给雅琴开一家店，她马上就能嫁给我。爸，你要是给我开一家店，我以后保证不去台球厅，我保证不跟那些小黄毛往来。一时间，整个家庭都在向着陈阳开口保证。滚蛋！杜雅琴嫁不嫁给你关我屁事啊！还有你陈王爷，你跟小黄毛来不来往也不关我屁事。你他妈要是生孩子了，别进我家门，赶紧给我滚蛋！我也不会搭理你。马上从这里滚蛋！别打扰我们这正常装修。师傅，赶紧继续装修，别搭理他们。以后他们要是再来这里，给我赶出去。最终，陈望景他们被赶出来，爸，这是怎么了？以前明明对我们最好，怎么现在对大姐最好了？就是啊，大姐也不知道给爸吃了什么迷魂药，竟然事事都听他的，事事为他着想。他这是想要干什么呀？我看他这是没把我们放在心上，以后大家可就没好日子过了。就在此时，突然间大家看向了最小的陈望秀。望秀，爸以前不是最疼你吗？你去跟他好好说说。不要在这里骗我了，你自己挨一嘴巴子，也想让我也去挨一下吗？他最疼我，你哪里看得出来疼我了？他不是还挺疼你的吗？给你和二哥两人都娶了媳妇，全都是他出的钱，还给你们养孩子，还给你们带孩子，他对你们两个不好吗？这不都是过去了吗？现在你看他孙子抱都不抱，现在我们吃饭还得交饭钱，他哪里对我们好了？那我现在说出去留学，他还不给我学费呢，他对我什么好啊？哼，男人都一个德性。陈望秀有些生气，匆匆忙忙走了，众人面面相觑。我怎么感觉爸不对劲啊？之前对老六可是寄予厚望，现在连老六都不怎么待见了。是啊，他之前老是说望秀的成绩最好，是我们家里的骄傲。你看他现在连对望秀都不怎么样，你说对咱们能怎么样？就你们，不是我说你们两个啊，就你们兄妹两个这样子，我要是父亲，我也不怎么搭理你们。两个都不上班，一个就天天跟在女朋友身后面闻那个女人的骚味，一个天天跟那一群小黄毛混在一起，搭理你们都显得多余。二嫂，你怎么说话的？行了行了，一家人在这里吵什么？现在重点不是这个，重点是父亲对我们态度发生了这么大的变化，你等着看吧，别到时候大家什么都没有。这句话出来，大家瞬间就愣在那边面面相觑，心里越发惴惴不安。另外一边，陈阳跟陈望林站在一起聊天，陈望林就把事情的前因后果说了出来。就是他们天天看我出来，转来转去，就跟着我一起过来，结果就发现原来我在这边盯装修，然后几姐妹就一起跑过来找我的麻烦。其实就这么回事，没关系，不管他们，这边事情咱们就该干嘛的干嘛。你也当这件事情没发生。要是他们赶过来找你的事情，你直接就骂他们，关他们什么事情？我在这边开店，还用得着他们在这里指手画脚的吗？陈望林点点头，并没有说话。他也知道父亲的这个性格就是这样。你不用管他们，我接下来这段时间都会在家里，应该会待到咱们店开业的那一天。到时候我会去一趟魔都，在魔都待一段时间，办完事情我再回来。你办自己的事情去吧。可是陈阳并不清楚，就在他跟女儿在这边盯装修的时候，另外一边陈望景带着他老婆刘彩娥还有孩子一起回到了刘彩娥的娘家，然后把这件事情说了出来。不是我说你呀，你们家大人也太不会做事了吧？这不明显偏向你大姐吗？那都是嫁出去的女儿了，她有什么资格还给她开店？对了，你爸不是没在厂子里做了吗？他哪来的钱开店啊？
肯定是这些年的积蓄啊，他毕竟做了那么多年的车间主任，手头还是有些存款。之前我跟老三一直想着他出钱给我们建房子，他都不愿意，没想到现在大姐一回来，他竟然把钱给大姐去开店了。这做大人的实在太不行了，之前还想着让他给大勇介绍一份工作，现在看来也不行了。妈，你就说一下现在我们要怎么办吧。现在看来老头身上肯定有不少钱，但他不愿意给我们花呀。你说要全给了陈望林了，那我们什么都没捞到啊，那咱们不是亏了吗？你得给我们出个主意。你说陈望林一直在他面前比较轻，说话又好听，是不是？对，大姐她一直都跟爸那边比较说得上话，而且对我爸也比较好，时不时就会塞点钱给他用。那你们就对老头好一点，表面上也好一点，说不定哪天他把剩下的钱都给了你们，这说明这老头吃软不吃硬啊。你的意思是咱们也对他好一点？对，假装出来的也行，比如说嘘寒问暖啊什么的，指不定他哪天心情大好就给你们钱用了。既然你们说你们家老头手里还有不少钱，那你们赶紧把这钱弄出来才对。我爸说他跟人做生意，而且是跟钟叔做生意。生意哪有这么容易的事情？要是这么容易都能赚钱，大家都去做生意了。陈望景两夫妻在丈母娘那里取完经回来后，立马执行起来。看到陈阳一进家门，刘彩娥便上去热情迎接。爸，你回来了，肯定累了吧？来，我给你打了热水泡泡脚。陈望林惊讶地看着二弟媳，有些不敢相信。这不对啊，还有这样的事情发生？陈阳一眼就看穿了，这是在向自己卖乖呢。不过他也是没享受过这些儿子媳妇的服饰，所以干脆就坐在那边。你看看天气其实越来越冷了，泡泡脚最好了，疏通一下经脉。他妈有病是吧？你是想疼死我吗？你这人怎么不识好人心呢？我好心好意。彩娥，你是没做过是不是？你自己来试一下，这水温会不会把人烫熟？刘彩娥只好也伸手进去试了一下，不过马上痛的将手伸起来，这一下尴尬到了极点。多大的人了，连这点事情都不会干，要你有什么用啊？就你这种废物东西，也就是在我们家里能生活下来，去别人家早给抽死了。好心当成驴肝肺，行，你别后悔。爸，人家彩娥这不是好心好意，看你在外面忙活了一天，回来给你打水洗脚，你这人怎么这样？你不服啊？你不服可以啊，赶紧也滚蛋！陈望景脸色气得煞白，却又不敢对父亲怎么样，最终只能低着头从这边走。陈望和发现不对劲，立刻很聪明的选择远离父亲，可不敢再去触这个霉头。最终晚饭是在压抑的氛围中吃完的，而且刘彩娥并没有出来吃饭。爷爷，你刚刚骂了我妈妈，你应该跟我妈妈道歉，要不然我不理你了。一边的陈望景没说话，这是父亲的嫡长孙，之前一直都对陈永清不错，所以他认为儿子出面应该能让父亲低头。陈阳瞟了一眼这个才4岁的小兔崽子，他之前对这些孙辈其实更好，给他们逢年过节买衣服买好吃的。不单是这样，哪怕是在之后的时间里，他也竭尽所能替这些孙辈着想，上学的钱甚至都是自己出的，给他们的零花钱也不少。可到头来呢，自己先进医院了，这些孙子孙辈孙女一个都没来看他，自己生病了，谁也没搭理过自己。想到这里，他心头一阵火大，特别是看到陈永清对自己的态度，心头火起。爸，你这是干嘛？小兔崽子，给你吃，给你喝，还 TMD 对我这么说话，你他妈算哪根葱？别他妈以为我不知道是你妈让你这么说话，还是你爸跟你这么说的。下次再跑到我面前这么跟我说话，我一巴掌抽死你。TMD 白眼狼的一个个就他妈知道在我面前横，你再横一下试试，老子今天把你赶出去。陈望景原本想跟父亲放一番狠话的，可是听他这么说之后，心中一沉。没错，这话肯定是自己媳妇跟陈永清说的。坨里面不爱吃就不吃，跟个傻逼似的。其他人更是吓了一跳，哪怕是最小的陈望秀都在心里开始重新衡量起来。连陈永清这个嫡长孙都遭遇了这样的代价，我还是算了吧。陈永清被陈望景抱着进到了房间里。妈妈，爷爷打我，你赶紧去打他呀！他打我呀，好痛啊！你这个废物东西，你看看你老婆跟你孩子被人欺负成什么样，你连屁都不敢放一个，你还是不是男人？而外面陈阳懒得理他们，吃完之后别去干活，你们几个干活。他们几个连屁都不敢放一个，只能低下头不说话。这些人也真的是贱，自己好声好气跟你们说话的时候不理，现在被我这么天天训斥就老实了。他这一走，刘彩娥出来。陈望景，我要跟你离婚。我又没招惹你，是爸招惹你了，你在我身上发什么脾气？我不管，反正我不管你那么多，我现在带着孩子回娘家去，你不用找我，我再也不会回来。彩娥，
在这里装什么好人呐？自打你来了我们家之后，我们家鸡飞狗跳，现在还想让我听你的话吗？我才不听你的！望景，你赶紧去追啊！虽然他不想自己的父亲被这些兄弟姐妹压榨，但是也不想看着弟弟妻离子散。姐，我还追什么呀？就刚刚爸那个态度，你还看不明白吗？压根就没把彩娥当成人。你说彩娥心里怎么想？你们这是干什么？我去找爸回来。不过他这一出去，陈望景的脸上就带着笑容。还是老婆的办法好啊！你看现在大姐着急了吧？但是另外一边钟海凤却对着陈望和开口：“你看看人家夫妻两个都会在这里装腔作势，现在连戏都演出来了。怎么？他们在演戏？你看看你有什么用吗？人家夫妻两个知道演戏。那要不然咱们也演一下。我爸是个什么性子，我太清楚了。他要是看到咱们这样，肯定心里也着急。当初为了让我和二哥结婚，他可是费了不知道多少劲呢。要不然咱们也来演一下。咱们现在演这种戏还有用吗？他们都已经先用了。有用没用，我们试一下就知道了。你不演怎么知道有没有用呢？来，赶紧来试。”钟海凤想了想，最终点头，跟着突然间就对着陈望和爆发怒：“你也是天天看我在这里做事，也不会帮着忙，更不会让他们来帮我做，要你有什么用啊？这辈子最错的就是嫁给你。”嘿，一嫂、二嫂、三嫂怎么突然间都爆发了？看来爸这一次真的是做过头了。爸这些天真的跟抽风了似的，两个嫂子嫁到我们家里来都没怎么做过事，你说会不会爆发？演戏呢，没看出来吗？两人一愣，这才反应过来，还能这样玩？我也要玩，要不然咱们也吵一架。咱们吵有什么用？人家是两夫妻。说起这个，到现在为止爸都没见过雅琴父母，你说我跟他结婚的事情怎么办呀？陈望月和陈望秀都没开口，等着看热闹。陈望林匆匆忙忙找到陈阳的时候，陈阳正在钟云山家的老房子看火，而且钟云山也在那里。爸，你还在这里做什么呀？赶紧回家！彩娥跟望景生了个气，带着孩子走了，说回娘家。他生气回娘家，打架了没有？没打架，就是吵了一架，然后把孩子都抱走了。哦，那不管他。你不着急啊？以前他们家出现点什么事情，陈阳都急得团团转，生怕闹出个什么矛盾。现在倒好，儿媳妇都回娘家了，竟然一点都不着急，这跟他的表现不符啊！呵呵，都多大的人了，自己做什么事情还不清楚吗？还要我去教他们怎么做？那他们之前那些日子都白活了吗？爱走就走吧，懒得管他。他这么一走，我还精进一点，要不然把之前单位分给我的房子给装修一下。还没等他说完，钟云山已经摇头否决了。你真是闲的呀！那房子你装修来干嘛？前后左右全都是你以前的同事，你现在跟你们厂长搞成那样的关系，说不定去那边住还能看到他呢。你难道天天对着他呀？是啊，你说的倒是，他们那些嘴脸我是一点都不想看了。看父亲这个不着急的样子，陈望林反倒是着急。爸，是彩娥走了。没死就行，你先回去吧，我跟你钟叔在这里聊会天。看父亲是真的不着急，陈望林没有办法，只能匆匆忙忙又从这边离开。望林看不出来他们在演戏。我的女儿脾气好，性格好，心也好，这是一下子急眼了就没注意。望林这孩子确实好，我跟你说，你其他那些人我压根就不羡慕，但是望林我是真羡慕，从小到大看着长大的，小的时候那么小就会帮你们做饭，一起带弟弟妹妹了。不过跟他们住在一起确实没什么劲，我想要不然住开一点。买房子？陈阳笑了笑，但是心中一动，不是不能买，而且还能买地皮呢，毕竟这可是阳城啊，以后这个城市将会爆发性的扩张，土地将是最贵的。之后再说吧。你这么多货，在这里花了5000块钱，难道就一点都不着急？到时候要是这些货卖不出去怎么办？虽然说现在5000块钱对你来说不算什么大事情，但这是冤枉钱。再说了，5000块钱也不少啦。你就放心吧，到时候我那店开业，生意肯定好。那行，我等着。晚上9点半左右，陈阳终于回到了家里，不过刚刚回去就看到2个儿子一起拦在他的面前，跟着竟然同时哭起来。爸，彩娥走了。爸，海凤也走了。爸，你这是干什么？你不是说他们2个走了吗？我就给他们准备棺材啊！人死入土为安，咱们得快点办。马上都说过年的事情了，总不能拖到过年吧？我马上去订棺材，我给他们订好点的。陈望景跟陈望和的脸都白了。不是这个走，是他回娘家了。那真的是太可惜了。爸，彩娥走了。爸，海凤也走了。爸，你这是干什么？你不是说他们2个走了吗？我就给他们准备棺材。人死入土为安，咱们得快点办。马上都说过年的事情了，总不能拖到过年吧？我马上去订棺材，我给他们订好点的。陈望景跟陈望和的脸都白了。不是这个走，是他回娘家了。那真的是太可惜了。陈望和陈望景都懵逼了。你这是什么意思？他们没死你还可惜？
爸，他带着永清走了。带走了就带走了，没什么大不了的。行了，别吵我了，困死我了，我得去睡觉。陈阳压根不跟两个儿子多说什么，进去洗澡睡觉了。陈望景和陈望和两人都懵逼了，怎么我的媳妇跑了，你一点都不着急呢？这他怎么这样啊？是啊，他怎么这样啊？他之前不是这样的呀。然而陈阳不管那么多，刚打算睡觉，陈望林就带着王佳佳来找他。外公，我两个舅妈都走了，很生气呢。没事，他们爱走就走，走了咱们这边还亲近一点。陈望林听到父亲这么说，一时间不知道说什么了。接下来几天我要去走一下市场，给你找一些供应商。什么供应商？咱们光卖零食肯定不行啊，还得卖一些其他的东西。你忘了咱们的店叫做便利店吗？这就是要给附近居住的人一点便利，所以咱们的产品什么都要，从柴米油盐这些东西，再加咱们小孩子的零食以及一些常用的工具都要有，目的就是方便附近的居民，等他们想买东西都会到我们那里来，会养成习惯，这样咱们生意才能做好啊。我以为就卖零食呢。没关系，接下来我会去寻找供应商，你就不用管了，你还是盯着装修。就担心彩娥和海凤。你就不用担心了，你看不出来人家演戏给我看吗？看自己这傻女儿还在想着这件事情，陈阳也有些无奈，只能把这句话说出来。陈望林一愣，睁大着眼睛不敢相信地看着父亲。赶紧去睡觉吧，我也困了。陈望林没有办法，只能抱起王佳佳回自己房间睡觉去了。第二天，当陈阳起来的时候，发现院子里其他人全都不见了，不过陈望林似乎准备着做早餐。别做了，咱们出去吃。好嘞，咱们出去吃早餐。等会吃完早餐，你们就去那边看装修，我去找供应商。好的爸。另外一边，陈望景也匆匆忙忙去找自己老婆了。当他进去的时候，就看到丈母娘叶慧非常不满的态度，而且说话夹枪带棒。哼，现在跑过来有什么用？你看看你家里都成了什么样子了？你爸有做为人父母的样子吗？怎么样，爸是不是求着我们赶紧回去？他肯定想见他的大孙子了。之前陈阳每次下班就喜欢抱抱陈永清，他可是记得清清楚楚。不对，爸压根就没在乎他，都没过问这件事情。我跟他说，他都没反应，说走了就走了。什么？怎么会这样？他是真没有把我们当成一回事情是吧？永清还是他的嫡长孙呢，他怎么这样子？他这个做父亲的一点都不在乎是吧？太没有责任心了。什么？不接回去？陈望景，当初让彩娥嫁给你的时候是怎么跟我说的？不会让彩娥在你们家受半点委屈。你看看你现在做的事情，你爸跟个疯子一样，你也不知道去拦一下他。现在把我们家彩娥都逼回家里来了，有你们这么做事的吗？妈，我已经在跟我爸商量了，你不用着急，他肯定着急，只不过没表现出来。我不管，你们家还欠我的呢。当初说好给大勇安排好工作，你看看你爸现在安排个屁呀！他连纺织厂都带不下去了，就他现在这个样子，养得起你们一家人吗？不行，哪天我要上门好好骂骂你爸。妈，你别去我们家了，我爸现在不知道抽什么风，牛逼哄哄的，你别去招他。谁说我不能去？我告诉你，我还真非得去找他麻烦。有他这么做事的吗？让他家帮我们一点忙，屁都不帮。现在还把我女儿赶回家里来了。你回去问问你爸，是不是真不想让你们小两口过下去？他只要说一个不字，那行，我们家彩娥就不回去了。咱们家彩娥年轻漂亮，又不是嫁不出去，现在要放到外面去，不知道多少男的想要娶她了。是，我知道，我回去肯定跟我爸说。彩娥，要不然你先跟我回去吧，我感觉爸这一次……我不回去，我现在就不回去，你等着吧，看谁着急。反正无论如何，我这一次绝对不低头。你要么就让你爸过来求我，要么我就不回去。到时候他见不着孙子，我看他跟谁着急去。看着丈母娘跟妻子的这个态度，陈望紧急的不行，却又没有办法。彩娥，我觉得爸这一次跟之前确实有些不一样了，你还是听我一句劝，咱们回家去，回家了再跟爸好好掰扯这件事情。你放心，咱们一起掰扯，能把事情说清楚的。他是什么人，你又不是不知道，这么多年来从来没有真正跟我们反着干，他这一次多半是因为工作不顺心才这样的。我们不跟他一般见识，我们赶紧先回去。你听不懂人话是不是？我不回去。刘彩娥也来了将近，陈望景没有办法，只能匆匆忙忙从这边离开。等他一走，叶慧看向自己的女儿，这个陈阳真发疯了。我也不知道他怎么回事，就感觉自从这个陈望林回到咱们家之后，他爸就跟发了疯似的，对我们也不闻不问，跟他说什么话也都恶言相向，一点都不像之前那样了。意思是你这个大姑子说了什么不好听的话？我也不知道啊，多半是吧。陈望林看着好像是心肠很好，事事俱到，但谁知道真实是个什么样的人呢？我看他多半不是什么好人，是一个绿茶。
哼，改天我得上门好好骂骂陈阳，哪有这么做父母的？经过了3天忙活之后，陈阳基本上将这边该要的品类全部都已经补齐。不过这些天最让他开心的是，刘彩娥跟钟海凤父亲回家，家里少了2个孩子，2个多嘴的女人一下就亲近起来了。他感觉自己几10年都没有这么亲近过。但是他并不清楚，钟海凤和刘彩娥2人已经快要欺诈了。妈，怎么彩娥还一直住在咱们家里呢？每天进进出出那么多开销，她一家2口在这里不得多花吗？你别胡说，你妹妹这是在家里住一段时间。你说陈阳那个老家伙不在纺织厂做事了？是啊，他一向跟纺织厂的厂长合不来，这次肯定是被人家给引走了。也就是因为他工作丢了，所以在家里对我们颐指气使，还对我们很不客气。这个废物东西自己生活的不顺利，还把气撒到你们头上来了。我知道了。说完，刘大勇匆匆忙忙出去了。哥，你去干嘛？我去办事，你别管了。陈阳骑着摩托车正往自己家里回去，没想到突然间从巷子一边闪出来一个人。陈阳吓了一跳，赶紧刹住车。陈阳，你刚刚差点撞我身上来了，知道吧？要不是看在亲戚的面上，你都得赔我钱。你爸死得早，没好好教教你怎么跟人说话，怎么对长辈客气一点，是吧？我不跟你计较，毕竟我也不是你爹，没必要去教你。但是以后看到我最好客气一点。刘大勇大怒，不过当他看着眼前这辆车的时候，双眼发光。你别在我面前拽来拽去的，我也就是看你是长辈，所以我之前一直对你还算客气，这次我也就不跟你要医药费了。不过你这车不错啊，哪买的？我现在手头正缺1辆车呢，我看你这车挺好。你他妈有病是吧？讨钱讨上瘾了？你这是什么态度？我看上你的车那是给你面子，你还跟我在这里拽？我告诉你，我妹妹的事情还没跟你算账呢，你在这里跟我拽什么？你要是把这车给我，我看在这辆车的面子上，可以不跟你计较我妹妹的事情，要不然……你撒了什么玩意？馊玩意，给我滚一边去！陈阳对他们家原本就火大，而且他也知道陈望景这些年赚的钱都跑哪去了，眼看着他竟然敢上前来对自己动手，再也压抑不住怒火。妈的，你竟然敢打我！我他妈……也不知道过了多久，就听到旁边的人笑着开口说：“行了，陈阳，别打了，再打就得把人家打出问题来了。刚刚我都看到了，这是你大儿媳的哥哥是吧？这脑子有病的家伙，我们都认识，是他先跟你动手的。逼完义也不掂量掂量你的身份。各位见笑了，不见笑，该打。这家伙在我们这几条街道也没什么好名声，早就应该这么打他了。再说你再怎么说是长辈吧，哪有他动手打长辈的道理？打死他都不为过。对，要不是有法律在这里罩着，就应该打死他。”陈阳一乐，立刻对着众人道谢，开始传。这里离他家不远，所以彼此也算是邻居，都认识。现在有这么多人看到了，他也不担心。陈阳，你他妈敢打我，你给我等着！听着旁边指指点点的声音，刘大勇脸上也无光，顾不得其他跌跌撞撞加跑。妈，陈阳这个疯子打我啊！你看他把我打成什么样子了？你要替我报仇啊！天杀的陈阳啊，怎么把我儿子打成了这个样子啊？刘彩娥看到自己哥哥成了这个样子的时候也懵了，这是自己公公打的，她有些不敢相信，又有些惶恐。就是他打我的，妈，我就是去替彩娥说一句公道话，结果他就对我恶言相向，然后先动手把我打成这个样子，这不是欺负咱们家没男人，欺负我爸早死吗？这口气不能忍，太欺负人了。走，去他们老陈家，无论如何，今天这口气一定得出，妈替你要个公道。刘大勇眼神中闪现着一丝狞笑。陈阳，我妈过来了。刘大勇去着陈阳的麻烦，反倒被陈阳揍得鼻青脸肿，急匆匆跑回家找妈妈了。这口气不能忍，太欺负人了。走，去他们老陈家，无论如何，今天这口气一定得出，妈替你要个公道。刘大勇眼神中闪现着一丝狞笑。陈阳，我妈过来了，我妈的战斗力我可是很清楚的，到时候我看你怎么办。一家人怒气冲冲杀向陈阳家里的时候，陈阳家里正在做饭，不过碰上了这种事情，陈阳也没有跟陈望林说，而是安心坐在那边等着吃饭。来千刀的陈阳，你给我滚出来！这声音一出来，陈阳立刻就认出来了，因为自己认识的人中，也就只有这个傻逼女人才是这样尖锐的声音，刻薄到了极点。陈阳，给我出来！别在那里躲着了，你真当我不知道是不是？躲也没用，今天这件事情无论如何你都得给我一个说法。随着他这嗓子下去，整个长隆巷似乎都被惊醒了，许多人纷纷探头出来。哎，这是怎么回事啊？谁知道啦？这不是陈望景的岳母吗？这么凶。对呀，是他岳母，一向都是很凶啊，又不是今天才凶。你们难道忘了？倒是没忘，不过之前也只是说他泼辣，但两家还好吧？你说现在怎么突然间跟陈阳这么说话呢？谁知道吧？肯定是发生了点什么吧。就在周围邻居都在不解纷纷议论的时候，陈阳这个时候施施然走了出来，
走到了一众儿女的面前。他看了一眼对方，就知道叶慧走过来找自己是什么原因。废物东西，还找你妈一起过来找我的麻烦，你他妈怎么不把你那么多后爹也一起找过来了？邻居一听这话，瞬间。陈阳，你怎么知道刘大勇有后爹？当年他们两个结婚的时候，我又不是没听人打听过，毕竟要娶人家的姑娘，也得知道人家家风怎么样嘛。现在看来家风确实不怎么样。陈阳呵呵一笑，转眼之间先给对方扣一顶大帽子。他这也不是无中生有，毕竟这么多年来也会拉扯一双儿女长大。你以为光叶慧一个人就真的能拉扯长大？陈阳，你血口喷人！气势汹汹而来的叶慧准备用自己练了几十年的骂街功夫将陈阳压住，没想到自己刚刚上来，陈阳直接开大招。这他妈怎么玩？我这还没开始呢，你就要直接给秒杀吗？呵呵，别跟我扯什么血口喷人了，我说没说对你自己心里不清楚吗？你当我儿子傻？我也跟他一样傻呀。我今天不是来跟你说这件事情，我告诉你，你把我儿子打成这个样子，这笔账怎么算？还有你把我女儿赶出家门，你这是想要干什么？街坊邻居们，他把我妹妹赶出家门，连孩子都一起赶出来了。我不就是替我妹妹鸣不平过来问他是怎么一回事？结果你猜怎么着？他打我。嘿，刘大勇，你少在这里胡说八道了！当时怎么打的你我都看得清楚，你还跑过去让人家把他刚买的摩托车给你，还去抢人家摩托车，而且是你先动的手，结果陈阳才动手了。我就说嘛，人家陈阳是什么人，咱们不清楚嘛，无端端打你肯定是因为你该打。就是啊，你刘大勇都是附近几条街里有名的二流子，天天跟那些小黄毛混在一起。就你这种人，还说别人欺负你，你不欺负别人，别人都烧高香了。他这一家子都不是什么好人，当妈的出去卖，这做儿子的是黄毛。你谁知道刘彩娥是怎么回事？刘彩娥变了脸色，突然间发现不对劲。你们胡说八道，明明就是陈阳打了我家儿子，把我儿子打成这个样子。打我了，他就是打我了。你过来。陈阳没搭理这对母子，而是对着刘彩娥招手。刘彩娥愣了，不知道为什么就感觉今天的场景很不妙。你来跟大家说说，是我把你赶出去的，还是你自己走的？来，望景你也一起出来说，你们两个自己说说，当着这么多街坊的面好好说一下，到底是我把你们赶出去的，还是你自己走出去的？刘彩娥扭头看了一眼自己的母亲，母亲瞪了她一眼，显然是让她说是陈阳把自己赶出去的。爸，是彩娥自己。是你把我赶出去的。你胡说八道，怎么是爸把你赶出去的呢？明明是你自己带着孩子一起出去的。大家听听啊，是陈阳把我女儿赶出来了，他凭什么把我女儿赶出来？我女儿在这边兢兢业业，勤勤恳恳。行了行了，你别在那里胡说八道了，你女儿哪就兢兢业业、勤勤恳恳了？你真当我们的街坊邻居都是眼睛瞎呀？这一下左右邻居全都突然笑了。你说的你女儿兢兢业业是指她每天早上睡到9点整起床嘛？勤勤恳恳是说她从来不上班，也从来不做家务活，连饭都是陈阳回来做嘛？左右街坊都是住了几十年的人了，大家知根知底。刘彩娥什么样的人，大家心里门清着。随着众人七嘴八舌的说了出来，一时之间充满着欢乐的气氛。来，陈永清，你说是爷爷把你们赶出去的，还是你自己出去了？是我妈妈把我们一起带回到外婆家，不是爷爷赶走了。看看人家小孩子不会说谎，就算是你赶出去的也没毛病。就刘彩娥这个样子，你把她赶出去了就赶出去了呗。你这是娶个祖宗回来供着，娶回来之后就没怎么做过饭给你吃了。你要这个人有什么用啊？要我说赶出去算了。就是啊，每天日上3竿才起床又不上班，陈阳你就拿自己一个人的工资补贴全家呀。对孩子好也不是这么个好法呀。那大家知道为什么只能我拿钱出来给他们用吗？告诉你们吧，我惭愧啊，我生了个没用的废物儿子。你知道他每个月的钱拿来给谁吗？给他老婆。你知道他老婆拿去给谁吗？给他妈。你知道这个废物刘大勇的媳妇是怎么娶来的吗？他娶老婆的钱还是我儿子赚的呢。我他妈辛辛苦苦勤勤恳恳将这几个孩子拉扯大，你看看他们做的事情，自己赚钱给媳妇，媳妇却把他的钱又给了他丈母娘，他自己什么都没落着好，就看着我这个做父亲的在外面风里来雨里去，累死累活给他赚点钱，结果他老婆反手一个说我把他赶出家门，然后他岳母跟他大舅子跑过来上门来找我的麻烦。你们说有这么干的吗？我就说你累成这个样子，原来是这样啊，这也太不是人了吧。都说吸血，吸血哪有吸人家亲家的呀？这个叶慧肯定不是什么好女人，刚刚陈阳说的我还存疑，现在这么一说肯定是这样的。就凭他这样怎么拉扯这2个孩子，肯定男人无数，屁都黑了吧。这也太令人生气了吧。街坊们瞬间就沸腾了，而此时刘彩娥母女终于发现不对劲了。你们别听他胡说八道，赶到这里来找麻烦，是不是不把我们长龙巷放在眼里嘛？
大家还傻站着干嘛呀？不用跟他客气，动手打他呀！跟着谁也没想到，一条人影突然间从外面穿了过来，对着叶慧过去，一巴掌拍在他脸上。众人一个机灵，突然间全都围上去，跟着拳打脚踢往他们家几个人身上招呼过去。你们不要打了，我快要被你们打死了，再不住手我就报警了。这些邻居也真的是太客气了，虽然他们动手了，但是他们却很神奇的避过了刘彩娥跟孩子，只对他母亲跟他哥哥保以老拳。你们别打了！谁的部将这么猛，竟然在这里先行发难，这行事作风有几分自己的味道啊！就在他这么想着的时候，身边来了一个人，发现竟然是钟云山。我先打的，刚刚那个人就是我，我机智不机智？我就说怎么这么眼熟的手法，原来是你小子干的。陈阳无奈，而且知道不能再这么打下去，要不然等会儿真打出事情来可就不妙了。你们别打了，别打了！要不然说陈阳在这边的威信比较高呢。当他一这么开口，那些原本还在动手的人立刻就散了开了，一时之间里面只等着叶慧和刘大人。怎么摔一跤就摔成这个样子了？你们也是我这门前沟沟坎坎多，你们这么摔一跤可是遭罪了。来来来，赶紧回去吧，现在天色都不早了，别等会儿又在半路上给摔了一跤，那可就不妙了。行行行，今天算你狠，你给我等着。等一下，刘彩娥，你刚刚说是我把你赶出去了是吧？今天各位街坊都在这里，陈永金也给我洗刷了罪名，但是我觉得有些事情咱们可以说清楚。我就这么跟你说吧，屏幕前的靓仔靓女早就让我把你们这些白眼狼赶出去了，就你这样的儿媳妇，我他妈是真的不想要了。今天趁着大家都在，你娘家也在，咱们就说清楚，你现在可以管，明天去民政局领离婚证，当着大家的面，现在是我赶你出去。爸，刘彩娥也猛在那边，这事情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不对呀，这怎么搞的呀？他已经傻眼了，事情来到了他完全不敢想象的地步。你在我们家身为儿媳妇，一点事情都不做，竟然还联合娘家把夫家的钱往娘家弄，让屏幕前的屌毛评评理。哦，不对，是屏幕前的靓仔们评评理，让街坊邻居评评理，有这么做事的吗？没有。你看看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你明天可以再去看看评论区，看看有多少靓仔靓女支持我把你赶出去的。就你这样的儿媳妇，搁谁家都不愿意。所以趁现在大家都在这里说得清楚一些，从现在开始你就不是我们家儿媳妇了，以后你爱嫁谁嫁谁。她是我老婆呀，她是我老婆，你怎么能赶她出门呢？你老婆？你看你娶了个什么破玩意？彩娥，快跟爸爸道歉，快一点啊！陈望景原本就是个没主见的性子，要不然这么多年也不会一直被他老婆拿捏，事事压榨他父亲。现在陈阳一硬起来，他就没招了，只能对着刘彩娥开口，积极催他道歉。刘彩娥也傻眼了，没想到玩这一手竟然玩脱线了，事情已经不可控制，而且往他想象不到的方向发展。爸，我不想离婚，我就是咱们家的儿媳妇啊，我跟望景好好的，我离什么婚啊？上集说到刘彩娥一家人气势汹汹来找陈阳的麻烦，结果没想到直接被揍了一顿。爸，我不想离婚，我就是咱们家的儿媳妇啊，我跟望景好好的，我离什么婚啊？不想离婚是吧？也简单，这些年来你拿了多少钱回你娘家，一笔一笔数给我寄回来，拿出去多少你就给我还回来多少。对，应该的。我没用他的钱，我们没用他的钱。叶慧吓得脸色煞白，这几年以来他们家可收了不少钱了，要是现在吐出来哪有钱啊？都让自己的大儿子给花光了。当着这么多街坊的面，赶紧说句话呀，行不行？给个准信，要是不行，明天立刻去离婚。陈阳才不管叶慧在叫什么，只是给刘彩娥施加压力。刘彩娥六神无主，此时已经吓得哭出声来。我不知道，我不知道。你不知道个屁！自己拿了多少钱出去还不知道？你这废物玩意！赶紧走，快点！母子两个很快就消失在夜色之中。他们这一走，刘彩娥又哭成那个样子，倒是让陈阳一时间不好再发难。各位街坊邻居们，多谢大家了，天色也不早了，大家还是赶紧回去吃饭吧。大家呵呵一笑，这才过去。此时陈阳的家里一片肃静。当陈阳爆发出这么惊人的杀伤力之后，他的几个儿女全都脸色惨白，各有心思，似乎准备重新评估一下他们的父亲。其他人不说，最惨的当属于刘彩娥，一时之间发现自己左也不是右也不是，甚至都找不到北了。他这个样子看得陈阳心头一阵火大。你干什么呢？脑子呆掉了是不是？回来做什么都不知道，去做饭啊！还在这里愣着干什么？又想让你大姐做是不是？刘彩娥一个机灵，立刻匆匆忙忙跑进去做饭了。那边陈望和也脸色煞白，突然间想到了一个可能。妈的不行，我现在得赶紧去丈母娘家把老婆孩子接回来，要不然搞成像今天这个样子，谁也下不了台了。我想起来了，我岳父那边叫我去吃饭了，今天晚上就不在家里吃了，你们不用等我，你们自己吃。说完他跌跌撞撞往外面去。爸，他这是想把海凤跟孩子接回来了。你这些弟弟妹妹一个个都是废物东西。爸，跟您比有几个不废物的？你一个人将我们这些姐弟全部拉扯长大成人，你要是换成我们，谁能做得到啊？
其他人做不到，但是我知道你可以。行了，你去盯着他做饭吧。这破手艺做出来的饭是真的不好吃，但不好吃也得给我做。你最近这段时间多费点心，盯着他做饭。老钟别跑啊，今天晚上在我这里吃饭。Tam D， 我肯定得吃啊！今天我可是功臣 ，Tam D 太他妈爽了，老早就看这个破女人不顺眼了。哈哈，还得是自己的朋友办事爽快，这次真是帮了我的大忙。吃完饭之后，两人把筷子一撂，直接从这里出去了。你这次可是把叶慧一家人给收拾了。我看你这几个女儿儿子今天吃饭的时候都不敢大声跟你说话，看起来似乎老实了不少。是老实了不少，不过谁清楚呢？先看一下吧。就得这种硬起来，他们才会怕你，要不然还不是把你当成傻子一样耍呀。就你儿女他们的态度，我是看着不爽，以后就按这样来。要是你想收拾，谁可以叫我一起过来，我肯定帮你啊。山哥哥，阿莲，老陈，我就不跟你多聊了，我还有事就先走了。你小心点啊！你放心吧，我还能不知道吗？陈阳有些无奈，钟云山就这个爱好，自己身为他的发小都不知道怎么劝他。另外一边，钟海凤也听到了陈旺和跟自己说的话。真的，你没骗我吧？我骗你做什么呀？爸那个人你又不是不知道，之前他是对我们好，所以事事都不计较。我感觉他现在似乎有些不按套路出牌了，我都看不出来他接下来要做什么。吃完饭咱们赶紧回去吧，可千万不要让爸恨上咱们，要不然咱们就不好办了。你爸连个建房子的钱都不给你们，他还好意思恨你们？我爸他就是那样的人，反正现在遇上的这种事情，我觉得我们还是要早点回去，要不然我爸发起火来是真的挺吓人的。那有什么可吓人的？也就是你自己胆小怂了而已。就是啊，别回去，我感觉你们家里现在已经不稳定了，指不定什么时候就得分家呢。既然这样，那干脆趁着现在以这个为由头不回家，让你爸赶紧给你们拿钱出来建房子。千万不行，我爸现在脾气大着呢，要是敢这么做，他非得发脾气。他发什么脾气啊？这些不应该是他应该做的事情吗？他还有脸发脾气？我要是做父亲做到他那个样子，我早就不好意思见人了。你做了什么样子？我这小舅子到现在为止都还没娶上媳妇呢，不就是因为你没钱吗？对，反正我不回去，你回去跟他说，要想我回去可以，建房子的钱拿出来，咱们建好房子立刻搬出去，这样一家人也就不会打打闹闹了。陈望和也是一个没用的鬼，眼看着妻子跟岳父岳母都这么说，竟然不敢出声了，只是在心里着急。稍晚一些，他鬼鬼祟祟一个人回到了家里。此时陈阳似乎已经在房间休息了。三哥，你没有把三嫂带回来呢？你干嘛？没有啊，就是问问你，我没看到他们回来，是他们不相信你吗？不会是三嫂又准备跟爸杠上吧？那我们可有戏看了。你少来了，你这是什么心态呢？什么叫你有好戏看？这是咱们家的大事，有你这么想的吗？就等着看咱们家里的这种破事，你觉得有意思吗？嗨哈，关我屁事啊！是你们做的妖，又不是我。陈望虎撇了撇嘴，觉得自己这三哥实在有些无趣，立刻就走了。陈望和松了一口气，刚想回自己房间，没想到父亲出来了。你告诉他一句，要不愿意回来以后就别回来了。不是这个意思，是他说好久没回娘家了，就在娘家待一段时间。爱待多久待多久，跟我在这里装什么啊？不就是想要跟我杠一架吗？行啊，慢慢杠嘛，看我稀不稀罕你们。陈望和心里叫苦，你说我这是造了什么孽啊？怎么现在事情弄到我身上来了？现在可就不好办了。不行，我得想个办法把老婆孩子弄回来，要不然家里指不定又得出什么大事。可能是这一次爆发了这种事情，接下来这几天时间，陈阳的这些儿女都很老实，也没有作妖。便利店这边也是前2天就装修完了，这2天陈阳叫上钟云山一起帮忙，把货都摆上了。现在这摆着就像样子了。是啊，现在可算是像样子了。明天咱们正式开业，明天我会一起过来卖货，到时候你跟着我一起，我教你怎么做这些事情，以后就是你自己独挑大梁了。爸也没这么多时间在这里看着你卖货，所以都得靠你自己。就算是咱们能请人，他们也是辅助而已，最终还得是靠自己，明白没有？好的爸。爸，回家吃饭了。我们不回去吃了，你回去吃吧。彩娥都已经把饭做好了。做好了就做好了呗，家里没人吗？你就带着他们吃就行了呗。陈望景不敢再多说，灰溜溜的回去了。老钟，今天你帮了我这么大的忙，我请你吃个饭。我就说嘛，你这才像样子。走，咱们吃饭。于是陈阳带着钟云山和陈望林母女去附近的馆子吃饭。陈望景一个人回到了家里。他们呢？他让咱们吃，看样子他是带着大姐和钟叔一起去下馆子了。刘彩娥在这里过了几天胆战心惊的日子，生怕自己的公公找自己的麻烦，没想到这几天下来竟然没遭遇这样的事情。这几天就放松下来，
现在一听这话，立刻就有些生气。哼，天天让我做饭吃，现在做好了他又不回来吃，他这是想要干什么呀？你可别说了，别让我爸听到了，要不然爸又得不高兴了。他有什么不高兴的？天天都是我在家里做饭，做好了他就光吃就行了。刘彩娥又开始原形毕露，人就是这样，性格是很难改变的。几天没挨骂，刘彩娥这不又原形毕露了吗？哼，爱吃不吃，咱们赶紧自己吃，懒得搭理他们。没多久，几兄妹一起开始吃饭。我看那家店已经装修好了，爸他们就在那里摆货了，说明天就要开业了。这就弄好了？现在弄得怎么样？之前我看弄的都挺好的。对，你看装修的怎么样？装修的挺好的，感觉很现代啊，咱们都没怎么见过那样的小卖部。切，小卖部能赚几个钱啊？你爸这就把老本弄出来花了，你看吧，用不了多久这老本就没了，全赔光了。二嫂说的对呀，到时候我看你们谁都别想从爸那里拿到钱了，到时候全亏完了。你们这些兄弟姐妹也是，都这样的程度就不会想着去阻止他，到时候把钱给败没了，我看你们怎么办？他不是明天开业吗？咱们一起去看看那边的情况呗，看看他到底能不能行。要是不能行，咱们到时候可以好好的去嘲笑一下他们，顺便从爸那里弄点钱，要不然全都得让大姐一个人败完了。对，确实是这么个理。一时间，这几个兄弟姐妹达成了统一的意见。第二天早上，陈阳和陈望林刚来到店里，钟云山也过来了。你怎么又跑过来了？你们的店开业啊，我怎么都得过来表示一下吧，光就看着你们开业，那可怎么行啊？行，多谢你有心了。咱们是老朋友嘛，说这话干嘛？这不生分了吗？你不是说咱们得去魔豆那边发大财吗？我一直等着这个机会呢，现在差不多到时间了吧？差不多了，这不今天看看我们这边开业怎么样？搞定了这边的事情，咱们就可以动身了。你放心吧，我发财还能少了你吗？你表哥那边最近有没有什么动静？靠表哥的意思是，年前可能他们海关仓库那边不会再放货出来了，得过完年之后，让咱们先等着，有好东西一定会先告诉我们。我知道了，你多跟你表哥联系一下，这可是我们的财神爷。是呀，财神爷。毕竟短短时间身价几十万，全都是靠他表哥给他们提供这样的货，要不然他们哪能有这样的身家呢？财神爷也没这么爽快。行了，你们先在里面吧，我去再弄个东西。你还要做什么呢？咱们开业得搞点活动才能吸引人流啊！我想个办法，你们不用管了，就在里面看着吧。没多久，陈阳就拿了个架子进来，上面还有字，全部8折，而且只要今天进来消费就送进口零食。刚刚开业，要吸引一点人进来，肯定得弄出一些优惠，把大家吸引进来，让他们知道我们这边是做什么的，以及有什么样的产品，以后他们就会养成习惯。两人恍然大悟，终于算是稍微明白了一些。行了，来挑选一些可以送的礼品，把这些东西搬到外面去，要一眼让大家看得到我们送的东西。记住了，只要进店买东西就能送，不管他是买1块的东西还是5毛的东西。行。陈阳将这些东西搬到外面最显眼的地方，用柜子放着。办好这一切之后，眼看着差不多到时间了，陈阳又拿出了鞭炮往街道上面扔。一时间，整个街道大街小巷全都是鞭炮的声音，同样的引起了无数人的好奇，不少人往这边看，这就是效果。同时，远处除了要上学的陈望秀之外，其他的都在那边看着。你们觉得这店会有生意吗？这破店能有什么生意？要是有生意，我他妈把脑袋割下来当球踢。就在他说完之后，没想到老板，你们这里是进口的零食吗？对啊，你看看我这些巧克力，什么都是进口的。还真的是，你这怎么卖呀？这样一份是10块钱。那行，给我来5份。一时间，有不少人都跑到这里来买东西。怎么会这样？就是卖一些零食而已，怎么会这么火爆？是啊，怎么会这么火爆？几兄妹急得团团转的同时，更让他们感觉到难以接受。老陈，你这眼光也太毒辣了吧！我压根都没想到你生意能这么好啊！我他妈是来顶你的，现在我真的想顶你个肺了，变成我在这里打义工了。有这功夫，我不如在那个小少妇身上用一下不好吗？现在陪你在这里搞这些，真的是亏本都亏死了。然后陈望林更是高兴的不行，他万万没想到父亲给自己的生意竟然这么好做，一时间既高兴又忙碌，还忍不住扭头看了一眼父亲。好好学着，以后可能就得你自己一个人在这里了。我跟你钟叔哪有时间在这里，所以你自己看着点。爸，你放心。你们这些兄弟姐妹中，我最放心的就是你了。赶紧动手吧，你看着咱们做生意，该要怎么做的，你得学着点。好，我向你学习。一上午简直就忙疯了，而且似乎还非常有口口相传的效果。这么忙了一上午，到了中午吃饭的时候，人少了不少。你跟钟叔去吃饭吧，今天钟叔可是帮了咱们大忙了。
你把佳佳也带过去，吃完给我带一份吃的回来就行了。咱们这店肯定不可能就这样打烊。行，那我跟你中叔去吃饭，等会我给你打回来。佳佳，跟我们一起去吃饭。至于另外一户，他的儿女们早就已经带着惊叹回家去，同时他们的心里痒得不行。陈阳的这些儿女看到父亲给大姐开的店生意那么好，心里都在盘算起来。就是卖一些零食而已，怎么会这么火爆？是啊，怎么会这么火爆？老陈，我得佩服你的眼光啊！那5000块钱，按你这样做，只怕用不了多久就能赚回来。你这脑子咋这么好用呢？当时我表哥跟我说的时候，我都说这玩意有什么用，没想到你一下子开了个店整起来了。那5000块钱货，你能卖多少钱啊？这个我还真难说，但是我现在可以确定，一定能赚钱，而且能挣不少钱。旺林碰到你还真的是什么都不用担心了，你一个人就给他解决了。不过你现在给旺林开了这么一家店，你其他那些儿女服不服气啊？别到时候他们又给你整幺儿子出来，到时候你可就有的烦了。你说的这确实是个问题，不过我心里有数，你就不用担心了。外公，钟爷爷，这饭好好吃，好香啊！等会这个菜一定要给我妈妈带过去，还有这个都好吃。到时候都给他带一点回去。其他的不说，你们家旺林真会带小孩，你看看佳佳多听他的话，还会小年纪替妈妈着想，挺不错的。比我会教小孩。你也别这么说，你好歹还有个旺林这么乖巧呢。也就是他了，要不然我这老脸都不知道往哪放。两大一小赶紧吃完饭，跟着匆匆忙忙打了点饭菜回去。妈妈，这是外公给你打回来的饭菜，你赶紧吃吧，还热着呢，可好吃了。我跟钟爷爷都吃得好开心。你赶紧吃饭吧，我来看店。陈旺林没再客气，肚子也确实饿了，于是赶紧匆匆忙忙填饱肚子。老钟，你也回去吧。我现在回去好吗？你给我装什么？有什么不好的？你这身子虚成什么样子了？赶紧回去吧，这么忙一会就不行了，我看着都替你害怕。你他妈别天天把这些心思放在不正经的事情上，你要养精蓄锐，咱们马上要去发大财了，给我精神点。你胡说八道什么呢？还在孩子面前败坏我名声。行了，那我回去休息了，有事再找我啊。说完，钟云山一溜烟跑了。你可能还得再找2个人，以现在这样的生意来说，你最起码还得找2个人。今天是开业，咱们有开业大酬宾，所以咱们的生意比平常时间要好一些。等过了今天之后，肯定没那么好，但是据我猜测也差不了多远，就算差也不会很冷清。刚刚那些人我还特意跟他们聊了一会儿，有相当一部分人其实就喜欢这东西，我们这算是精准的找到了他们的需求，之后的客户群就会比较稳定，但不会形成这样让人一时间招呼不了的状态。所以你要招2个人替自己分担一下情况。我们可以早上大概9点整到10点整开门，然后营业到晚上9点左右，这样一天12个小时，可以在一早一晚让他们错开一点时间。就比如说有1个人早一点上班，有1个人呢就晚一点上班，但是他会晚一点下班。好，我明天就开始去招人。人应该好招，普通工资就行，不用给的太高，毕竟这也不是什么技术性的工作。陈旺林点点头。这么忙活一天之后，父女2个人在晚上特意清点了一下今天的金额。爸，今天竟然卖了1300多块钱。不奇怪，我们这一天卖了1300多块钱，其实不算高。按我的预测，后面咱们最起码一天能稳定在大几百块钱。你好好经营这一家就是了，爸不能让你飞黄腾达。但是这么一家店，你这么做下去，养活自己总归是没问题的。好了，把店门给锁了，咱们打烊了。爸，你看。这可把孩子给累着了。你时刻关注着生意，旁边的铺子还是空的。要是咱们这边生意继续这么好下去抽空，你可以把旁边的铺子也给租下来。一方面可以做咱们的仓库，另外一方面可以隔一个房间出来以后，你可以在这边做饭，也可以在这里弄个休息的房间。这样以后佳佳跟着你在这里，也可以有个休息的场所。爸，那你什么时候去魔都？这2天吧。最迟后天，最早明天，不过应该是后天过去，我得先准备一下。不过哪怕我明天没去这个店，也不会再过来了，得你自己看着。我知道。没多久，一家3口回到家里。不过这一次等他们到家之后，发现这一家倒没有睡觉，不少人就在外面。爸，我们来谈一件事情。对的，我们父子谈非常重要的事情。要谈的话我也来。陈阳看了他们一眼，突然间一笑，似乎想到了些什么。他就是如来佛祖。眼前这些孙悟空压根就逃不出他的手掌。有什么话赶紧说，没看到我忙到现在吗？爸，你给大姐开的那家店，我们大家都已经看到了，生意确实好，我们看着都觉得有些不可思议。
我们的意思就是，你替大姐着想了这么多，是不是也替我们想一想？毕竟我们也是你的孩子。特别是我跟老三现在结婚这么久，大家还住在一起，生活中有很多不方便的东西。我们两兄弟的意思都是，要是有钱，咱们就去外面建房子。咱们家不是还有宅基地吗？只要你出钱，我们就建房，到时候分开住一些，咱们大家都住得舒服。你说对不对？对，我跟二哥的意思都是这样，这样大家都能过得更舒服一些，相信你也更舒服一些。要不然现在这段时间大家住在这里都不舒服。听你们这个意思，刚刚你们的意思是说住在咱们家里，你们不舒服了？兄弟两个突然间一呆，反应过来自己这话说的是会有些不大妥当。不，我没有说咱们家这么多人住在一起不舒服的意思，我的意思是咱们家现在人太多了，聚在一起可能没那么方便。要是咱们建的房子住得稍微远一些，那大家不就是住得更舒服了吗？对，我也是这个意思。可以啊，你们要建房我没意见，有个几千块钱，我们应该就差不多了。几千块钱就够了？那你们兄弟两个工作了这么多年，确实是应该存够这些钱了。那你们去建吧。兄弟两个再次傻眼了。我们现在哪有这个钱呢？这不是找您要吗？要是我们有钱的话，早就动手了，还至于跟您说吗？然后问我要钱。对了，刘彩娥。随着他这一嗓子吼出去，刘彩娥从里面走了出来，脸上有些不安地看着眼前的公公。你们夫妻两个将不少钱弄回你娘家，现在该到还的时候就得还了吧？你们不是想建房子吗？叫你哥把那些钱给吐出来，就算不够建房子，应该也差不了太远了。刘彩娥的脸色一变，没想到这种事情又弄到自己身上来了。你怎么能扯着这件事情不放呢？我那不是。什么叫我扯着这件事情不放？我告诉你，拿了他的钱就该还，还不了你有什么资格问我要钱？我欠你来怎么样？还有你这个废物玩意也是，有本事压榨你父亲，没本事把给出去的钱拿回来，是不是？我生你要有什么用啊？还问我要钱建房子？就你这个样子还建个屁！把钱给我拿回来，要是不拿回来，想都别想。陈阳又看上了陈望。爸，我那些钱。你那些钱不就是你那个媳妇吃喝玩乐给完没了吗？老婆都不回来，你还建什么房子？建个屁！撂下这两句狠话之后，陈阳回自己房间去了。这不就逮着我欺负吗？老婆，要不然就让你哥跟你妈先把钱还给咱们吧。这么多年来，确实有不少钱弄到他们手上去了，拿回来还能帮扶咱们一把。你还是不是个男人？被你爸这么一说，立刻就问我要钱。你孝敬自己的丈母娘不是应该的吗？你怎么还好意思拿这个钱呢？你还是不是个男的？你怎么这么小气啊？跟你爸一个样。说完，刘彩娥进了自己家里房间，似乎不想再跟他多说一句。陈望景立刻屁都不敢放一个，无比尴尬。原本陈阳还想多等个一天再准备一下，可现在看这样的情景，二话没说就下定了决心，明天就去魔都。陈阳给大女儿开了一家店，其他儿女看到后开始在打他的主意，所以决定马上去魔都。第二天一大早，陈阳就起床收拾了包，而且直接奔着钟云山家去。真就现在出发？赶紧收拾一下，咱马上出发，早点到那边去，咱们也有点充裕的时间。他看了一眼陈阳，发现陈阳竟然还背着包，这是说真的，这才去收拾了2套衣服，跟着他一起出来。你跟你家望玲说了吗？说了，刚刚还跟他一起吃了一个早饭。把事情交代好之后，我就出发了。赶紧吧，咱们去车站里买车票，马上出发。大哥，咱们还没弄清楚到底做什么生意呢，你现在就带我过去，总得跟我说了吧？买个卧铺，咱们好好聊聊。这才行。从这里赶往魔都需要差不多1天的时间，对于经历过21世纪提速的陈阳来说，这个年代的火车是真的慢。男人除了在床上之外都喜欢快，不过好在卧铺整个小房间就只有他们2个人，倒是可以在那里面放心大胆聊天。老陈，你现在该跟我说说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咱们做什么生意？你知道魔都那边要筹备股市吧？股市？什么股市？我不知道。陈阳有些无奈，但很快也反应过来，这年月一般人哪知道股市啊？毕竟接下来才是真正股市开始的时候，眼前自己的发小不懂也很正常。现在是92年的1月份，我看到了报纸，说是从1月19到2月1号这10天时间是魔都股市的认购证发售的时间，在这期间咱们可以去买认购证。买来干什么？有了认购证，咱们才可以去抽签买股票。这有什么用？有了股市认购证就可以去抽签，抽中了签就可以去认购新股票。如果咱们的股票涨了，我们就能涨，就能赚钱，明白意思吗？钟云山点点头，但其实并不是很懂，直觉告诉他自己跟着发小赚钱就行了，问那么多做什么呢？那咱们认购几张？多少钱一张啊？刚发行的时候我记得是30块钱吧。30块钱，那也不便宜啊，咱们真要认购吗？
废话，到了那里你听我的就行了。咱们每人出个3万块钱，拿6万块钱出来。6万块钱，那能认购1、2千份了。咱们要这么多干什么呀？钟云山让他这句话震着了，惊愕看着发小，总感觉哪里不对劲。你听我的就行了。到了那里先取钱，先把这个认购证拿了。认购证拿了之后，我们再买股票。陈阳依稀记得，除了当时认购证本身会价值暴涨之外，特别是在黑市里，一张认购证卖到1000块钱，而且当时新股上市，有些股票拉升的非常厉害，有人甚至在那个股市里赚到了100倍的报酬。现在的陈阳只需要复制对方的操作就行。第一件事情就是先大量买进认购证，其次则是买新股，而且他知道哪几只股后面暴涨的特别厉害。1天之后，他们终于安全到达魔都。作为东方顶级大城市，哪怕在这个年月，魔都的城市规模依旧比羊城大。之前只是听人家说魔都很繁华，说这里有钱人多，现在看来果然是这样的。你说他们这里这么多人，漂亮的小少妇是不是更多？那我的目标是不是也更多？大哥，你能不能别老想着你那些小少妇什么的，想想正经事情好不好？咱们就是来赚钱，不是来认识小少妇的。赚了钱之后，害怕没小少妇来整你吗？你说的对，向你学习。不过便在此时，突然间旁边竟然有一个穿着旗袍的小少妇经过，鞋跟踩在地上咯咯奏响，同时还传来小少妇那温柔的发嗲的声音。钟云山眼睛一用，突然间浑身一个激灵，一个颤抖。卧槽，这就已经爽了。陈阳一脸蛋疼，觉得自己是不是不应该把他叫过来。现在离着真正开始还有1个多星期，所以他们需要的是在这里先租个地方住下来。我告诉你，我们这里可是市中心，你们没见过吧？你们乡窝宁很正常的。谁是乡下人啊？我没说你捞仔都算好了，你竟然说我是乡下人。那我又没说错的吗？除了咱们魔都是乡窝宁，我说你乡下的，你怎么还不乐意呢？我又没说错。钟云山气得不行，好比屏幕前的你千里迢迢跑到广东，就为了听一声靓仔，结果上来就一句屌毛。行了，就别纠结这个乡不乡下人了，房子给我们看一下吧。那我这2楼可好了，2居室还有个厅，还有个卫生间，很符合你们2个人一起住的。我这价钱也不算贵，1个月就120块钱。怎么这么贵？你还不贵呢？小半个月工资都没了。咱们这里是市中心吗？不一样的，而且我这是2房120，我这算是便宜的啦。你们要不要吗？你们不要的话，我就租给别人了。我这边的房子很好租的呢。行，120，我们先租1个月。你看看这位兄弟就会做生意吗？多爽快啊！哎，你们跑到这里来是做什么的吗？可以跟我说说呀。我们是来炒股的。炒股？哈哈哈！哎呦，你这人可真的好笑哎，还炒股了？是不是那个什么股票认购证啊？你们还真信这个呀？那东西谁都不知道是真是假啊，你们还真去炒股啊？原本陈阳想拦住钟云山，让他不要说自己的来意，不过现在钟云山说出来了，拦都拦不及。我好心告诉你我做什么，你怎么还嘲笑起我来了？这东西能赚钱的，他说的。哎呀，我不是嘲笑你们的乐，我就是提醒一下你们，我们本地人什么东西没见过啊？全国最先进的东西都在我们这边吗？这些东西我们都见过的啦。我觉得你们就不要想这么好的事情，真的，咱们赚点钱都不容易，别玩了，你玩不过他们的。我听说你们那边改革开放搞得挺好累，你们倒不如就在那里开工厂，干什么活都不挺好吗？跑这里来玩这个做什么？多谢了，我们自己心里有数。你们还不乐意听？我们本地人什么东西没见过？你要知道，全国最好最先进的东西都在我们这里。陈阳实在是忍不住了，于是赶紧客气请他出去。房东没办法，把钥匙给了人家，自己就出去了。出去之后还不忘回看了一眼，非常不爽，说：不识好人心，我好心好意告诉你们这些，竟然还不理我，别到时候1个月就夹着尾巴逃跑了。这女人一出去，两人都对视了一眼，终于感觉到了一阵轻松，实在是招惹不起。他们都这么有自信的嘛，什么都乡下人。老钟，不是我说你啊，都几十岁的人了，还在意这些乡下不乡下人的说法吗？你管他什么人呢？能挣到钱的就是人上人，管他那么多。咱们到了这里就准备着赚钱吧。对，咱们赚钱，到时候拿钱用这个女的闭嘴。你不是拿钱让她张嘴吗？我是这么没审美的人吗？你看看她长得，我看不上眼。哈哈，好好休息一下，明天咱们做个发财的计划。好，咱们发财。休息了一晚上之后，第2天早上起来，在附近吃了的早餐，钟云山就有些急不可耐。老陈，来好好说一下你的发财计划是怎么样的。现在咱们可以开始动手了，毕竟早先做好准备，咱们就早一点放心。
行，咱们回租房那里好好的对一下流程。好啊，好啊，走吧。重生回来的陈阳凭着上一世的记忆，带着发小来到魔都，准备大干一场。到时候你去这几家银行，这几家银行网点对你来说比较好拿下，所以我派你去。记住了，他们银行有多少，咱们就买多少。你这话说的这么豪横，30块钱一份，1000份那就是3万块钱。之前我想的是咱们每人出个3万块钱，可是我后来想了一下，觉得咱们把所有的钱都拿出来投到这里来。你疯了吧？所有钱都拿出来？你不信我吗？老钟，你要有这样的想法，我们就算是这一次亏了，也不过就是继续回去跟你老表合作，到时候咱们还能把钱赚回来。可这是千载难逢的机会，要是我们这一把真的压过去了，咱们这几十万弄过去，甚至有可能给咱们带来超过1000万的回报。1000万？老陈，你可不要勾引我啊！你这话太不靠谱了吧？1000万？现在谁身价有1000万？你就信不信我吧？我不是不相信你，我是觉得太冒险了呀。老陈，我还是出30万吧。我身上还剩下几万块钱，我得留点老本，以后哪怕是跟我老表做生意，咱们也得有了本才行啊。钟云山身上确实还留有一点钱，但这30万确实已经是他的极限了。也就是说，钟云山真的听了他的话，什么兄弟能做到这种地步啊？还得是他才行。你放心，在认购证这方面我也出30万，咱们2个人总共出60万，以后咱们分成也是55分成，我手里多留几万块钱做生意。老陈，这2月4号咱们都得过年了，我们总还得回去过年吧？我们在这里待一段时间，尽量把能弄到的东西弄到手，然后咱们就回家过年。过完年大概3月份左右，我们就回来抽签认购新股。说到这里，陈阳的脸上都是笑意，这才是他真正发赚钱的机会。不过他记得有好几个超级大股票，比如说有名的豫园商城是在5月份开始上市，也就是说真正赚钱的是那个时候。这期间他就得好好从李正明那里多赚点钱，回来才有钱投入去买新股啊。那就这么定了，明天我带你去各个地方转一下，让你了解清楚哪些网点有东西卖，到时候你就去我说的地方买。记住了，他那里有多少，咱们就买多少，直到买完咱们的预算。好，接下来的时间，陈阳就带着他满城找网点，一方面既是找网点，也是带他在这里溜达一下。我去这些网点，那你呢？我去3大券商那边买，那边有最多的认购证。行，我知道了。这么过了几天之后，眼看着马上就要到日子了。这一天，两人疲惫地回到出租房，没想到房东竟然也来了。来，你来。哎，你这个朋友说话不听劝，我都懒得跟他说。我跟你说一下。那你说。你上次跟我说的不会是开玩笑吧？我们就是玩玩。那我劝你别玩了，我上面有人就在做这个呢。他告诉我这玩意肯定的亏，你好歹是我这里的租客，我也想着你在我这里多住一段时间，咱们赚钱都不容易。把钱存在手里是最好的方法，你们2个就别再玩这个了，好好的吧。虽然对方给了自己一个错误的建议，但是从陈阳的角度上来说，还是感谢他。一个陌生人能在这样的环境下劝自己不要去做某件事情，还是比较难得。多谢房东告知，你放心吧，我心里有数。嘿，你这个香蜗宁怎么还听不进去话呢？你爱玩自己玩去吧，到时候亏本了不要在我这里喊冤啊，这可不关我的事情。我也就是好心好意提醒你一声，你这人还不是好人心呢。桃姐，这就是准备去买认购证的傻子，这些外地人还真是好笑，以为能发财呢？能发财的机会轮得着他们吗？肯定是咱们先发财呀！你还去劝他，你搭理他干嘛？让他摔几个跟头不就行了吗？这些小赤佬。哎呀，老金，这就不关你的事情了，再怎么说都是我的租客，你在这里多什么嘴啊？桃姐，我不是这么个意思，你这不是好心好意警告他们吗？他们都不听。这是我的事情，跟你没多大关系，你就不用操我的心了，你还是想想你自己吧。是不是那个臭女人又在那里劝我们不要去做这门生意啊？说话也别这么难听，什么臭女人不臭女人的，人家也是好心。他好心个屁，这家伙就不是什么好人。你就这么介意他说咱们是乡下人啊？其实倒也没有，主要是他长得不好看。行了行了，赶紧睡觉吧，明天起来之后咱们就得干大事了。按我说的，明天你去那些地方开始购买认购证，记住了，那是咱们的命啊，你一定要给我把这些东西给弄好了，到时候出了什么问题，我是要找你算账的。你放心，咱们不是都已经买好了皮箱吗？到时候把认购证买好放在那里边就行了。我只是提醒你。行了，明天呢咱们就正式开始了。明天要不要早一点起来去排队？不用排队，排什么队？去买的人应该不多。那就行了，我们就正常时间起来。虽然是正常时间起来，但是也不能起得太晚，所以他们还是在众人上班的时候就已经起来了。洗漱之后，两人一起出去，而且提上了皮箱。
桃姐，你看看他们这2个人这像模像样的，不会是真想着去那边买股票认购证吧？魔都的骗局就能骗到这外地的小赤佬啊，骗不到咱们本地人了。我们本地人还是更聪明一些。你爱看自己看，别叫我看，有什么好看的？你妈生你的时候都没叫我看。老金讨了一个没趣，讪讪的不敢说话，真是劝都劝不住要死的鬼。出去这边之后，两人分道扬镳，按之前陈阳跟他说好的，两人去各自预定好的地方买股市认购证。60万块钱，陈阳拿了42万，另外一边的钟云山拿了18万。在90年代，陈阳两兄弟提着60万的巨款到魔都去买股票认购证，这做法实在是太疯狂了。先生，请问您是要买股票认购证吗？我们这个是刚刚发行。对，我要买股票认购证。先生，我问一下，这是全部都用来买股票认购证吗？没错。会员快疯了，没见过这么豪横的。很快，里面的经理匆匆忙忙出来了，将他领到里面去。这是大客户，自然有更高级的规格来接待。所有全部买股票认购？对，准确的说，我这里是42万，你们的股市认购证是30块钱一份，那我这里就能买上14000份。好，我们清点一下。忙活了一段时间之后，42万现金终于点齐全。陈先生，我们这里全部都是连号的，您知道我们的流程吧？连号认购证中签概率有加成。多谢王经理。王经理，那就这么定了。哎，好，你慢走，以后关注一下这边，毕竟这么大的事情中签了，也是我们这边的好事。陈阳笑着点头，很快从这边离开。等到陈阳回到出租房那里，发现桃姐竟然也站在那边。你买了多少钱的股票认购证？不多，我就买了1万块钱玩。你们还真有钱啊！到底是改革开放的先锋地，1万块钱随便玩玩，这种话你也是能说得出口。便在此时，钟云山也回来了。你花了多少钱买？18万。你花18万，你还真能吹牛逼，你怎么不上天呢？桃姐压根就没信他的话，鄙视的看了他一眼，扭头走了。这把钟云山气得不行，立刻就想要跟他干两句。幸好陈阳一把将他拽住，没好气的训斥他：“你胡说什么？财不外露，你不知道吗？赶紧回去。”60万，这里总共就是2万份。陈阳看了之后非常满意，但是钟云山看到之后却哭笑不得。在他看来，这些已经成了废纸，那可是60万现金啊！现在就换成这种玩意了。休息1天，后天回家，你再联系一下你老表，看他有没有新货出来。上次跟我说应该不太有可能了，咱们先回去再看一下吧。在这里休息了1天之后，1月21号，两人坐上了回阳城的火车。风尘仆仆，在22号终于回到了阳城。太没素质了，谁他妈说我是乡下人？赶紧吃饭，吃饭之后咱们回家，把这些股票认购证放你家里吧，你家里比较安全。我家那些儿女都不省心，指不定哪天帮我把皮箱拖出去，把这些东西给我扔了呢。行，放我家。吃完饭之后，两人直接往钟云山家里奔。此时已经是下午时分了。不过两人刚刚到家，便看到钟云山的老婆梁如匆匆忙忙走了出来。你们回来了，来，吃饭没有？赶紧进来，我给你们做饭吃。梁如，我们吃过了。对了，证明表哥打电话过来了，说有事情要找你。什么时候打的电话？就昨天打的。我说你们2个去魔都了，他说没事让我告诉你，等你回来之后给他打个电话回去。两人对视一眼，心中都有些狂喜，猜出多半又是李正明这边有什么新货，于是把东西放到房间里锁好，嘱咐梁如别乱动，跟着两人匆匆忙忙出了外面的小卖部打电话去了。老表，我刚刚从魔都回来了，听说你给我打电话了，我第一时间给你回个电话，不会又有货吧？你说的还真没错，原本说咱们年前是不放货了，可临时又出了一个通知，说年前还有一大批货要出，我给你留心了一下，咱们这边还有一大批的衣服要出，很适合你，所以我就问一下你们要不要？什么货？多少钱一件？总共有多少？还是衣服，不过这一次是童装，从6岁到16岁年龄段的都有，有一大批，加起来总共有4万件。因为什么东西都有，所以我们都是按均价来的，很便宜，2块钱一件。我明天就过来。行，那我明天等你。不过这件事情也确实要快，你们要出货的话也比较快。这些是冬装孩子衣服，刚好给他们过年穿。现在马上就要过年了，那些人也得置办年货，你刚好可以去把这些货出手。明白了。不用明天了，今天。啊，那行，那我们现在就过来。挂了电话之后，两人甚至都不用回家，匆匆忙忙背着包又去了火车站，坐了最近的火车去。第二天，把这4万件匆匆忙忙直接背。
第二天凌晨到了汉城，直接住在仓库里。第二天两人吃过了饭，干脆就坐在那边合计。这些货以我来看，平均卖个12、13块钱一件，肯定是没问题的。应该大概平均下来能跟咱们的长袖 T 恤批发价一个样子。那我算我们赚9块钱一件，那就是36万块钱。妈的，我就说咱们这些天赚的钱一下就烧光了，我心里正发慌呢。现在又能纯赚36万块钱，那咱们到时候手里又有钱了。对，这些东西就成为我们的炒股的原始资金了。还得掏钱啊。废话，到时候咱们要是中签了，不得去买股票吗？买股票也是需要钱的。钟云山感觉有些胆颤，怎么感觉这种事情投进去一直都没个停了？你放心吧，明年我们主要是2线进行，一线是把手中的这些股票认购证全部换成钱，另外一方面就是跟你老表这边继续合作，咱们争取在年底之前都成为千万富翁。你别给我画饼了，我他妈现在要是100万富翁都感谢你了，还千万富翁？我信你个鬼！没办法，我志气就这么小，想的就是多睡几个漂亮的小少妇，可不敢做千万富翁的美梦。汉城的天气还真冷，在这里睡了一觉。第二天早上起来，两人正准备去吃早餐，没想到刚刚开门就看到门前站着一个人。钱老板，陈老板，我就说昨天晚上是看到你们了，我又看到这边亮着灯，我就猜你们应该是回来了，所以我今天早上就在这里等着你们，没想到你们还真的是到了这里。来，没吃早餐吧？我请你们吃早餐。钱老板，吃早餐就不用了，你那些衣服都卖了吗？卖了，早就卖完了，这不一直等着你的下一批货吗？但是等了这么久都没有动静，最近这段时间我天天都在这里打转呢，咱们的衣服就只有从你这里进的货才能卖得好，其他的都一般般，所以我就想着过来再找你，终于算是等到你了，也不算是我在这里浪费时间了。你们是不是又进了货？放心吧，货在2天之后到来。太好了，没想到你还真弄活过来了，那就太好了。走啊，咱们去前面吃早餐。我跟你说，咱们这边的过早可是很有名的，我是本地人，带你们去吃一些之前没到过的地方，绝对不会让你失望。别客气了，赶紧过来吧。既然人家这么客气，陈阳两人自然不好推辞，于是跟着他一起往前面过去。你们这一次有多少货？是什么东西？童装，总共是4万件，从6岁到16岁的尺码都有。哦，童装也行啊。现在正是过年的时候，很多人不舍得给自己买东西，但是他们很舍得给孩子买东西，你这确实可以。这一次钱老板想要多少货了？钱老板也笑了起来，知道他是调侃自己，上次不相信他们，导致最后没赚那么多钱。你准备卖多少钱一件？零售价的均价应该会在17、18块钱一件，我这边呢是想着11块钱批发给你们，我也是按均价来算。可以，那你给我留5000件。没想到就在他们谈的时候，突然间听到了隔壁一个响亮就有惊喜的声音。陈老板、钟老板，还真是你们啊！两人一看，发现也是一个老熟人，上次从他们这里拿了保暖内衣卖的齐老板。而钱老板看到齐老板之后，脸色似乎有些不爽，毕竟上次也就是齐老板横插了一手，导致他们后面拿的保暖内衣都不够货了。哟，钱老板也在这里了，可真是巧啊！今天这么巧，就我请客吧，大家想吃什么可以多叫几份，我们这些就够了。那边齐老板点头也没多说什么，而是快速来到小店老板那里钱衣服。齐老板，这是我请啊，你怎么给钱呢？谁请不都是一样吗？咱们这次是请2位来自粤省的老板吃饭，谁请都是一样，都是代表咱们汉城。这个齐老板还是挺会说话，一下子把眼前的钱老板说的没话回答了。其实陈阳算是看出来了，这个齐老板生意做的应该挺不错，而且是一个比较会做事的人。相比之下，眼前的钱老板比他就要差上一些。2位老板，你们到我们这里来，肯定又是有什么好货要出来吧？跟我好好说说是什么货。钟云山充当陈阳的小弟，把刚刚的话重复了一遍。1万件，我要1万件。钱老板一听，脸色微变，觉得自己这一次是不是要的货又少了一些。齐老板，咱们拿货也不是这么拿的，我那里还有好几个兄弟跟着我一起，人家也要拿货，你这么一拿就是这么多，让其他人怎么拿呀？钱老板，你这话就说的有些过了吧？对我们2个来说，在这边做生意，我们想怎么卖都是我们的事情。你现在自己不拿那么多货，还不让别人拿那么多货，你这不合规矩吧？钱老板一呆，这才发现自己确实说错话了，顿时有些尴尬，解释说：2位老板真的不好意思，我没有这个意思，我的意思是我还有那么多人还没拿货呢，他们肯定也要的。到时候我拿了5000，剩下3万多，他们说不定都能给分了。这没发生的事情就不好说，我们2个也是合适就发货，等不了别人，那就这样。钱老板这边5000件，齐老板这边1万件，那我总共4万件的货，就还剩下了25000件。他这么一说之后，钱老板也不敢再多说什么，只是沉默着没有说话。行，那就这么定了。2天之后的下午，你们可以到我这里来拿货，我们应该差不多在黄昏时候能把货拿回来。好，那就这么定了。吃过早餐之后，陈阳和钟云山也不敢去别的地方逛，
主要是天气太冷了，还是窝回到里面去。不过回去打了一会牌之后，钟云山把牌一亮，咱们2个人打牌有什么意思？不打了，打牌还是得找一些其他人来打才有劲。这一下陈阳就反应过来，自己这发小这是想跟小少妇打牌了，绝对是你出6他出9这种。行了行了，你自己爱去哪就去哪吧，但是你自己给我小心点，千万别在这里掉坑里去了，还要把你身上的钱全都留下来，别被把人当猪宰了。我身上倒也没多少钱了，就剩那个2、3千块钱了。那你留下来，你要是没什么钱，人家还不会怎么样，你要是漏财了，人家说不定就盯上你了。原本只是想跟你简单的打个炮，后面想法就多了。你这做派，我都觉得你不像是没有经历过这些事情了呢，我觉得你才是老江湖老银棍呢，我都单纯的像一个小白兔。没想到这让钟云山感慨了起来，同时一边把身上值钱的东西全都取下来，最后身上就留了100多块钱。我现在可是把身家性命都给你了，自己小心一点吧。行，我知道了。钟云山嘿嘿一笑，这才神清气爽从里面出来，感觉外面的广阔天地现在终于自己有了作为。陈阳实在是有些无奈，等他走之后只能自己出去透透气。接上集，钟云山出去找人打6和9的牌局，无奈的陈阳只能一个人出来溜达。只是令他没想到，就在此时看到前面的杂草堆中似乎有什么东西在动，他以为是老鼠，可是很快他发现不对劲。谁？卧槽！我去你妈的人渣！有你！陈阳这才感觉到双手的疼痛，忍不住倒吸了一口凉气。不过眼看着眼前的家伙昏死过去，也顾不到他，而是匆匆忙忙往回去。你怎么样？我要妈妈。没关系没关系，不用害怕，我带你去找妈妈。同志，我报警。同志吓了一跳，看着他抱着的小孩子又这个样子，赶紧上前招呼。陈阳赶紧将刚刚的话全部说出来。这里的叔叔同志一听，立刻报警。这种案件哪怕在这个年月也算是大案，因为涉及到小孩子，所以会尤其重视。马上归队。叔叔同志，我把孩子放在你这里，我带着各位同志去找那个人，他刚刚已经被我打昏在那里了，只要他没醒，应该就跑不了。他们的运气不错，等他们来到这里的时候，那个家伙还昏睡在这里。就是他吗？就是他，刚刚就是他在这里。先把他铐起来，马上拉回局子里。陈阳松了一口气，跟着他们一起回到了局子里。等他们回到局子里的时候，发现里面已经有了大动静。局长，这位就是报案人陈阳陈先生。好，人抓到了是吧？人已经被他打昏过去了，我们的医生看过了，只是昏过去了，没什么大碍，我们等会马上将他叫醒问讯。好，那孩子我们也已经问过了，你们再好好问一下他。好，马上进行。陈先生，可能你一时半会走不了，中午得在我们这里吃个饭。放心，我们这边有人给你安排，你只需要在这里吃饭就行了。好的，局长，有什么事情随时可以找我，我全力配合。谢谢。不用客气，今天也就是运气好，我在那边撞到他了。你带孩子确实是要小心一些，你不用这么客气。来来来，赶紧起来吧，孩子可确实吓得不轻啊。是，我在家里干活，我没想到孩子就跑了。等我发现的时候，我已经找不到孩子了。没事没事，以后记得注意一下就行了。谢谢，谢谢大哥。你就是孩子的母亲，你是叫刘之芬是吧？对，我是孩子的母亲，我叫刘之芬。好，你们2个一起进来吧。我姓蔡。蔡局长，这次真的是多谢你了。刚刚他把所有的事情都交代清楚了，就是看到孩子一个人在街道上玩，就起了歪心思，特意把孩子弄到手，结果是碰到你给了他狼板砖，把他打昏过去。所以他们家确实应该好好谢谢你。我知道你一个女人带孩子确实不容易，不过你也确实的小心一些，这世道还是挺乱，多注意一下总归是好的。今天这孩子是命好碰到了他，你说要是没碰到他呢，是不是这孩子这辈子就毁了呢？我知道，我谢谢这位陈大哥。这件事情已经清楚了，你可以带着孩子先回去了。我看孩子刚刚吓得不轻，你带着孩子先回去好好安抚他一下吧。如果后续有什么需要你们配合，到时候我们会派人请你们过来。孩子这边你自己想办法安抚一下，这么小的孩子遇上这种事情确实挺吓人。好，谢谢蔡局长。应该好好谢谢你，这次帮了我们一个大忙，你可真的是救了一个小女孩啊，要不然小女孩这辈子就毁了。运气，我当时就是从那里面出来透口气而已，压根就没想到这一出，甚至要不是孩子自己发出了一个声音，感觉有些疑惑，或许我都不会过去查看。确实是运气，不过无论如何你都算帮了一个大忙。
陈大哥，这次谢谢你，我家妮妮说要亲自过来谢谢你，而且您帮了我们家这么大的忙，我得请你吃个饭，我要怎么联系你？我可能这几天都在，我就在对面68号那个铺子做生意。好的，陈大哥，那我走了。对面68号那个铺子是你开的？是我开的一个铺子，不过我们那个是商贸铺子，我是从羊城那边拿货过来卖，一般都是批发给其他人，一般时间我们都不在这里，羊城那边有货我们才会过来。生意怎么样？还行。那行了，你这边也没什么事情了，主要是感谢你替我们帮了个大忙。你看这马上都要吃饭了，留在我们这里吃个午饭，我们这边也没什么特别的饭菜，都是食堂的饭菜。你现在是外地过来做生意的，刚好了，就在咱们这里还能省点钱了，不嫌弃咱们的饭难吃吧？不，当然不会。走，我带你去吃饭。吃过饭之后，行了，那我就不送你了，你也回去好好休息一下吧。你这边的事情基本上没有了，要是有的话，我们到时候会去找你的。行。下午5点左右的时候，钟云山竟然还没回来，这是怎么回事啊？这家伙体力这么好，决战到天亮。陈大哥，是你吗？是我。走吧，来我家吃个晚饭吧。不用了吧？要的，肯定要的。要不是你把妮妮给救了，我家妮妮都不知道会遭遇什么事情。你是我的恩人，请你吃个饭，这都算轻的。我已经买好菜了，回去做个饭就行了。这么走了一段路，来到刘之芬家外面。刘之芬，你偷男人呢？妈的，我刚刚认识了蔡局长，你他妈就放到我面前来嚣张，这种泼皮无赖就只会干这种事情。你他妈！那些原本嬉笑的人瞬间也安静下来，一脸懵逼的看着陌生的陈阳。我嘻嘻了。吴阳，你胡乱说什么话呀？人家陈大哥是今天救了妮妮的人，你不要胡说八道。我叫他过来吃个饭感谢他。下次跟人说话的时候，嘴巴放干净一点。上一集陈阳出去透气时，意外救了一个小女孩，这不人家妈妈为了感谢他，特意来请他去家里吃晚饭。陈大哥，你别介意，那个人叫吴阳，是我老公的同族兄弟，按辈分我家妮妮应该要叫他一声叔叔，算是我老公生前最亲近的人了。不过人品一直不怎么样。陈阳点点头，人品怎么样？刚刚那几句话他就已经看出来了，确实不咋的。那你在这里坐一会儿，我现在马上去做饭，很快的，所有的菜我都已经买好了，就等着回来炒就行了。是吴阳叔叔惹你不开心了吗？是啊，你这个吴阳叔叔可不是什么好人啊。吴阳叔叔老是欺负我，而且今天我原本是在家里附近的街道，是他把我赶出去，让我不要在这里玩，我没办法才出去，结果被那个坏人给抱住了。而且吴阳叔叔其实看到了我向他求救，他没搭理我。陈阳愣了一下，几乎不敢相信。你说是他故意把你赶出去的，而且他看到了那个坏人抱着你？是，我看得很清楚。你有没有跟你妈妈说？我不敢跟我妈妈说吴阳叔叔干了坏事，我妈妈肯定会很生气去找他，但是我妈妈又打不过他，他经常欺负我跟我妈妈，我妈妈也没办法。陈阳的脸色非常难看，他知道妮妮绝对不会说谎，那么这个吴阳可就居心险恶了。半个钟头之后，菜果然就已经弄好了。客厅其实很小，但是有一张小桌子，刚好可以吃饭。怎么这么客气？应该的，今天可真是吓了我一跳了，我都不敢想后面发生什么事情。来，我们这边湖多，所以经常吃鱼，您尝一口我做的鱼，应该还可以。你手艺真不错，这菜很好吃。那就赶紧吃，不用客气。那个吴阳跟你们关系很近的吧？算是我这边最近的人了，我公公婆婆很早就走了，我老公也没有其他的兄弟姊妹，就只有他一个。那个吴阳跟他是同一个太爷爷了，所以关系很近，甚至可以说是我们在这里最近的一个亲人了。也就是说，如果你们两个在这里出个什么事情，你这房子跟其他的东西都会归他了。他是不是做过什么？他确实想将我们从这里赶走，好霸占我们的房子。他已经这么做了，只不过我没搭理他。而且这里是我们唯一能待的地方，我们母女怎么都不可能从这里离开了。果然，那么刚刚妮妮说的就非常有可能啊。这家伙就是没安好心。现在你们家靠什么收入？也做不了什么，有的时候去帮人家家里做点活赚点钱。我毕竟还得带孩子，顶多就是去附近捡捡垃圾卖。除此之外，我好像也没有更好的办法了。你这样挣不了什么钱吧？勉强吃饭吧。你这附近有个夜市知道吧？我知道，你说的是六水夜市吧？那里很热闹，我经常去那边，特别是晚上12点之后，夜市已经撤走了，我会去那边捡垃圾，有的时候还能捡到一些好东西呢。陈阳苦笑一声，没想到竟然是这么回事。
那你怎么不想着去摆个摊呢？摆摊？刘志芬苦笑一声，摇摇头解释：哪有这样的本钱啊？我连进货渠道在哪里都不知道呢。要不然摆摊对我来说倒是一个好去处，但是真的做不到啊，我连本钱都没有。这样吧，我请你帮我摆摊好不好？我手里有点货，一时之间并不好出手，大概有个1000件左右吧。我又有其他的活要干，没时间去做。你刚好晚上有时间，明天我的货应该就能回来。晚上8点左右，你到那边去，我会做好摊位，你帮我卖货就行了。刘志芬目瞪口呆。我付你工钱。不用付我工钱，你帮了我这么大的忙，我去帮你摆摊没问题的，我帮你看着就行了。不，你听我说，工钱肯定是要的，我怎么可能白白让你帮我去做事？那我成什么了呢？刘志芬有些发懵，不知道自己要说什么。好，就先这样了，我那个货还没到来呢，等货到了咱们再细聊吧。吃完了饭之后，人家一个寡妇，陈阳在这边也不好好多做逗留。旁边那个乌阳不怀好心，刚刚妮妮跟我说的是他把妮妮赶出去了，然后那个家伙弄走妮妮的时候，乌阳也看到了妮妮，甚至还在求救过，但乌阳没搭理。刘志芬浑身一冷，你看住妮妮，记住了，一定要看着她，千万不要让她离开你。这件事情你也不要去找乌阳，你不是他对手，他也不会认。这件事情我来解决。你怎么解决？不用担心，你自己看着点就行了。好，我知道。陈阳从刘志芬家出来后，又直接来到局里。原本他是奔着补充情况来的，可是没想到蔡局长竟然出去了。他刚走出门口，就听到有好几个人似乎正在争吵着什么，其中一个人的声音他感觉很耳熟。外地佬，我他妈就告诉你，这他妈就是局子，你他妈不是嚣张吗？不给钱吗？那行呀，咱们进局子去。你他妈睡了我老婆，我看局子的叔叔同志怎么说。谁睡了？你老婆明明是他自己拉我进去的。局长是我二舅，到时候你看进去之后怎么跟我二舅解释。那你想怎么样嘛？简单，给钱。我没钱，我身上都让你们收了，哪有钱啊？妈的，你们这些粤省来的暴发户，你当我不知道是吧？没钱就打电话给你家里人，让他们送钱过来，5000块钱少一分，我他妈把你送到局子里，到时候让你蹲个10年8年的。我二舅可是对我很好的，我都是我二舅带大的，你等着吧。我真没钱。说话的竟然是钟云山。陈阳一听就明白了，钟云山就如自己所想的那样，真的碰到了仙人跳。老陈，快救我！哟，你朋友是吧？你们别激动，要钱多简单的事情，我跟我朋友说2句可以吗？行呀，你说呗，当着我们大家的面说。你有没有上？我没上，我刚刚弄了2个了，我都起不来，我怎么上他？陈阳了解自己这个发小，他可能会对别人撒谎，但是在这么大的事情上，绝对不会跟自己说谎。好，我知道了。你知道个屁呀！现在我说算了就算了，马上给钱，要不然……我知道，你二舅是蔡局长吗？什么蔡局长？哦，对，我二舅就是蔡局长。我要是告诉我二舅，你们就死定了。就在此时，突然间看到门口那里是会有一队人马停下来，而且还抓了不少人。蔡局长，钟云山愣住了，身后其他人也愣了一下。他们这些人仙人跳，欺负我朋友，他们是搞仙人跳的，快把他们抓了呀！我操！这些人吓了一跳，没想到眼前这个家伙真敢报警，这一下如同惊弓之鸟，瞬间就想跑。但是这些人怎么可能跑得过叔叔？没一会儿就已经让他们拦下了，把他们带进去。很快除了陈阳之外，全都被带进去了。冤枉啊！我们没有仙人跳，是他上了我老婆呀，是他上了我老婆。跟他们的事情如实说，其他的不用说。钟云山松了一口气，而且他刚刚发现了自己的朋友好像跟眼前的蔡局长认识。上集说到钟云山这个烧包货，说不听出去找人打6喝酒的牌局，这下被仙人跳了，最后还好被陈阳给碰见了。你怎么跑过来了？有个问题我想跟你反映。陈阳一脸认真，便把刚刚妮妮跟自己说的话全部都说了出来。蔡局长听完后脸色就变了。你知道我在这边也不认识什么其他人，而且认识也没什么用，就只能找你帮忙了。你帮我看一下吧，要不然我真怕出个什么事情，到时候就悔之晚矣了。我知道这件事情，我马上安排。明天吧，明天一大早我会派人过去警告一下他。多谢蔡局长了。你的朋友怎么回事？您秉公办理就行了。我朋友说他碰到的是仙人跳，我相信我朋友。蔡局长笑了起来。就在此时，一个叔叔走了进来。那个案子查清楚了，确实是仙人跳的案子。那些人不是什么好人，而且好像他们经常干这种事情。那他朋友没事了？对，他们都供着了，确实是那个女人跟他们一伙故意拉他进去的，双方都还没发生点什么事情呢。仙人跳嘛，他肯定不舍得他老婆真跟别人发生点什么呀。他肯定是看你们是外地口音，知道你们不敢在这边生事，所以才想出这么一个主意。你这报警是对的，那你把他带走吧，我这边还有事情要办呢。
多谢蔡局长了，这是我们应该做的。还有你们外地人在这边做生意小心一些，现在世道也不太平，多一个心眼安全点。实在有什么拿不定主意的，可以随时来找我，反正你店就在那对面。多谢蔡局长。陈阳彻底松了一口气，匆匆忙忙从里面出来。老陈，你行啊，咱们才来多久，我就这么半天时间不见回来，你就跟人家这边的局长都勾搭上了，你怎么有这样的本事啊？你好好教教我，你怎么跟人家认识的？你这也太牛逼了吧！你可真行啊！我让你别瞎搞，别瞎搞！你他妈转眼就给我整一个仙人跳出来！要不是我认识人家蔡局长，我也不敢贸然的把这件事情弄上去。我知道啊，所以说你牛逼嘛，这次是沾了你的光，我记着了。刚刚那几个小子可嚣张了，你看现在他嚣张不起来了，人家叔叔一问，他立刻原本的说出来，我就说他们是仙人跳故意来搞我的，妈的，欺负我外地人，这些捞仔！你没把你之前找小少妇的事情说出来吧？我没说，我没那么傻，但是他们几个刚刚在那里说我找小少妇了，我说没有，反正又查不到。我告诉你，明天给我老实点，就在这里，哪都不准去了。咱们的货马上就要过来了，你要是再给我出去搞一事，看我收不收拾你。你放心吧，我肯定不会再搞事的。再说了，搞事的不是我，是他们啊，我反倒是被他们吓了一下。陈阳有些无奈，只能带着他赶紧回去。钟云山回到这边之后，就开始跟他说起了今天发生的事情。你这家伙从上午出去到刚刚回来，短短时间内竟然找了2个，难怪你后面硬不起来，原来因为消耗太大，子弹都打没了。你这也不行啊，要是屏幕前那些靓仔都是1夜7次郎，看来你真老了，跟屏幕前那些靓仔比不了。切，你这就不懂了吧？你知道这说明什么吗？这说明了什么？这说明只要能硬的时候就可以上，压根不用顾虑会不会精尽人亡。你看今天要不是我先上了2个，后面我才硬不起来，不然去被那个女人一勾引，我真就动了她了，那我这亏不就吃大了吗？就算是仙人跳，我也真把人家老婆给上了呀，说不定我当时就认怂给她钱了呢，你说对不对？你他妈说的还挺有道理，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第二天，陈阳和钟云山准备去吃早餐的时候，看到门外停着6辆3轮车，旁边站着几人在乐呵呵聊着天。2位老板，你们终于醒了，这是要去吃早餐吗？来，我把这些兄弟们都叫过来了，咱们一起去吃早餐吧。陈阳一下就明白了，这些人多半是怕自己的货给别人，特地匆匆忙忙过来，在这里等着自己呢。钱老板，你可真有心啊！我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情。你说上次被那齐老板抢了1万件去，现在就只剩下2万5千的货了，我这些兄弟们可都盼着这些呢。今天我们提前过来，等会一起帮你去卸货，同时我们现在也可以先把那剩下的2万5千给分了。没有2万5千了？怎么没有2万5千了呢？咱不是说好了吗？齐老板拿了1万，我这边5000件，那剩下不就是有2万5千吗？钱老板又急了，又有别人拿了1000件，所以现在只剩下2万4千，你们其他人分了还是怎么样？钱老板松了一口气，只少了1000件了，还行。除了我这里的5000件，还剩下2万4千，你们几个平分了吧？对，我们自己分好，等会儿货来了，我们跟着你一起去装货。先不聊这些，我们先去吃早餐。2位老板刚刚起来，肯定肚子饿了，走，我带你去吃。昨天齐老板请的，今天我请。钱老板热情拉着他们来到了附近店里吃早餐。吃过了早餐，这些人跟着他又回到了铺子里边。外面太冷了，干脆大家就一起进到了他铺子里面去打牌。虽然钟云山觉得好，这下有人陪自己打牌，虽然不是6和9那种，但好过无聊嘛。转眼差不多到了午饭的时候了，他们也得动身去拿货了。你们要跟我一起去拿货吗？去啊，我们大家肯定去帮忙啊，这样也快一点。咱们这边去车站不算太远，我们蹬3轮去。对，我们都一起帮忙，这样就能快些回来。既然这样，等会到了车站，我们吃个午饭，应该车子货就到了。可以。这么一来，他们这些人炸去。原本是陈阳要请他们吃饭，没想到这些人压根就不愿意，最终还是由钱老板付了钱。我怎么感觉昨天齐老板请了我们吃早餐之后，这个家伙感觉是开窍了呢？你也感觉出来了？可不是嘛，现在变得很热情了。虽然这饭也值不了多少钱，但能请咱们就是一个态度啊。说明那些货真是好东西，大家都认货，别想那么多了，咱们进去拿货吧。这次人手这么多，请了辆货车，没多久货就全部拉回来了。钱老板厉害啊，这么热情，实在是对不住啊，这么一比我都显得有点不懂理，下次要是再有这样的事情，我肯定跟着一起过来帮忙。因为大家都在这里，所以都不用卸货进里面去了。陈阳就拿了1000件起来，其他的现场就分了，总共收获了42万9千块钱。几位老板，那我就祝你们生意兴隆了。那几人乐呵呵点点头。
你留着1000件衣服用来干什么呢？你是不是又从哪里找到了客户啊？1000件你还给他留，咱不用给他留了，卖给这些人全部多好啊！这不是费咱们的事情吗？我们晚上去六水夜市摆摊，我们自己卖啊。到了那里你就知道了。先吃个饭，等会儿我们把东西弄过去。你不会有什么事情瞒着我吧？怎么的？我骗你钱了？那不至于，你骗谁的钱也不可能骗我的钱啊！你要是想要骗我的钱，我早他妈让你骗光了，还至于等到现在吗？我怎么感觉你走了桃花运势了呢？你脸上都有点红润了，你有没有觉得？陈阳吓了一跳，你别胡说八道啊！不是，我是真觉得，我觉得你可能要走桃花运了。你不会是像我一样去小巷子花钱了吧？你跟蔡局长认识，是不是因为你也被抓了？我他妈弄死你！玩笑，跟你开个玩笑而已，不用那么激动。说正事，宝子们都不喜欢看我们去摆摊呢，都说太没劲了。靓仔靓女们，有些剧情不做不行，体谅一下，感谢你们一直以来的支持。祝靓仔们个个都长到18厘米以上，靓女们个个都长到 FA 以上。陈阳去刘之芬家吃了一顿饭后，看到人家两母女过那么不容易，最终决定拉他们一把。两人在吃完晚饭，将货弄到六水夜市。你就在这里，我现在去那边手续。找了一个摊位叮嘱好他之后，陈阳匆匆忙忙去摆摊处办理手续。刚刚办完手续，拿着东西出来，便听到了一声脆生生的“陈爷爷，陈爷爷”。陈阳扭头一看，发现是刘之芬牵着妮妮站在自己身后。不要叫爷爷。没事，我的孙子比他小一点，叫我爷爷确实可以叫得过。这都把你叫老了，你还这么年轻，以后就叫陈叔吧。陈叔。陈阳一乐，反正爱叫什么就叫什么吧，他也不是那么介意。你跟我来。此时的钟云山正将东西摆出来，看到陈阳带着一个漂亮的小少妇走过来之后，钟云山整个人眼睛一亮。卧槽，我的感觉没错，我的感觉真的不会错，我就说老陈走桃花运了吧。屏幕前的靓仔，你们看看，你们看看，这么漂亮的小少妇，我他妈花钱都找不到啊。不过钟云山倒也不是那种猪哥，眼睛一亮之后立刻笑呵呵看着他们。老陈，这是你朋友啊？我来介绍一下，这位刘之芬是我今天认识的朋友，这是老钟，钟云山是我的发小，也是跟我一起做生意的伙伴。你好，钟哥。这一声钟哥叫的钟云山非常舒服。你们看看人家的人情世故，看他的年纪应该比自己要小个10几岁，但人家就不会叫自己叔，而是叫自己哥。妈的，反倒是自己花钱给的那些人不这么叫，动不动就叫自己叔。有的时候听他叫自己叔，往他屁股上伸手一拍，他还扭过头一脸无辜看着自己，问自己为什么打他。你说我为什么打你？我他妈现在火气很大，你们是他妈有病啊？是叫叔有特别不一样的感觉吗？看看人家这么漂亮的小少妇，懂得这些人情世故，多好啊，聊天都舒服很多。这个就是今天晚上卖的东西，这东西叫童装，各个年龄段都有，这里有1000件。根据尺码，我的定价已经写好了，你按我的定价来卖就行了。我今天是给你打个样，你在旁边帮忙学习。我们现在就开始来卖。钟云山恍然大悟，原来老陈特意扣下来，就是给这个漂亮的女人卖货呀，这倒是可以。好好学着，我这发小做这门生意可是一绝，他心肠好，碰到了你，教你做这门生意，好好学着吧。刘之芬当然知道这是自己真的碰到了好人，所以慌不迭的点头。妮妮，你就在这里，不要走啊，妈妈做事。你先不用搬这些东西，我来教你怎么做。老钟会在这里搬东西，你听我说就行了。我现在教你要怎么做。他又拿出了之前用的那个扩音喇叭，又跟他说了一些基本的价钱情况以及话术。好了，基本就这样了，现在咱们就可以开始了。好，这边已经将衣服都摆好了，价格他也烂熟于胸，所以立刻开始卖起来。粤省羊城幸福制衣厂老板黄鹤跟着小姨子跑路了。这个扩音喇叭再次响起了这个魔性的广告词，一下子将大家镇住了。一时间，周围不少人纷纷围绕过来，这里很快就热闹起来。这边卖得正热闹的时候，陈阳并不知道，此时也有几个人正在逛夜市。亚琴，我听说小陈没上班啊？我是现在休息一下，没上班。但我爸是我们羊城里一个国营的纺织厂的车间主任，我要是想上班，随时都可以上班。国营纺织厂？对，就是国营纺织厂，在我们那边可是大厂，很多人挤破脑袋都想进去，还未必能进去。对呀，舅舅，万湖他爸工作很好，结婚之后我要是想去那边上班也可以进去的，随时都可以去。那还差不多，他那个工作一般一个月收入有多少？一年下来有个3、4千块钱吧。那也不怎么样。我最近开了一个服装店，认识了一个老板，我从他那里拿货，他那些货卖得非常好，一个月我挣个小1000块钱肯定没问题。你这做从车间主任的吧，还没我这个开店的人赚得多啊。陈望湖脸色无比尴尬，
直到现在为止，他都没有将父亲从国营纺织厂出来的事情告诉杜雅琴一家人。是，舅舅您做生意那肯定不一样，我爸他就是个……陈望湖这么接着说话，但是说到这里，突然间声音停止，不敢相信地看向那边，因为他看到自己的父亲竟然在夜市里摆摊。他脸色一变，甚至说变得非常难看。亚琴，咱们别再往前走了，我们往后面去吧。怎么回事啊？咱们好不容易来趟汉城见见我外公舅舅，就是陪他们过来这里散散步、逛逛这边的夜市嘛，看看跟我们阳城有什么不一样。走累了，走吧，我们往回去吧。杜雅琴此时已经扫到了陈阳那边，杜雅琴的脸色也是一变，她突然间明白了为什么男朋友非得往回走，她想到了一个并不太好的推测。舅，我走累了，咱们往回走吧。你看我外公外婆都跟不上了。行，那咱们就回去吧。陈望湖松了一口气，同时心中暗觉不妙。雅琴肯定刚刚也看到了，不过正在卖货的陈阳没注意，但钟云山似乎也发现了。老陈，我怎么好像看到你家老四了呢？你他妈昨天晚上消化过度，脑子出现问题了吧？老四在阳城，他怎么可能跑这里来？不对啊，我刚刚真看到了，还有他那个女朋友叫杜雅琴，是不是？我刚刚感觉就是他们两个啊！你说看错一个，还能看错第二个吗？陈阳还想说一通，猛然间却止住了。要是没记错，杜雅琴好像在这边确实有亲戚，这么一说，还真有可能。不管他们了，咱们先卖这些东西吧。好，咱们赶紧卖。这边已经忙疯了，倒确实没必要纠结这件事情。眨眼间已经快到11点了，此时他们这里的货已经卖空。陈哥、钟哥，咱们卖完了。不能说卖完了，还有一件，这件是送给妮妮过年的衣服。不用这么客气，哪能穿你们的衣服？你不用跟我客气了，他叫我一声叔，我给他送个东西，反正快过年了嘛。这衣服我刚刚试着比了一下，应该很适合他穿的。见他这么认真，刘之芬一脸感激。陈哥、钟哥，那我就先回去了。你走什么呀？你别走啊，钱还没分呢。不，我哪里能分钱啊？我就是感谢陈哥救了妮妮的性命，特意过来帮忙卖衣服，我哪里能收钱？走吧，咱们走路回我的铺子里去。难道你白忙活呀？走吧，我这个发小心肠好，怎么可能让你白忙活？他要是真让你白忙活，也没必要叫你。我们兄弟两个在这里就把这衣服卖了，我们又不是没卖过。刘之芬沉默着点头，最终跟着他们一起往铺子里过去。回到了铺子里，进去之后也没关门，主要是避嫌。然后把所有的钱都拿了出来，卖了17500块钱左右。我这些衣服其实批发给别人的话是11块钱，每一件衣服最起码能赚个6、7块钱。你今天帮我卖了这么多衣服，成本我拿回来，赚的钱我给你。你是说给我6、7块钱一件？那不行，我说了，我今天就是来帮忙的，就算要给我工资也不应该这么给的，那得好几千块钱呢。陈阳看刘之芬这个样子，知道不是做作，而是这个女人挺善良，是真的认为她不能拿这么多钱。这样吧，我给你1/3，999件，我按6块钱一件的利润来算，那就是6000块钱少一点。我们3个人一起卖的，那我们就分成3份，你这衣服2000块。2000块钱啊，在1992年，这是很多职工大半年都未必能拿到的工资。拿上这么多钱之后，刘之芬感觉幸福来得太突然了，她觉得不妥当，还想推辞。我知道你是一个挺独立的人，今天就当是2位大哥帮你一把，你今天也处理了，拿这个钱合情合理。以后我们还会过来这边拿货来卖，我来卖的时候会通知你一声，你就留着这2000块钱向我进货，能拿100件咱们就拿100件。今天这样的情况你也看到了，我进的货都是顶级好货，肯定好卖，你也很容易卖出去，所以这2000块钱就是你的资金，以后你摆摊就得靠这2000块钱，你不要跟我推辞啊！或许这2000块钱以后就能改变你和妮妮的生活环境，难道这还不拿？刘之芬反应过来，眼睛里有泪花，拿上钱对着陈阳认真行了一礼。我知道了，谢谢陈哥，谢谢钟哥。不用谢我，谢谢你陈哥，你陈哥做的事情我压根都不知道。行了，那回去吧。陈阳这么扭头往外面一看，突然间发现人影一闪，这个人影有些熟悉啊。陈阳心中一动，等一下，我送一下你吧。陈阳犹豫一下，对着一边的钟云山使了个眼色。两人从小玩到大，一个眼神就知道对方是什么意思。陈阳和钟云山两人带着刘之芬在夜市摆摊赚了一笔。陈阳刚分给刘之芬2000块，马上就被有心人盯上了。刚刚没看到人？不对，我看到了，而且我感觉那个人影挺熟悉的。钟云山没再说话，很快来到了刘之芬家门口。今天蔡局长有没有过来找你？啊，没有。哦，那没事，你回去吧。那你们也早点回去，早点睡觉。走，我请你吃宵夜去。这么晚还有宵夜吗？有，我刚刚过来的时候就看到那边有个宵夜摊还开着呢，咱们赶紧去，现在肚子饿了，今天赚了一大笔，我请你吃。钟云山嘿嘿一笑，痛快答应。两人牛逼哄哄来到附近的宵夜摊。
你先点，我去看看蔡局长在不在局子里。我感觉他们这几天好像在突击办什么事情，或许还在那边呢。要是他在的话，最好了。嘱咐了一句之后，他匆匆忙忙返回那里面去找人。蔡局怎么这么晚了还忙着？蔡局长有些惊讶。队里突击检查，现在都在大力打击非法活动，我们都已经忙了好久了，你不知道吗？走，我请你吃宵夜去。同志们，我请你们吃宵夜去，大家都累了。不用这么客气。来来来，要的。说句实在话，你们帮了我可大的忙了。什么忙？我的店就开在对面，就是因为看中有你们蜀属局在这里，不用担心会被人盯上，要不然我一个外地人怎么敢在这边开店呢？这段时间我的生意做得还可以，当是感谢你们，请你们大家吃个宵夜。蔡局长手下那些人全都看向蔡局长。那咱们去那边吧，不过不是你请，是我请。那怎么行呢？我请。别废话了，走吧，叫上兄弟们，咱们赶紧走。说着留了几个值守的值班人员，其余的人浩浩荡荡向着宵夜摊去。蔡局长，各位属属同志，不知道你们这么多人来，还得再点一些东西，你们想吃什么尽管点，我跟老陈请。不用了，今天我请，而且他是帮了我的大忙，怎么好意思让你们请呢？小年轻也确实饿了，这些天跟着他四处严赶，几乎没日没夜在局子里，很多人甚至都是吃住在局子里，现在难得出来放松一下，一个个高兴的不行，点菜起来不客气。既然蔡局非得要请大家吃，那我请大家喝点酒，能不能喝酒？现在算下班时间不？啤酒可以少喝一点。知道大家肯定都累了，来，尽管放心大胆喝，实在不够，到时候我再去买，千万都别客气。咱们今天就稍微放松一下。很快，这些人就已经开始吃上了，有说有笑，非常热情和畅快。因为喝酒又吃东西的原因，这些人很快就开始有尿意。我知道那边可以放水，走走走。陈阳立刻热情带着他们往刘之芬家里的那个小巷子旁边去。几个人就在那边一边撒尿一边聊天，便在此时，陈阳往那边看了一下，心中一喜。同志，你看一下，我似乎喝得有些醉，那是不是有个小偷在撬门呢？三个属属同志原本都在快意放着水，被陈阳这么一问，全都看过去，见月光之下，确实有一个人正在撬门。有贼！那边吴阳正在轻手轻脚地撬着门，他心里有些激动。今天刘之芬去帮陈阳卖货的时候，他看到了。还看到陈阳给他分了2000块。妈的贱女人，我就说她傍上了大款吧。那2000块钱无论如何这一把一定要拿下，要是能进去把刘之芬睡了更好。正当他把门撬开时，就听到了那一声恐吓，跟着看到3个如狼似虎的男人直接给他按住。你们干什么？你们把我放开！里面的刘之芬也被吵醒，慌张跑出来。咦，这不是刘女士吗？属属同志，这怎么回事？你家来了小偷了。刚刚我们看到他撬门进来准备偷东西，然后我们就过来按住他了。嫂子，我不是进来偷东西，我怎么会偷东西呢？这都是一个误会啊！你胡说八道，我明明看到你撬门进来的，你不是进来偷东西，怎么会撬门进来？属属同志，我刚刚看到了，我们还是先把他弄过去吧，不要打扰人家睡觉。对，先抓回去。没想到出来撒个尿还能带到这样的事情。刘之芬还有些懵在那里。他刚刚应该看到我们分钱了，所以想过来偷你的钱。明天你可以去局子里做一次证。顺便把妮妮跟我们说的事情说给局子里的听，最好一次性能把她弄进去，这样以后她就不会再打扰你了。刘之芬也不是蠢笨之人，听明白了他话里的意思，脸上带着一丝惊讶，但很快点点头表示明白。我走了，你在这边赶紧继续睡觉吧。说完，陈阳匆匆忙忙从这边离开。他们3个把吴阳抓了之后，没有直接回局子里，而是抓到还在吃宵夜的那群人眼前。蔡局，刚刚我们撒个尿还抓到一个小偷。而且他偷的就是我们昨天到我们局子里的刘之芬家里，刚好我们看到了，抓了一个现行。冤枉啊，我没有。蔡局长猛然间想起来昨天陈阳跟自己说的话。就在此时，陈阳把刚刚他们在夜市里卖东西分钱被吴阳看到的事情说给蔡局长听。蔡局长听完之后就明白了，脸上带着杀气。原本他跟陈阳说的是自己今天会去警告对方，但因为自己实在太忙，就把这件事情忘了。现在反倒是让人家遭遇了这样的麻烦。他心里特别不好意思，但同时他突然居然又明白过来，好像陈阳是故意带自己到这里来吃饭。看到这个场景，你心思可真多呀！我也是没有办法的事情，人家孤儿寡母的在这里，总不能看着被人欺负吧？谁让我认识他们呢？先把他关到局子里去，明天咱们再好好审问。蔡局长，我知道错了，我就是想偷点钱而已，我没有其他的意思，求求你放过我吧！我知道错了，我头一回干这种事情。蔡局长一脸厌恶，让那几个同志将人带走。你这人没想到还挺好心，原本跟你无关的事情，你倒还怎么活跃，替人家着想。一个母亲带着一个孩子确实不好办，我妻子很早就走了，留下6个孩子。
从我妻子走后，我一个人既当爹又当妈，将这6个孩子拉扯长大，我太知道一个人带孩子的滋味。看到他之后，我心里有些感同身受，能帮就帮一把吗？你果然不一样啊！这么一件事情就这么过了。不过最让陈阳放心的是，今天这件事情之后，彻底将刘志芬身边的隐患除了，他可以安心做自己的事情，或者直接回阳城。你现在这边的事情办完了？也不能说办完了，不过这一批货是出完了，年前应该不会再出货了。好事，我祝你生意兴隆。你准备什么时候回去？明天或者后天。如果我们想在这边逛一圈，可能就是后天了。行，那祝你一路顺风，以后到这边来做生意，有什么事情可以来找我，没事咱们也可以一起出来吃个饭。你这人挺对我胃口。陈阳笑着点头。老陈你可以啊，你还是个秦总呢啊。不过早就知道你是秦总了，要不然你老婆走了那么久，你也从来没想过续弦。别扯着这个了，赶紧睡觉吧，太晚了。明天咱们回家还是后天回家？明天咱们先好好睡一觉吧，明天起来再说。好嘞。陈阳借助叔叔的手，直接把刘洋给送进去，这下帮刘志芬把身边的隐患给解决了。但是在另外一个地方，也就是在杜雅琴舅舅家里，第二天早上正式爆发了一场冲突。你告诉我，你爸怎么会到这里来摆摊？雅琴，我不知道他怎么跑到这边来摆摊。你不知道摆摊？你知道这是多么丢人现眼的事情吗？我们家里这些亲戚全都是在国营厂这里干的，唯一下海做生意的是我舅舅，但是我舅也是开了一家店啊，不是像他们这样去摆摊。再说你一直跟我说你爸是国营厂子里的车间主任，我都跟我爸妈、外公外婆这些说了不知道多少遍了，大家都说我找了一个好老公，现在他竟然在摆摊，你知道多让我兜面子吗？你现在给我好好说清楚，你爸到底还在不在厂子里干活？我爸确实不在厂子里了，他那个人的脾气你又不是不知道，倔得很呢，跟他厂长闹掰了，然后就离职了。我也不知道他为什么突然间会到这里来摆摊，我是真的不清楚。那你为什么不告诉我？我怕你生气，我怕你要跟我分手，所以我没跟你说。就在两个在这里吵着的时候，另外一边杜雅琴的父亲杜太好奇看向那边，他们两个在干什么呢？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刘毅想到昨天晚上看到的情景，再想一下自从夜市里回来，自己的外甥女似乎一直都没有高兴过。我觉得你未来的亲家是不是没那么厉害？昨天晚上去逛夜市，我发现不对劲啊，你还是亲自去问问吧。杜太的脸色一变，立刻匆匆忙忙走了过去，刚好就听到他们的对话，这一下他人都快炸了。陈望湖，你说的是真的？陈望湖也傻眼了，一直跟我们吹牛说你爸有多厉害，原来就是这么个厉害法呀！你还准备骗我们多久啊？杜叔，我真没有这样的意思。我呸，还没这么样的意思。原来你爸就是个摆地摊的，还特意跑到汉城来摆，是在阳城那边没脸摆，还是怕我们知道？为了去我们家雅琴，你可真的是用尽了手段啊！不是这么回事。行了，不用给我解释了。就你们家，现在你爸连个工作都没有，让我们家雅琴嫁给你，我们怎么放心？以后不要再来找我们家雅琴了。现在我们要回家。杜叔，他求饶似的看向自己的女朋友杜雅琴，但是杜雅琴却面无表情。走吧，你们这也太不讲究了，谈男女朋友哪里有这样的？这不是把我们家雅琴当傻子耍吗？赶紧走吧。陈望湖六神无主，最终只能从里面出来。从刘家出来的时候，还听到里面的人在那里议论纷纷，特别是杜雅琴的母亲刘玉梅似乎很生气。我早就说她不是什么好人吧，游手好闲的怎么配得上我们家姑娘？也就是你不知道被她喂了什么药了，这么久一直都不肯跟她分手，你看看现在知道下场了吧？妈，她对我很大方，很舍得为我花钱。他们家其实家庭条件还可以，我哪知道他爸后面竟然从厂子里出来了，多半是被国营厂子开除了，要不然谁会从那里面出来？那么好的工作，我现在知道了，我也不理他了。对，像这种家庭压根就配不上咱们，不用管他。你们说的也确实是有些道理，不过也不是说在国营厂子就好，但是像他这样摆地摊肯定不行。做生意嘛，要做也得像我这样做啊，开个店才像回事情，才上档次嘛。像他们那种摆地摊能有什么出息？以后你的男朋友啊就分了吧。我怕他会纠缠我。我们反正也差不多了，要不然等会还是回家吧。对，反正我们已经在这边逛完了，那我们今天就回去吧，赶紧将他甩掉。那小子在咱们雅琴身上确实花了点钱，你在这边不是挺厉害的吗？你去找到他父亲，那就是个臭摆摊的，好好警告他一下，让他儿子不要再去找咱们家雅琴了。放心吧，一个外地摆摊的拿捏他还不是分分钟的事情，你们放心回去。老杜家的人做好决定之后，匆匆忙忙就返回阳城。而另外一边，陈望湖从这边出来之后非常生气，他觉得这次自己出师不利都怪父亲，跑这里来摆什么摊？你不要脸我还要脸呢。想到昨天晚上就在六水夜市看到父亲，心里有股火，就匆匆忙忙往那边赶。
刚好陈阳两人在街道上准备去找吃的时候，看到那边陈望湖。哎，你看看那谁，那不你家老四吗？我就说他来了吧，你看看他就在这里。陈阳也在这个时候看到陈望湖。陈阳，你自己丢脸不要紧，你现在还让我丢脸，你还跑到这里来摆地摊，一天能赚几个钱啊？你知道昨天晚上让雅琴的亲戚全都看到了，现在雅琴要跟我分手，都是你搞得我丢脸。钟云山无言以对，但是还没等钟云山反应过来，陈阳一把抽在陈望湖的脸上。我摆摊就摆摊，关你屁事啊！你自己眼瞎找了一个拜金的玩意，现在还来怪我了？你是不是脑子真被他逼给夹坏了？我问你，你怎么跟他们来了？我话都说不利索，滚蛋！我没路费了，赶紧滚！陈望湖拿着100块钱，匆匆忙忙往火车站去了。真 TM 的生了个什么玩意？别生气，反正就咱们兄弟在这里，也没别人看到。不管了，咱们去吃饭吧。两人就在附近找了一家饭馆，进去点菜吃饭。不过他们不知道，刚刚陈望湖找他们的情形已经被另外一个人瞧在了眼里。果然没有什么素质啊！这么简单粗暴教孩子，能教出什么好玩意？不过是个摆地摊的，倒也容易理解。姐姐跟姐夫交代自己的事情还得去办好，所以看到他们两人进了饭店之后，他也跟了进去。兄弟拼桌嘛，这还有很多空桌，你们汉城这边流行拼桌嘛？刘毅压根就没理他，而是看上一边的陈阳。这个世界还是需要门当户对，如果不门当户对，这个世界会乱成一团。你说像我这种开实体店，而且马上就能开第2家店的外甥女，总不可能嫁给一个摆地摊的儿子吧？这就叫门不当户不对，你说对不对？他这些莫名其妙的话，把钟云山跟陈阳都愣住了。不是，你说的是普通话吗？我咋听不懂呢？我是杜雅琴的舅舅，我叫刘毅，你儿子是陈望湖对吧？让他以后不要再去打扰我外甥女，他不配。真是丢你楼谋，我以为你说什么鬼呢？原来是杜雅琴的舅舅，你在这里拽个屁呀！真没素质，你们这些摆地摊的就这种素质，难怪雅琴看不上你儿子了。行了，话已经到了这里了，让他不要再去骚扰雅琴，要不然别怪我不客气。陈阳一肚子火，不过他也想明白，为什么陈望湖刚刚跑过来跟自己那么生气。原来他跟杜雅琴分了呀。分得好，分得妙，分得呱呱叫，以后不用再带小绿帽。你他妈有病吧？脑子有坑吧？他们的事情关你屁事啊！你狗拿耗子多管闲事闲了吧？无知无畏，告诉你，我也是下海做生意的，但是我做的生意跟你这摆摊可不一样，我开了一家服装店，而且齐老板，没想到这么巧啊，您也在这里。陈老板，你今天还没回去，我刚好有件事情要跟你商量一下，以后咱们能不能建立长时间的合作关系？你有货就打电话给我，让我过来装，不用再跟他们争来争去了。我这渠道多啊，你所有的货我都能消化掉。你有很多销售渠道，这位刘老板也是你的销售渠道吗？齐老板，你的销售渠道可真嚣张啊！跑到我和老陈旁边来说什么门不当户不对的，多牛逼呢！我他妈还以为这是什么大人物呢，原来也是一个卖东西的呀。TMD 还是源头从我们这里拿的。齐老板脸色一变，扭头看了一眼刘毅。齐老板，我不知道啊。刘毅已经在后悔这个逼装大了，重点是装大了之后，现在难以收场了。姓刘的，你他妈脑子有病是吧？我现在想尽办法和陈阳打好关系，倒也不是想着说陈阳能把全部货给自己，想着在这些竞争中，最起码自己能保持最主要的地位。现在倒好，这他妈一个自己的合作者，竟然给自己整出了这种大事情。陈总、钟总，我可以跟你保证，我跟他是有合作关系，但也就是合作了这么1-2次。他是问我拿货的，你们之前给我的货，他看了后非常有诚意，我就给了他800件，他卖得很好，可能是赚了点钱就开始飘了。他那胡言乱语不能代表我，你也别放在心上，我这边的货以后绝对不给他，他爱咋咋地。齐老板，我第2家店都已经在找好铺子，马上要装修了，就是因为你之前跟我说以后还有这样的货提供了，你现在不跟我合作，那这钱我不是亏了吗？你妈的爱亏不亏关我屁事，你TMD一天天的在这里做事。齐老板知道自己在陈阳面前的表现出态度来。齐老板，就冲你这么爽快办事，这件事情我也答应下来，那就这么定了。你留个联系电话给我，以后我要是还有货到这边来，第一时间我给你打电话。这是我的电话号码，你来到这边之后可以给我打电话，到时候我会准备好，只要你的货来了，你让我干什么都行。齐老板看现在气氛似乎有些不对劲，于是便挥手告辞，临走的时候还瞪了刘毅一眼。真 TM 傻逼，在这里坏我大事呢，幸好我表现得很坚决，要不然这次可就被你给害死了。刘毅看陈阳那个样子，知道自己是没有办法再跟他和解了，
于是，一不做二不休，咬牙看着陈阳和钟云山，冷笑一声说：“行啊，既然你把事情做得这么绝，那你也别怪我了。我还可以警告你一声，你们两个外地人想在咱们汉城做生意，就得给我聪明一些，给我老实一些。你们最好小心一些，千万不要给我找到机会，要不然……”他说到这里的时候，忽然间发现眼前陈阳和钟云山的眼神不对。你是哪根葱啊？在这里恐吓别人是不是？不知道还以为你是这边什么大佬呢，还有病是不是？对不起，对不起，我刚刚就是胡说八道，你千万别介意。刘毅跌跌撞撞，狼狈逃，他心中叫苦不迭，甚至有些恨起了自己的姐姐和姐夫。就是因为你们让我来办这种事情，现在把我的上游也得罪了，把人家局长也得罪了，我真是上辈子欠你们的，我再管你们的事，我他妈就是王八蛋。里面蔡局长坐下来，一脸尴尬，跟他道歉。实在对不住啊，我 TMD 都不知道怎么说，我已经在这边严打了 ，TMD 天天还能碰到这种人，而且全都让你给撞上了。蔡局长说笑了，其实哪个地方都差不多，你要是去阳城，说不定也能碰到这种事情，很正常的，总不能说这是你的问题或者是我的问题吧？这人千奇百怪，什么都有，别放心上。你心里清楚就好，我过来就是想要跟你说一声，吴阳已经交代清楚了。这家伙确实不是什么好人，不但是昨天晚上想偷人家钱的事情，之前还造过不少孽呢，还偷鸡摸狗过，被我们一审全审出来了。这次刚好把他抓了，有些日子做了。这是好事，应该谢谢蔡局长。谢我干啥？你什么时候回去？我们准备吃完饭就回去了，这里没什么可待的了，而且现在离过年也不远了，我们回去还有点事情要办了，就想早点回去。行，那我就不打扰你了，以后到了这边做生意可以叫我一起来吃饭，有什么需要帮忙的也不用客气。一定。很快，蔡局长又从这边出去的时候还忍不住骂了一声：“TMD 都是一些自信流的跑到我们面前来装大逼，这是被你连抽了2个嘴巴，应该把嘴巴都抽肿了吧？这种就是大傻逼，不用管了，赶紧吃饭，吃完饭咱们回家去。这一天天的竟遇上这种乱七八糟的事情。”再次回到了阳城，两人都松了一口气。此时离过年还剩下5、6天的时间。咱们年前不做什么了吧？这4万货现在我们是出了，明天我们去彭城特意请你老表吃个饭，看他有没有时间，或者你先约一下他，看他什么时候放假，帮了咱们这么大的忙，请他吃个饭是应该的。没问题啊，那就这么定了。陈阳没回家，而是回到小店里。陈望林此时却在外面，正在跟3个人影说着什么。让你家陈望虎以后不要再来找我，不要打扰我，他要是再来找我，绝对不会放过他的。就是一个二流子游手好闲，再来骚扰我们家雅琴，到时候我就去报警说你们家的人骚扰我们家的雅琴，耍流氓，到时候把你店都砸了。你们到底发生点什么呀？望虎也不在这里，我也不知道发生什么了，有什么事情咱们好好说。我这店开着呢，你们不要在这里吵，影响妨碍我们的生意。你叫我们不要吵就不要吵，你当自己是什么人呢？自己好好想想，要不然怎么样？你敢打人？跑到这里来偷我们家东西，我打你怎么了？我他妈没报警都算好的。谁偷你家东西了？你再说一次，谁偷你东西了？陈阳压根不跟他多废话，而是伸手在他的口袋里一翻，跟着就翻出了好几个零食出来。他买单了吗？没有，他就刚刚进去叫我出来，然后就这样了。这可是我店里卖的零食，整个阳城你都未必能找到第2个。既然你没付钱，那不就是你偷的吗？我没拿，我不知道这东西怎么在我口袋里的。怎么在他口袋里的？当然是陈阳刚刚进去出来的时候拿了零食，刚刚给他一个耳光吸引注意力，顺便给他塞到里面去的。呵呵，你可真搞笑啊！哪个小偷会说自己偷东西？要是不抓你个现行，你永远都不会承认。大家伙说对不对？离着陈阳家里近，附近不少人认识，此时一听纷纷点头。对呀，人家陈老板说的对，都这么大人了，还好意思偷人家东西，要不要脸啊？听说这是望湖的老丈人呢，望湖眼神也太差了吧，竟然找这样的人。一时间那些人议论纷纷，不过说起来都是一脸嫌弃。你诬陷我，我没有做。我告诉你，也就是我陈阳大度，念在你女儿给我儿子白睡了几年，那我就放过你这一次。还有，这里是200块钱，拿上。雅琴，你要跟望湖分手，我没意见，也没有什么可说，毕竟这是你们年轻人选择的自由，我这个做大人的不好多说什么。但之前你引产，这也算是坐月子，我们也没什么特别的表示。我儿子那个样子，我也不知道要怎么办。我这个做父亲的就给你200块钱，当是给你买几只鸡，好好补一下。事情都已经过去了，那就过去了，祝你们以后分开之后更好。不是，谁引产了？你不要胡说。杜雅琴着急了，这个年代社会风气还是比较保守，
那个年月婚前行为简直就是不能容忍的。要是传出去，特别是在当地以后嫁人就没那么好嫁了。所以杜雅琴也懵了。万湖还跟他睡过了，都引产了，很正常的嘛。这个年纪，这些年轻人一个忍不住搞这些事情，不是很正常的事情吗？这倒是啦。不过你说这女孩子这个年纪就已经引产了，以后要怎么嫁人呢？你这话说的，别人开过的车，你再开都不用磨合了，那多好啊！一个锁嗨，那是开别人家的车才是这样，要把它买回去，你愿意吗？你戴个帽子很开心是不是？好像也是啊，要蹬也是蹬别人的车，这样不用负责吗？一时间，各种不堪入耳的声音传过来，杜雅琴一家3口全都着急了。来自于21世纪的降维打击，直接把他们一家3口打懵了。你胡说八道！雅琴，我理解你的心情，回去之后我肯定好好的教训一下望湖，你不用担心。其实当时你生下来也没事的，我们家里会养，咱们家有钱又不是养不起。好啊，陈阳，你给我等着。陈阳，你们家望湖占便宜了。这有什么便宜占的？你这话就是重女轻男了，这男欢女爱的事情，谁敢说谁占便宜啊？那人家望湖不也第一次吗？对呀，也是这样的道理。一时间说什么的都有。对不住了各位，算了，都别在这里看了。爸，这是怎么回事？怎么雅琴今天突然间带着他爸妈过来搞这个事情呢？都把我搞懵了。没事，我在汉城摆摊被他们一家人撞见了。陈阳就把自己在汉城跟他们家发生的事情说了出来。竟然是这么一回事情，他们家也太势利眼了吧？摆摊怎么了？哼，我爸就算是摆摊，也是顶天立地挣的干净钱。不管他们。原本杜雅琴这个女人就不是什么好女人，前一世自己生病了，更是没有一个电话，没有一句慰问。就这样的女人，要她干嘛？娶不娶都无所谓。那现在怎么办？能怎么办？不管他。陈望湖回来没有？没见他。你租下来了，现在装修是不是？对，我已经租下来了。我想着马上装修，不过我想的是弄成仓库，然后弄一个小房间跟卫生间。像你说的，以后佳佳可以在这边休息，我也可以在这边休息。甚至家里那边要是住的实在不舒服，我搬过来住就是了。搬个屁，要搬也是他们搬走，这里怎么比得上咱们家里住的舒服啊？不过中午可以在这边休息。行了，我太累了，我先回去睡个觉。你晚上想吃什么？等会下了班之后，我回去给你做。给我蒸条鱼吧，然后其他的菜你随便做，反正你知道我的口味。好，等会我再买一份烧鸭回来。这个可以有。不过回去发现家里就只有刘彩娥带着孩子。钟海凤呢？海凤去哪里？你不比我清楚啊！刘彩娥一段时间不见，似乎又忘了头一次被陈阳的收拾的情况了，又开始阴阳怪气起来。哦，回娘家之后还没回来呀？是不是他爸妈也欠抽啊？刘彩娥这才记起来上一次自己母亲跟哥哥被陈阳收拾的样子，立刻尴尬了起来。爱回不回。不过另外一边，杜雅琴一行3人匆匆忙忙回到了家里，杜太的脸色非常难看。回到家之后再也绷不住了。他好大的胆子，他诬陷我雅琴，你绝对不能嫁给陈望湖。你看看他们什么家风，竟然敢诬陷我偷东西，他对我有一点尊重吗？一个臭摆摊的还敢这么说我，你不能嫁给他，你要是嫁给他，我就跟你断绝父母关系。你胡说什么呢？我不是跟陈望湖分手了吗？那样的人谁要啊？玉梅，你不是叫刘毅去收拾陈阳了吗？怎么他回来之后还敢这么嚣张对我们呢？你马上打个电话去问一下他。咱们一起去打电话。姐夫，怎么了？刘毅呢？你把刘毅叫过来听电话，我有事情要问他。过来，姐的电话。喂，小一，你这是怎么搞的？我不是让你去好好收拾一下陈阳，警告他让陈望湖不要再来骚扰我们家雅琴吗？但你看现在我们去警告他的时候，陈阳刚巧回来了，还打了你姐夫一巴掌，而且很嚣张，让你办的事情，你怎么没办好呢？对呀，他还诬陷我们偷他们家的东西，真是把我气死了。你不是说拿他一个摆摊的分分钟的事情吗？你也没办好啊。听到他们2个吃了瘪，现在刘毅终于爽了。终于不是光我一个人吃亏了，你们也吃了亏。这一次咱们打平了，我劝你一句啊，你们以后不要去招惹这个人，他不简单。什么？他不是摆摊那么简单，他应该是给别人供应大批量的货物。除此之外，他跟我们这边有一个属局的局长很熟。刘玉梅和杜太都被这个震到了。你胡说八道吧，他一个摆地摊的，他又刚刚去汉城，怎么可能跟你们的什么属局的局长熟呢？胡说八道。我就这么跟你说吧，我准备开第2家店，是因为我有一个认识的客户，人家愿意给我相对来说比较低的价钱，但是又能拿到比较高端的衣服，我才敢开第2家店。但你知道我那个供应商是跟谁拿的货吗？就是跟他拿的货。什么？
他就是一个小小的破车间主任啊，都那把年纪了，还只是车间主任，他也没有办法再往上了。而且这一次听说是被他们的厂长给整下来了，怎么可能有这样的人脉资源？信不信那是你的事情，反正我就把这件事情跟你说一下。还有，我倒是想去用他是外地人的身份去压一下他，结果碰到了属属局局长，被人家大骂了一顿，还给了我一巴掌。说起来就是因为你们的原因，我这次可丢人了，连上游都丢了。至于你们信不信，那是你们的事情，真他妈会气。另外一边，刘玉梅跟杜太夫妻两个都吓呆了。怎么会？仔细一想，好像有道理。你想一下，陈万湖大姐在那边开了一个店，生意还挺好。这么一说，刘玉梅也觉得有道理。走，赶紧回去找雅琴再好好问问，看她能不能从陈万湖那里得到一些什么消息，要不然咱们这亏可就吃大了。要是他真有这样的能力，那他出来自己做，说不定更有钱呢。有钱的人家可不能轻易放过。对，咱们赶紧回去。接上集，刘玉梅和杜太两夫妻和他弟弟刘毅通完电话后，又开始起歪心思了。这不急匆匆往家赶，没想到刚刚来到家门口，就听到里面杜雅琴愤怒的声音：“陈万湖，我已经警告你不要再来找我。你看看你爸做的那些事情，打了我爸一巴掌，还诬陷我们偷东西，有你这么做的吗？马上给我滚出去！我这辈子都不想再看到你了，滚，赶紧给我滚！”雅琴，我真的很喜欢你，我真的很喜欢你，你不要对我这样好不好？你想要什么你跟我说，我全部给你弄过来。你想要天上的星星，我都给你摘过来，我想办法。我什么都不要，给我滚！就你们家那个样子，有什么东西可以给我？你爸有什么好东西，全都给你大姐了，赶紧给我滚！这辈子都不要再来找我。不过就在此时，杜太和刘玉梅进来了，两人极有默契。刘玉梅一把拉住了自己的女儿，杜太已经换上一张笑脸，拉着身边的陈万湖。万湖，不用激动，就是雅琴有些着急而已，这些都是误会，不要激动。不说了，人家万湖也没错。来，万湖一起进来。对于父母的变化，杜雅琴愣住了。爸妈，你们这什么意思啊？你看看他，别说话，事情有变，能有什么？你就说他不是去摆摊的，还说陈阳认识汉城的属属局局长，反正你就惹不起他。他怎么可能？你先不管，你就这个人，你还不了解吗？吃了亏一肚子怨气呢，那就说明他真吃了亏。咱先不着急，先问问他，你赶紧去问问他，从万湖嘴里看能不能知道些什么东西。杜雅琴心中一动，马上冷静下来。好，那我听你的。夫妻俩的松了一口气。万湖进来，之前那就是一个误会，你们两个毕竟年轻，难免会有这样的事情发生。进来，你们两个再好好聊聊，聊开了就没事了。陈万湖这个傻子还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一看到他们的态度有了变化，立刻笑呵呵。好，我们好好聊聊。雅琴，我真的是太喜欢你了，这辈子我都不想跟你分手。杜雅琴也是一个高段位的人，看到父母要让自己做的事情之后，很快竟然就冷静下来了，然后看着陈万湖。万湖，咱们认识2年时间了，你说我什么时候给你发过这么大的火？我之所以会给你发这样的火，是因为我觉得你欺骗了我，你没有跟我说实话，对于你家里的事情竟然隐瞒我，像这么重要的事情你都敢隐瞒我，我觉得你不尊重我才这么生气，你知道吗？雅琴，我不是故意要骗你的，我不管你是因为什么骗我的，但你就是没有跟我说实话。是，我知道错了。那我问你，你现在还有什么隐瞒我的？啊？我还有什么隐瞒你的？我没有什么隐瞒你的了，我全都告诉你了呀。我爸确实是从厂子离职了，但是怎么离的职我也不清楚，只知道他跟他们的厂长关系一直都不是很好。你爸在汉城那边有关系，你知道吗？在汉城有关系？不可能的，我爸那个人他就没在汉城那边混过，怎么可能会有关系？他要有关系早就告诉我了，我们这些兄弟姐妹还不知道吗？你自己好好想想，我现在要你对我知无不言，言无不尽，而且不能有任何的隐瞒。你现在又这么随随便便回答我，是不是不把我们家里的人的话当成一回事情？你要是再这样的态度，那你们就还是分手好一点，这样对你对雅琴都好。放心，我马上回去问我爸，我问清楚之后我再来回答你。雅琴千万不要跟我分手，我们都已经认识2年了，我这么爱你，你怎么能跟我分手呢？你跟我分了，我可怎么活呀？那你还在这里跟我废什么话？赶紧把要办的事情办了。好，我马上去，你等着我的消息啊。下午陈阳睡了一个美美的觉，睡觉起来就看到厨房里噼里啪啦的忙活着，过去一看，发现自己的大女儿陈望玲已经回来了，正在里面做饭呢。爸，都是你喜欢吃的菜，还有你点的菜。可以。陈望湖哪来的钱去汉城啊？陈望玲突然间脸色有些犹豫，看着父亲。你知道那一天你已经去彭城了，他突然间跑过来跟我说帮我做事，我看他这么懂事，就让他去帮我那边做事，结果……说到这里，
陈望林没再说下去。他偷了那里的钱是不是？总共1000多块钱，全拿走了。这个败家玩意，我就说他怎么跑到那边去了，原来是偷了咱们家的钱1000多块钱。临走的时候说没钱，我知道了，连他们一家3口的钱都是他出的。这个傻逼玩意，我 TMD 怎么生了一个这样的傻逼儿子？爸，您别生气了，这件事情是我大意了。跟你没关系，等他回来，我好好收拾一下他。此时，陈望和与陈望景都下班回来了。看到陈阳后，陈望和快步上前来到陈阳的面前。爸，你看，海凤还没回来呢。他回没回来，你跟我说有什么用啊？自己家婆娘都管不了，你还想怎么样？不是，我就觉得要不然你去请她回来吧。你脑子有病吧？自己老婆不愿意回来，还想让我去请她？我凭什么去找她？那又不是我老婆，她爱回不回？现在都快过年了，她要不回来，我还省点事情呢，我还省2个红包呢。跟个傻逼似的，给脸不要脸，让她以后别回来了，我看到她都烦。陈望和捂着脸，一脸委屈。是她不愿意回来，你打我干什么呀？打你都算轻的，自己老婆的事情跑到我面前来说，你这不是纯有病吗？说完，陈阳没理他，而是看上陈望景。陈望湖呢？不知道啊，没看到他，应该还没回来吧？还没回来吧？多半又是去拿鬼混了。爸，过年你给我们多少压岁钱？留了。想趁着过年的时候试探一下父亲，毕竟都快过年了，总没道理骂我吧？他显然没有看到刚刚陈望和被一巴掌抽脸的情形，要不然就不会这么认为。压岁钱？压什么岁？多大的人了，还想着压岁钱？现在你给家用的时候1分钱没出，还想我给你压岁钱？你他妈想多了吧？咱们能不能好好说话呀？你现在怎么老这样说话？咱们多难沟通啊！谁想要跟你沟通啊？你想多了吧？脑子里全是屎，谁愿意跟你沟通啊？你还真是好笑，天天结交一些狐朋狗友还沟通，狗你个大头鬼！陈望月被骂得狗血淋头，憋红着脸却又不敢回答，最终只能生气回自己房间去了。看什么？看个屁呀！看一天天就知道挨骂。兄弟2个屁都不敢放，一个个只能低下头。就在此时，陈望湖从外面进来了。进来之后，高兴地往陈阳身边过去。爸，你是不是认识汉城里的大老板跟叔叔局长啊？这小子一开口说话，陈阳就看破后面的本质。关你屁事！你有病吧？身后的陈望景差点笑出声来。这傻小子这个时候跑过来找父亲，那不是找抽吗？爸，我好好的跟你说话，你怎么这样啊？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雅琴不跟我分手了。她刚刚就是有点生气，觉得我隐瞒了她。之前说起来都是因为你离职的事情，要不然雅琴也不会跟我说分手。还没等他说完，一巴掌又抽到他脸上，啧，这一下差点把他整个人抽晕过去了。爸，你这是干什么呀？我不就是说了一句实在话吗？滚一边去！我现在告诉你一句话，你要是敢把杜雅琴这个废物东西带回到我家里来，你直接滚出去！你在外面爱去哪去哪，不关我的事情。你带着他一起投河，我都没意见，但是千万别回我家，我看到他们就恶心。说完，陈阳进房间去了。这 TMD 家里取回来2根废柴是没办法的事情，但是这个杜雅琴 TMD 完全就没必要了，都知道他是什么人，现在取回来不是给自己添堵吗？而且他一下就想明白了，为什么杜雅琴突然间会变好转态度，就是因为刘毅肯定跟他们家里说了什么，才会有一个180度的大转弯。陈望湖脑子蠢得跟什么似的，竟然全然没有感觉到异样之处。我陈阳上一世顶多就是有点太过于自我感动，但我脑子不笨的呀，怎么生出来全他妈是这些傻逼似的。晚上做了一桌子的好菜，一个个露出了惊喜的神色。有几件事情要跟你们说一下。所有人立刻肃静看着他，现在的陈阳已经不是之前他们认识的陈阳了。面对着父亲，他们还得客客气气一些，要不然指不定又哪里惹得陈阳不开心，抬手给你一大嘴巴的，谁受得了？如果住在家里，伙食费按之前的交，另外有10块钱每人的生活费。那怎么行？凭什么要我们交钱，还交生活费？哪有这样子的？对呀，我们住在自己家里还要交生活费，这不是很搞笑的事情吗？陈望湖感觉是刚刚那一巴掌抽过去，将他抽得火大了。此时忘了刚刚那一巴掌的威力，竟然也在那里附和着。爸，您这话确实有些不大合理呀！咱们一家人还说什么生活费的事情？咱们都已经交了伙食费了，不交也没事，那就自己搬出去住吧，租房子也好，正好别在我家里吵吵闹闹，我看着也烦，你们看我也不顺眼。众人脸色一变。还有你陈望秀，以后你的学费我就不交了，想要赚学费很简单，要么自己去打工，要么去你大姐的店里给她打工，她给你开工资，趁着寒假这段时间，也可以去其他地方摆摆摊，我都没意见。陈望秀的脸色变了，自从上次跟陈阳交涉未果之后，他发现父亲跟之前不一样了，所以他很低调，平常时间都不想让陈阳找到机会骂自己或者是教训自己。没想到没躲过。爸，我还在上学呢。
你上学了不起啊？你上学有什么用？这么烂的成绩还好意思说你上学？我他妈要是花这么多钱就学成你这个样子，早他妈跳河去了。陈望秀的脸色刷了一下就白了。刚刚跟你们说的话都听清楚了没有？这是给你们的通知，不是跟你们商量的。钱就交给望玲，以后家里的开支也全部由他这边来保管。凭什么呀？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凭什么还让望玲管我们这边钱，还让我们交钱给钱？天底下有这样的道理吗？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那你为什么老在我面前想着我们帮你哥争点什么？你还把望景挣的钱拿回到你娘家去了，你这是闲的吗？说起来他家的钱还了没有？陈望景摇头，但看到妻子杀人似的目光之后，吓了一跳。爸，这种小钱就算了吧，咱们家一家和睦就好了，还在乎这点钱做什么呢？小钱？这怎么就是小钱了？你们连自己家建房子的钱都没有，还得跑过来问我要。现在却说这笔钱是小钱，你怎么这么大方呢？还是只想着把我手里的钱扣出去给你岳父岳母家用啊？你是脑子坏掉了吧？我他妈怎么生你这么一个废物玩意？陈阳越说越火，猛然间一拍桌子，陈永琪吓了一跳，哇的一下竟然哭出声来了。别那么大声，我孩子都吓哭了。那就滚蛋！两个废物玩意教出来的孩子也废，有啥用啊？刘彩娥气的脸色非常难看，站起来使劲瞪着陈阳。不服气，不服气也给我老实一点，要不然实在觉得委屈了，那就从这里滚蛋，自食其力。在我这里想吃我的还不听我的，我欠你的吗？我上辈子欠你的还是怎么样？陈阳一通输出，把刘彩娥吓得脸色苍白。要过年了，回去告诉你妈跟你哥，让他把欠的钱还回来，要是不还，到时候我去找他算账。刘彩娥有些呆呆坐下来，一时间不知道怎么办。陈阳没管他，而是看着自己儿子恨铁不成钢。听到没有？别他妈天天跟个废物似的，就知道瞎搞，连别人欠你多少钱都不清楚，要你这玩意有什么用啊？我知道了，我知道了，我会去问他拿钱的。这场饭可以说吃得非常郁闷，让那些儿女感觉心情很不舒服，所以匆匆吃完了饭之后，那些人就要走了。走什么呀？等一会儿你刘彩娥还有你陈望秀、陈望月还得过来洗碗呢。三人敢怒不敢言。佳佳赶紧吃，今天的菜是不是特别合胃口？多吃一点。外公，今天的饭菜好好吃啊，妈妈做的也好。陈望玲脸色有些黯然，自打丈夫死了之后，他们家的日子就过得非常一般，在家里还得面对着那几个泼妇的为难呢。也就是来到了父亲家里之后，他们母女的生活才稍微好一些。陈望湖，你偷的是你大姐的钱去汉城湾是不是？陈望湖刷了一下如坠冰窖。我是跟大姐借的。借的？你倒还真好意思啊！你姐答应借给你了吗？你就说是借的。你来说说，那钱是他借的还是他偷的？反正没问过我。陈望湖又挨了一巴掌。打起来了，又打了。里面那几姐妹马上又看起来了，有些激动地看着这里的动静，感觉这段时间要像前半辈子没挨过的打全都打回来。废物玩意，一点钱不会赚钱，还敢知道偷东西，我他妈没弄死你都算我心善。陈望湖被他打的眼泪都掉下来。把钱给我拿回来，1分钱都不能少，年前之内必须给我拿回来，要不然你就别回来过年，自己死外边去。说完之后，陈阳挥手让他滚蛋。不就是1000多块钱吗？竟然还打我，难道我不比那1000多块钱更重要吗？现在我刚刚跟雅琴复合，又让我去问他拿钱，那不是把我往死路上逼吗？有他这么做父亲的吗？不管我的生死了是不是？而其他人寂寞无声，彼此看了一眼，谁都没有说话。大家同时都有一个感觉，眼前的父亲似乎不是他们的父亲。第二天，陈阳一大早起来了。我要去一趟彭城，不过应该今天晚上就能回来。你就在店里看着生意就行，其他事情你不用管。好，你去吧，家里的事情不用担心，我会处理的。好好在家里待着，说不定我回来还给咱们买好了过年的东西呢。出了外面一看，发现钟云山已经等着自己了。你怎么这个样子啊？别说了，这几天咱们出去也不知道回来哪里露了马脚。我家母老虎好像发现不对劲了，过来挠我，就把我挠成这个样子。陈阳听到这话，差点要气笑出来了。我早告诉你不要瞎玩，不要瞎玩，你就不听我的话。哪天你家这么好的老婆要是跑了，你可别找我，让我给你去求人啊，我可丢不起这个脸。我也知道自己家这老婆好，你以为我不知道吗？我清楚得很呢。你看他怎么打我骂我，我都不会还手。我知道对不住他，但是我就是忍不住啊。你想一下，外面有那么多花花草草失足的女人等着我去解救他们，我怎么可能不管嘛？那我不是暴殄天物吗？而且我这也很人道，你是不去那边，不知道这些人生活过得多苦。很多人他家里很苦的，爸爸好赌，妈妈重病，还有个上学的弟弟。你说我不去帮他们，谁帮他们？你 TM 给我滚远点，少跟我说这些。你还不信我？行了，别扯这个了。
咱们赶紧去找我表哥吧。这次帮了咱们这么大的忙，咱们得准备点好礼物给人家。没错，但是他那地方好东西多着呢，咱们买什么东西给他？这把钟云山也问着了，他有些无奈地看着他，实在不知道要买什么东西。你说的没错，他那里什么都不缺，上次咱们去都没给他好好送礼，就买了一些烟酒过去。你说要是直接给钱倒也不是不行，但问题在于人家好像对钱也不是很感兴趣啊，他都已经明说了，要是再拿钱过去就很不好了。我觉得要不然还是买点烟酒过去吧，这东西算是送人最常见的，也不说掉价，但是也没什么特别，主要是我的老表那里不缺东西，我们买点贵重的烟过去，既代表了我们的心意，同时也不会说完全不搭边了。陈阳想了一下，发现还真是这么个理。行，那我们先去彭城，到了那边之后，在当地买些烟酒过去。你跟你老表约好了吧？约好了，中午我们一起吃个饭。成，那咱们走吧。两人到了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先去买烟酒，而且买的都是好烟好酒。上午，他们来到李正明家外面。老表，陈阳，李哥，你来了就来了，怎么还拿礼物了？他们两个算是自己的亲戚，送点烟酒倒是愿意收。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情啊，我们两人前来拜访你，总不可能两手空空过来吧，那也不合规矩。你们生意怎么样？生意非常好，我们之前拿的货全部都清理出去了，现在我们手里清空了，剩下之前拿的那5吨零食，现在全都在我那边仓库放着，主要是我自己开了一个小店，东西慢慢卖。李正明点头，知道他们两个之中，陈阳是有脑子的人，而且他也确实比较聪明。那挺好的，这都是李哥帮忙，要不然咱们可不知道还有这样一条路子呢。这算是巧了。你们有这样的需求，我这边刚好能使得上劲，就这么简单。要是换成其他人，还真未必。而且你们拿了货之后，还能将这些货出掉，我在心里也开心。大家都是比较成熟的人，一时间反倒是聊得比较好。你们过来。他带着两人来到自己的酒柜前，发现上面有非常多的进口洋酒。钟云山可能不大了解，但是陈阳一看发现有很多，比如说人头马、马爹利之类的外国牌子。除此之外，还有好几瓶国外来的葡萄酒。等会咱们拿2瓶去酒店好好喝一下。这是洋酒，好喝吗？有些人挺喜欢这一口，要不然也不可能这么多人走私想进来。李哥，这东西是你们发的福利吗？对，这是我们发的福利。这东西我们能买？他可太了解这东西，之后在本地非常畅销，而且这些洋酒在国内的销量一半都是由本地区所承受消化掉的，也就是说在这边市场前景非常好。你又看上这东西了？是，我还真挺感兴趣。陈阳在他面前倒也没隐瞒，直接说明了自己的意思。没想到就在他说完之后，李正明反倒是一脸笑意盈盈看着他。这是李哥早就替我准备好了吧？倒不是这么说，我们这边发了一大批这样的东西，但是单位里很多人嫌弃，所以最终大家决定要么就不领吧。主要是之前发了很多次也都是这东西，家里放太多也不好，就想着到时候谁要过来买就一起把它卖了，我们大家分钱更好。钟云山目瞪口呆，这才发现自己啥都不知道，这两个人才是真正的聪明人。有多少？这种洋酒好几个品牌，不过都是国外知名的品牌，被我们查封罚没之后全部堆到一起，我们准备一次性出完。我记得总共是108箱，一箱大概是12瓶，红酒应该有700左右箱。你有兴趣吗？有兴趣，当然有兴趣。陈阳双眼放光，不过现在最重要的是价钱问题。这种洋酒怎么卖？你知道这种洋酒的市场价吗？大概清楚，应该要200左右一瓶，差不多应该在200多。海关里出货是多少钱一箱？海关的话是500块钱一箱，也就是说一瓶只要几十块钱。这生意能做。不过其中有20箱是咱们发放给大家的物资，这20箱可能500块钱就拿不到了。我按市场价给他卖。倒不用，市场价怎么着都得个200多块钱，你给个200块钱一瓶的价钱就行。陈阳明白过来了，李正明故意让自己过来看这东西，就知道自己会买单。李哥，那我不是赚便宜了吗？话也不能这么说，你倒没占多大便宜，里面的东西一股脑卖出去，这是大家都愿意的事情，也是符合我们规矩的事情。至于发出来的奖励，大家家里也有好些，一个人就发那么1-2瓶，也让大家单独去找人买，谁也没时间，所以你一次性把大家的都收够了，我们大家应该感谢你才对。成，那就这样，什么时候能拿货？这批货比较特殊，下午我都可以帮你去办这件事情，不过你要准备好钱就是。没问题。葡萄酒多少钱一箱？2种规格，一种是12瓶一箱，这种占了90%，一种是6瓶一箱的，价钱也不一样，不过都是名酒庄出产的产品，在市场上价值也挺高，我们统一价200块钱一箱。陈阳仔细想了一下，
700箱的红酒200块钱一箱，那就得14万；500块钱一箱的洋酒是有80多箱，就算100箱，那就是5万块钱，还剩下有20箱是发给他们的礼品。那你按200块钱一瓶来计算，一箱就是2400，20箱就是4万8，加起来就要20万块左右。拿了。行啊，那就这样吧。中午我们去吃饭，吃完饭之后我带你们回海关，办完年前最后一件事情，我们也可以放假了，你们也可以回去，最好在年前出手。不过这20多万块钱在这里，你好不好出手？可别砸手里。好出手。年前年后是最多人办酒席的时候，这种东西会有很多人喜欢，我可以想办法给酒店推荐一下，让酒店跟我合作。李正明眼睛一亮，惊讶看着陈阳。你确实有做生意的脑子，李哥，可千万别这么说，我们这些人再有做生意的脑子，也得你们帮忙才行啊，要不然这样的货我连拿都拿不上，更不用说去怎么赚钱了。说来说去，还得你们帮忙。不，你这样的人，只要下决心去做生意，肯定能做出一片自己的天地。2个小时后，几人吃完午饭后，直接来到了海关处。你们2个先进去，我去找车。行。陈阳挺聪明，应该是在厂子里跟那么多人打交道，打出了经验了。确实是这样，我就是跟他合作才这么放心，要是换成其他人，我才没那么放心呢。他是我的发小，你也知道，小的时候我们还一起玩过呢。那时候你不是在我家里住了一段时间了，咱们3个也一起出去玩。他从小到大跟我一起玩，说句实在话，他要害我，我都没话说。但是我跟他在一起就特别放心，因为我知道他不会害我。李正明已经笑了起来，还真是这么回事。行，云山，我们是兄弟，所以我也就跟你说实在话。如果光靠你自己去做生意，我还真不放心让你去做。但是你跟着他倒真可以，这个人脑子活，而且敢打敢闯，对于现在做生意来说是一个比较好的特质。你也别不服气，你跟他一起合作，只要听他的话就行了。我知道。之前有一件事情没问过你，你们2个人现在合伙做生意是怎么分成的？现在我们是5-5分成。哦。第一次我们2个拿货卖的时候，他出了2万多，我就出了1万块钱不到。我说我只要4成，他给我拿5成。他说人脉是我的，而且他说人脉最重要，所以他多分给我。但最终我拒绝了，我说人脉虽然是我的，但东西能那么快卖出，而且赚那么一笔是靠他。所以那一次我拿了4成，他拿6成。不过后来我们就一起出钱，钱也平分。这样一来，我们2个兄弟谁都不说谁。李正明仔细想了一下，最终点头认可。一开始他出了2/3的钱，但是他只要5成的股份，说明他这个人确实挺讲究。而且你说的没错，人脉虽然是你的，但卖货真的是靠他。你们这样5-5分最好了，谁也没亏着。他不会亏着我的，这个家伙你是不知道，就是心太善了。他家里那些儿女，我看着都想抽他们，就他还老对他们好。现在是稍微改观了一些，你是不知道以前他家里那些儿女把他逼成什么样子，看得我都看不过眼。说起这个，钟云山骂骂咧咧。李正明笑了笑，没再接话。这些是陈阳的家事，他这么一个外人，没必要去掺和。当把所有货装完之后，已经是4点多，将近5点。李哥，那我们就不做逗留了，你要到阳城来，再来我家里走走。行，过完年再说吧。还有过年之后，我们这边会陆续放货出来，到时候我会跟云山那边联系。你们要货也可以直接跟我说，甚至你们想卖什么货，可以提前跟我说，我要看到好的就留给你们，这样也不用每次都我问你们。那最好了，那我们就走了。表哥再见。很快，货车载着他们2个人往阳城而去。原本只是过去跟李正明见个面，当面感谢一下他，没想到竟然又捡了一批货回来。把货都安置好后，陈阳回到家时已经是晚上10点多了。爸，你怎么这么晚了还不睡？您早上说今天会回来，我一直看你没回来，心里着急，又不知道去哪找你，我还去找了钟叔家的婶子，婶子说钟叔也没回来，我才稍微安心一些。傻丫头，爸这么大人了还能丢了不成？放心吧，赶紧去睡觉，我这跑了一天也累了，我马上睡。好，那你赶紧去洗澡睡觉吧。对了，之前说好在那边给你们买点东西回来，这忙了一天我都忘了，我看抽个时间我们去置办一下年货吧。没关系，今年的年货我来置办吧，咱们那个店临近过年生意反倒是越来越好。没关系，我来吧，等以后爸爸老了你来吧。你还年轻，说什么老的事情？人都有老的时候，我也不例外，没别的要求，就想着等我哪天老了，你们自己能顶起家就行。行了，赶紧去睡吧。第二天，陈阳起床时已经是早上9点多了，从里面出来，看到陈望林不在家，只有刘彩娥和陈望鼎在家里。你们还在家做什么？不是让你们回去把钱拿回来吗？是我的话一点作用都没有吗？拿，
怎么还老是提这个钱？那你当初倒是别拿过去，回去告诉你哥和你妈一声，这钱最好自己送过来。要是过年的时候还没送过来，让我去找他们去，事情闹得不好看就很不好了。说完，陈阳没理会他们，从里面出去。刘彩娥气得不行，瞪了陈望景一眼。你别去，你要是敢去，我们这夫妻也不用做了。陈望景一时间惴惴不安，不知道该怎么办。你就放心吧，你爸那个人你还不知道吗？他可能就是觉得要吓一下咱们。你要是真让他做什么事情，他肯定不会啊。他以前就是不管，过了这段时间之后，一切事情都好了，他也就不记得这些事情了。陈望景没说话，他比刘彩娥更了解陈阳，感觉这一次的陈阳跟之前不一样，他真会这么干，所以他现在更多是担忧以及不确定。陈阳从家里出来之后，很快与钟云山会合上了。老陈，手中这些酒可怎么办啊？咱们怎么去把酒销出去？你得给我个办法。你让我来，我肯定不行，还得你来。走啊，咱们找酒店去啊！让其他人找咱们这边肯定不行，但是咱们可以去找个酒店。咱们这附近比较高端的酒店哪一个？我知道啊，白鹤酒店那边挺高端的，我知道有不少人去那边办酒席了。那就去白鹤酒店，走，提2箱酒过去，你拿1箱洋酒，我拿1箱葡萄酒。咱们东西好不好，得敢给人家看看真货，光说没什么用，看到货之后，人家就知道好不好了。行，那咱们走吧。两人各提1箱货，直接奔着白鹤酒店去。白鹤酒店作为他们周边几条街比较知名的大酒店，确实有不少有钱人都会选择在这里摆酒席。两人来到这边，却发现竟然有2个熟人，赫然是幸福纺织厂的厂长周大海跟梁鹏。姐夫，你看这不是陈阳那个王八蛋吗？陈阳，那1万块钱可不经花，白鹤酒店这里吃饭挺贵的，你那1万块钱可吃不了几餐。身后梁鹏得意洋洋，看他那样子，似乎对于他姐夫睡了他老婆的事情已经一笔勾销了。是啊，在这边确实挺贵的。你们2个是贪了厂子里的钱吗？怎么有空跑这里来吃饭？要不然以你们的水平，可是真的吃不上这里的饭菜啊。切，没想到吧？现在我是车间主任，今天是有人请我们吃饭，你以为呢？哪像你呀，那1万块钱就这么可劲花，我看你能花多久？那你们大可以放心，我这1万块钱可劲花我也能花很久了。倒是你们可千万得小心一些，别到时候把厂子整的一点钱都没有了，那就不好看了。陈阳哈哈一笑，然后匆匆忙忙进去了，也没再跟他们废话。姐夫，这家伙怎么个意思啊？我怎么觉得他脑子不大好用呢？不管他那么多，咱们管自己的事情就行了。看这家伙似乎也来吃饭了，咱们办自己的事情去。哼，那就等着吧。怎么入手？找他们的经理还是老板直接谈嘛？不对，我们先在这里吃个午饭，你去把酒搬进来。咱们真在这里吃啊？我们是来谈生意的，在这里吃不是浪费吗？花在小少妇身上多少钱都可以，但是花在吃这方面，我倒觉得没必要。别跟我在这里扯犊子了，让你去办你就去办，哪有那么多为什么？说不定我们在这里吃个饭，最终还是别人给我们买单了。赶紧去吧，要不然咱们怎么好跟人家搭话？这东西也得讲究一个时机，更得讲究一个方法。不是说咱们来了就能跟人家谈的，总得有个切入点才好谈啊。咱们在这里吃个饭，不就能跟他们谈上了吗？没多久，陈阳找了一个合适吃饭的地方，跟着又让钟云山把酒搬过来。没想到看了一眼，发现隔壁不远处赫然是梁鹏和周大海2个人，还有另外一个男人也都在那边。这么一来，大家四目相对，似乎都看到了对方。没关系，反正他已经不是我们厂子里的人了，就算在这里撞上他们也没大问题。我倒不是怕他一个闲散人员，我有什么可怕的？只是有些意想不到。我也是在门外碰到他，觉得有些惊讶。这家伙怎么感觉有段时间没见？这臭脾气跟之前倒是差不多。这种臭脾气出了社会可不好混啊。也就是当初在咱们厂子里，他算是老员工，上面有人欣赏他，要不然我早把他弄下来了。对呀，早就应该把他弄下来了。他这个家伙还不知足。这边陈阳没管他们，现在最重要的是搞钱。你还真别说啊，老陈，贵是有贵的道理。之前我觉得花这个钱跑这里来吃个饭，那不纯脑子有病吗？我留着点钱多玩2个小少妇，不是更爽吗？吃完之后，我觉得小少妇的玩，但是咱们的饭也可以吃。要是玩着小少妇吃着鲍鱼，那就更好了。你提言不说小少妇会死是不是？不过咱们也别光吃啊，咱不是来办正经事的吗？要不咱们得赶紧办啊，大哥。这倒是啊，服务员。能把你们经理请过来一下吗？我试了一下你们的东西，感觉味道不错，我想跟你们经理谈一下办酒席的事情，麻烦你通知他一声。服务员一听说是来办酒席的，匆匆忙忙进去找经理了。我就说你怎么要在这里吃饭，原来是这样才好搭话呀。我们要是贸然的进来的时候给人家提供酒，人家肯定会觉得我们是不是神经病，因为对陌生人都会有防备。
但如果我们进来吃个饭，然后再跟他谈酒席的事情，就比较好谈。再怎么说，我们也是他们的客户嘛，该给的面子还是得给的。老陈，就你这脑子，你不去骗那些小少妇上床，我都觉得各位大哥兄弟们都得谢谢你了，要不然你的床上简直车如流水马如龙。我呸呸呸，你 TM 少跟我拽这些词，用的莫名其妙。两人正说着，那边一个干练的中年男人冲上来。老板是要在我们酒店办酒席吗？你好，我叫陈阳，怎么称呼？我姓李，您可以叫我李经理。李经理您好，白鹤酒店一直都生意非常好，现在临近过年，年前年后都会有比较多的酒席要做，我想问一下，忙得过来吧？忙得过来，不过得看什么日子，最近我们这边确实都排得挺满的。您可以跟我说一下，您什么时候做以及有多少桌席安排，具体要安排什么菜，到时候我给您排好。我倒是没别的要求，就是我们对于酒的要求比较高。酒吗？您需要什么样的酒可以跟我们说一下，我们这边好酒也有。当然了，我们酒席这边是允许客户自带酒水过来的。这种酒有吗？老板您办酒席可真大方啊，这里面的酒可都是国外知名品牌，这红酒可是大酒庄啊。至于这种马爹利、XO 什么的也是好东西，说句实在话，这东西比较贵，而且咱们这边也比较少。您也知道咱们这边现在就这么个情况，就算有这种东西供应，但是价钱特别贵。您是这个？你这边没有吗？很抱歉，我们这边暂时没有这些货，而且极其难拿到。如果您在我们这边办酒席，这些酒可能您自备。陈阳笑了笑，从旁边的箱子里拿出来一瓶酒。李经理看了一眼，他是识货的人，拿起来仔细观察了一下，脸色微变，跟着又看到陈阳手里再次拿出了一瓶酒。李经理再次伸手拿过来，仔细看了一眼，这一下目瞪口呆。老板您可真厉害，这东西都能拿到手。您在我这边办酒，您自己备酒就行了，我们这边没有办法提供这种，您太厉害了。你们这边要求用这些酒的多吗？多，有些老板就想用这种酒，特别是有些在咱们这边开厂子赚了大钱了，只知道这种酒好，但是他们自己又没渠道，上来就跟我们要这种酒，但我们哪里拿得出？李经理，刚刚我说话可能有些不明白，没说清楚。其实我不是来办酒席的，我是来给你们酒席提供酒的。你觉得这两种酒怎么样？李经理愣住了，在那里看着他，突然间才反应过来。TMD， 你是来跟我推销酒的？来，今天我请李经理喝酒。李经理既然是在酒店里做的，对于酒肯定也有研究，请李经理尝一尝。要不然说陈阳就是会办事，酒都开了，人家还请你尝，都说伸手不打笑脸人。而且李经理现在也成了好奇之心，就想看看这玩意到底好不好。一边的钟云山看了之后呵呵一笑，感觉十分好玩。他现在已经知道陈阳为什么要这么切入了，而且看到切入进来如此丝滑，他心中只有佩服。老陈有经验啊，就得出水了才能切入，这样才丝滑不会疼。老陈出了这么大力，看来怎么着都得在年前请他去小巷子里 happy 一下，把我最喜欢的少妇介绍给他，让他一起享受享受。李经理尝过东西之后心里惊叹，陈先生，那咱们就明人不说暗话，知道您今天肯定不是到我们这里来订酒席了，有什么话直接说吧。其实就是我手里有一大批这样的货，你酒店要不要？我知道你们这边现在很多酒席，甚至在接下来的时间段里还能接到很多酒席，可是你们酒店竟然没这么多的好货，想必生意也会受点影响。如果你们有这么多的好东西，多少酒席都可以留住，同时你卖酒还能赚一笔，这不两全其美吗？这种东西你有多少？来，这是我的清单，前面这些是酒的品类和它生产的年份，后面是数量，您可以看一下。100多箱的洋酒，700箱的红酒。李经理看了一眼，眼睛一亮。对，全都是好货，而且量很大。如果我这800多箱的酒一起拿到你那边去，肯定能给你吸引来很多客户。到时候不需做其他，您只需要把酒往前台，或者直接往大门面前的酒架一摆，人家就知道你们酒店里有这些东西，他们过来这边办酒席，自然就会放心的多。而且我的酒你也尝过了，知道是真是假，也知道味道如何，就这种酒拿出去摆酒席撑场面，绝对没有任何问题。李经理点头，不得不佩服眼前的陈阳。价钱怎么样？陈阳在上面每一个品类上后面打声价钱。钟云山上前去看了一眼。我们500块钱拿1箱的洋酒，老陈居然卖到了2400块钱，葡萄酒贵的卖2000左右，便宜的竟然也要1500-1600一箱。他目瞪口呆，心说怎么打的这么贵？李经理，这是我的价钱，你看一下。李经理拿过去看了一眼，不动声色。陈老板，你这个价钱有点贵。重生回90年代的陈阳带着钟云山前往大酒店谈一笔价值100多万的生意，看看他是如何谈成的。李经理，这是我的价钱，你看一下。李经理拿过去看了一眼，不动声色。陈老板，你这个价钱有点贵。不贵，就比如说洋酒这种东西，我知道市场上卖将近300块钱一瓶，我这一箱就是12瓶，那就是3600，我这才2400块钱，您中间还有1200的利润，而且你的利润也不止这个。
其实相对于您赚的酒水钱来说，最重要的是有我这些东西之后，你可以吸引到更多高端人群过来你们酒店消费，你就可以把我的酒当成是一个引子，哪怕酒不赚钱，你其他地方也能赚很多钱，何况我还给你的酒让了这么多利呢。李经理一时间连反驳的说辞都没有了。陈老板，这么重要的事情一时间我也做不了主，毕竟你这几百箱酒水下来的需要我们巨大的金额了，我得跟我们老板汇报一下，看看老板的想法，最终由他来做决定。这是自然，您考虑好之后可以打这个电话，随时都可以打，接到电话之后我们会回来找你们了。那我知道了。不过李经理，因为我们想在年前出货，所以从你这里离开之后，我们会去其他酒店试着推销一下，你们速度要快。李经理的脸色僵硬了一下，他感觉自己这谱摆不下去了。这样吧，今天很巧，我们金老板就在酒店里，我现在去问一下他，你等一下先不用着急走。李经理再也不拿捏了，站起来匆匆忙忙又进去跟老板请示去了。我说老陈，你 TM 真是天才啊！原来最后李经理说要跟老板请示，其实就是拿捏我们，但是你后面又说我们会找其他人合作一下，把他堵回去了。这些都是生意场上的一些事情而已，他们经常会利用时间来打一个差，就是逼别人让点力或者怎么样，反正见多了也就习惯了。我们也是因为货实在好，所以我有恃无恐，他妈要不要他们这家酒店不要我立刻去他对手那里卖。现在这年月就是缺少好东西，只要我手里有好货，还担心他们不跟我做生意吗？更别说我还给他们酒水让了不少利，让他们酒水也可以赚钱。我就算不让他们在酒水上赚钱，他们也会进这种货，因为光这些货就能吸引到很多高端客人到这里来消费。你想想，光好酒这些能给他们带来多少客流量？傻子才不愿意跟我合作呢。MD， 打小我就觉得你这个家伙会动脑子，我那个时候还担心你也会跟我一样老是去骗小少妇，后来看你这么老实我才放心。要是你也像我一样专门去走街串巷的骗人家小少妇的炮，那我在你后面连刷锅都没机会。滚滚！李经理匆匆进到里面，没多久就见到了他的老板金老板。你尝过他的酒了？对，确实是好货，这年月哪怕在咱们阳城都不容易找到货，就算有价钱也比他贵的。算下来要多少？我算了一下，总共108箱的洋酒，他这边均价肯定要上2000，按他的价钱，我算2400一箱，那总价就是259200块钱。剩下的是红酒，稍微便宜一些，但是便宜的也要1500-1600，贵的要2000左右。我们取折中的价钱1800一箱，那总共700箱的红酒，那就要126万，两种酒加起来就得150多万。算出这个价钱之后，李经理自己都倒吸了一口冷气，这可是一大笔钱啊！倒还真不便宜，老板，但是他的酒是真的好，而且都是真品，我刚刚尝了，真的是好货，而且还是极品中的好货。这次一次性拿了这么多货来，以后可能很难再有这样的机会了。走，我出去见见他。没多久，陈阳和钟云山就看到了金老板。陈老板，你的货。陈阳不多说，先给他倒了一杯酒。金老板也是一个识货的人，尝了一口，心中已经有数。陈老板，其他的我倒没什么疑惑，我只问一句，你这些货是从哪里来的？放心，我是正品行货，直接一点吧，这是海关伐木屋里拿出来的。金老板显然对此也有耳闻，听到之后有些惊讶。就按这个价，所有的货我全要了。一边的钟云山差点要跳起来了。刚刚我粗略在这里算了一下，总价下来竟然150万，我们就在那里花了20多万块钱买下来的货，到手一转卖到了150万，单单利润就有130多万，两人分下来还有60-70万。TMD， 我做鸭都赚不了这么多钱。自己认识的那小少妇，1个月30天，每天24小时，最起码有12个小时都在接客，但那玩意都被人家捅成了8车道，一天赚下来也就那么一点钱。我 TM 反手就赚100多万，简直小母牛无法撒尿，牛批坏了。要是想靠做鸭赚100多万，那玩意都得被磨成绣花针了吧。MD 大腿，老陈就 TMD 是大腿。这边双方谈好生意之后，两人都一笑，而另外一边，梁鹏他们也吃过饭了。不过他们就听到了一个不好的消息，纺织厂有可能要改革，有可能会撤销，所有人都得失业。当听到这个消息之后，梁鹏和周大海的脸色变了。这件事情我提前告诉你们，是让你们有个心理准备。特别是周大海跟了我这么多年，我要是不跟你说，显得说不过去。你自己有个心理准备。至于最后具体怎么样，那就很难说。但是你放心吧，对于你们厂子里会有一个安排，我们也在商议之中。还有这件事情，你们不要跟别人说，要是真泄露了，到时候问罪下来，那是你们的问题。宋主任，没有更好的办法吗？有没有可能我们不下岗？现在肯定是没有办法了。但凡要是有办法，我们早就动手了，何至于等到现在？宋清水很快从这边离开，里面的2个人失魂落魄，而陈阳他们的生意也最终谈定。
两人回去马上把酒搬过来。那就等着两位老板，应该很快吧？很快，我们就是装一下货再运过来，很快的，你们等一下就行了。行，直接装到我们后面去，到时候我会嘱咐后面的人等着你们进来。这么商议好之后，陈阳和钟云山两人连账都不用结，直接由金老板请客，只需要他们赶紧把货运过来。两人匆匆忙忙往门外赶，可没想到此时梁鹏和周大海两人也已经出来了。TMD 狗东西，你他妈故意阴我是不是？你是不是早知道纺织厂要倒闭了，早知道我们要下岗，所以你才把这个车间主任的位置卖给我，就让我接手是不是？还什么做2年赚回来了，我他妈按这样下去1年都做不了，我他妈亏死了。梁鹏越想越亏，现在看到陈阳之后，忍不住破口大骂，而且气势汹汹，似乎想要上前去动手。陈阳可不会这样的机会。你这是干什么？姐夫，他阴我们，你们就别在这里跟我玩这一套了，那是你们的事情，跟我没关系哈。还有，我也没卖什么车间主任的位置，是你们自己给了钱让我走，我就走，就这么简单。至于你们厂子要倒闭的事情，我现在倒是知道了。行了，到时候我会跟老陈、老孙他们都好好说一下的。一边的周大海脸色一变，陈阳，我们可没说。你少来了，我已经听到他说。陈阳懒得理他们，跟钟云山匆匆忙忙回去准备运货过来。姐夫，他知道了，怎么办啊？妈的，要你有什么用啊？一天天啥事不会干，就知道坏事，现在知道害怕了。我刚刚就是生气啊，生气他骗了我们，要不然我也不会跟他说出这句话。周大海真是气得不行，但现在话已经说出来了，他又没脸去求陈阳把这件事情隐瞒起来，最终只能瞪了小舅子一眼，带着他一起从这边离开。下午4点左右，陈阳他们终于将800多箱的货全部运回到白鹤酒店里，最终总数也算下来了，总共是158万。两位千万不要客气，今天两位也忙累了，来，我请你们一起吃个晚饭。以后要还有这样的好东西，尽管前来找我们。李经理，以后要是这两位老板继续过来卖这种好东西，可千万不能怠慢了才是。好的，老板，我记住了。不过两位老板也是真厉害啊，这种东西都能拿到手。两位，这是哪里来的路子？能不能介绍一下？金老板，我们也就是因缘际会，没什么特别。不过以后要是我这边有这样的好货，肯定第一时间来找你。咱们做生不如做熟嘛。陈阳脸上还是带着笑容，毕竟是合作者，没必要得罪别人。确实是颇为不易，那咱们就这么说定了。以后两位老板有好东西，尽管往我们这边搬，期待我们下次的合作。飞快吃完饭，天色也晚了，陈阳和钟云山两人一起离开。真是有些遗憾啊，他们要是真从海关里拿出来的，这就说明他们拿货的时候肯定是低价。可惜咱们就是不认识里面的人，没办法，要不然这门生意也是可以做的。可惜啊，可惜。这是没办法的事情，这种事情他也不大可能会告诉我们，毕竟没道理，而且他们又不是傻子，说不定还怕咱们坏了他们的事呢。那你以后就多看着点，要是他们再来我们这里卖东西，你多接待一下。不管如何，他们的东西是真的好，价钱也不算太贵，真要过来的话，咱们也能稍微占点便宜。好，我知道了。折腾了一天，把这笔货卖了，陈阳和钟云山两人都松了一口气。你回去给你表哥打个电话，你让他给我们留新车子。车？你说的是车吗？对啊，可不就是车吗？你问他有没有老 A8，你最喜欢了。什么老 A8，我听都听不懂。你问他车，海关防墨的车比较便宜，到时候我们买一辆自己开，最起码咱们去彭城就不用坐火车了，自己可以开车过去了。你会开车吗？废话，不论开哪种车我都有一手，赶紧回去问问他，海关里肯定有不少这种玩意，让他们给我们留心，只要有立刻告诉我们，咱们到时候拿下来，想要做什么不就容易得多吗？好是好，不过咱们要几辆啊？那得看你自己了，你要是需要咱们就弄2辆呗，你要是不需要那就弄我1辆就行了。可是我不会开呀。你怕什么？没车当然不会开了，有车你就会开了。MD 就是这么个道理。以前我老实巴交的时候就想着小少妇不好骗上床，真正去动手逗人家的时候，发现其实很容易，甚至只要请他们吃餐饭，说不定就跟我一起上床了。TMD 你说的很有道理。我 TM 跟你说的是开车，你现在竟然跟我开车。那明天咱们不用去做什么了吧？不用，明天我得去给我家里置办点年货，特别是给旺玲和佳佳买衣服。哟，就光给他们2个买啊，不给其他人买？其他人给他们买什么？他们有手有脚的。行，你现在就非常牛批，我就喜欢你现在这样的状态，一直要保持啊！要是你再回到之前那样，我到时候会骂你的。滚！陈阳懒得理他，跟他分道扬镳回家去了。重生回90年代的陈阳和发小今天一天时间赚了100多万。等他到家，发现自己家里还挺多人，似乎就在等他的回来。
你们一个个在这里干嘛？不用睡觉吗？不用做事吗？爸，我们就是想着说，都快过年了，咱们是不是得置办年货了？怎么了？是不是今年你来办年货？不，我哪有这个钱办年货？再说在咱们家里，您是一家之主啊。对，您是一家之主，办年货肯定得看你呀。年年都是爸办年货，今年我们办吧。我觉得望林说的挺好啊，要不然今年你们一起凑钱办年货，让咱们家里过个好年。爸，我们哪里敢去跟您争啊？您是我们一家之主啊，您说了算，那肯定得听你的，所以得您来办。听我的，行，那就是你们凑钱。今年刚好大家都在，望林也在，咱们家过年总共是你们6兄弟姐妹，你们凑好钱就行了，我就不参与了。今年我也难得过一个比较舒心的年。这下大家都哑巴了，特别是陈望景那几个人面面相觑，脸色有些尴尬，谁都不想再接这个话。你们怎么这样？就想着爸一年一年帮你们把所有的东西都办好，是不是还得帮你们把去丈母娘家里的东西都办好啊？这话一出来，陈阳心里默然，有些无语，因为他之前真干过这种事情，现在想想，他想给自己2巴掌。姐，不是我说你，你说我们一大家子在这里谈事情，其实跟你有多大关系呀？你是不想过年了是吧？刘彩娥吓得浑身一个激灵。我没别的意思，就是我觉得我们一大家子的事情，大姐在这里说什么呢？要商量也是我们商量啊，而她就没必要参与进来了吧？那是你家，望林在我家里这是老大，他在我们家想怎么说就怎么说，你要不服气可以回你娘家，你在你娘家怎么说也行，我保证不干预。只是你回去之后有没有机会让你说，就是一个大问题了。就这样，每人出100块钱，交到你大姐手里，明天我带你们一起去置办年货。100块，我哪有钱啊？我还得给雅琴买过年礼物呢，我还想问你要钱呢。你再说一句试试。陈望湖吓得脸色煞白，根本不敢多说，灰溜溜的从这边离开。那我们也去睡觉了。陈望秀和陈望月两人对视一眼，也很快离开。那我也回房间去了。他们太过分了，爸，他们就想抠你身上的钱出来用。别理他们，刚刚我那个提议是知道他们不会给钱，这也在我的意料之中。明天我带你跟佳佳去买东西，咱们就只办自己的年货，他们年货让他们自己去办，要是没去办，他们就不用过年了。那我出钱吧，这段时间咱们店里的生意很好。傻丫头，谁出钱不一样吗？赶紧去睡觉。第二天一大早，骑上摩托车带上他们母女2个从这边离开。他们去哪里了？那还用得着说吗？肯定是去办年货了。咱们家往年过年都是爸办的年货，这一年怎么可能少得了呢？一定也是他去办。之前说的那个，只不过就是看我们会不会去办而已。其他人一听，纷纷点头称是，就是这么个道理。哈哈，到时候咱们就在家里等着就行了。感觉这段时间大老师去外面应该是赚了不少钱，也不知道他是怎么赚的。你们不知道吧？我告诉你，雅琴的舅舅说，爸在汉城那边摆摊，但是好像还供应什么货，可赚钱了。除此之外，听说还在那边认识什么大人物，什么局长之类的。真的？对呀，望湖，你知道什么？好好说一下。爸这段时间真的是太让人惊讶了。其实我也不大清楚，但也就是听雅琴父母跟我说了一下，反正意思就是爸现在在做大生意，能挣多少钱我不清楚，反正比之前他在厂子里好多了。真有这个可能？你们想一下，自打爸不在厂子里做以来，他又买了摩托车，又开了店，哪家店都可赚钱了，一直都不让我们碰。对呀，爸真赚了钱，只对大姐好，压根就没把我们放在心上。不行，爸这样太偏心了，咱们可不能吃这个亏啊！大姐原本都跟咱们没关系了，爸现在让她住在咱们家都已经算好了，她还抢我们的东西，这怎么说得过去？就是，我觉得等爸回来，我们应该要跟他好好聊一聊。谁说不是呢？要不然咱们不是吃亏吃大了吗？先等他把年货买回来，买回来之后，晚上我们大家坐在一起，跟他好好聊一聊。无论如何都得让爸出点钱。大姐能开店，我们也能开啊，凭什么只能他开店？我们也是他儿女，我们也应该分东西啊。我要去留学，我要建房子，我也要建房子，我要娶雅琴。我要开店，我也要开店，我要开一个台球店，以后我就能天天在自己店里打台球了。行，那我们大家晚上等他买回来年货之后就这么定。无论如何，这一次我们一定要把这件事情搞定，让爸给我们点钱。反正不管他在这段时间有没有赚到钱，他的钱比我们身上的钱肯定更多。原本这些钱就应该是我们的。对对对，我也是这个意思。那我们大家就统一了阵线，后面可不能乱来了啊。对对对，众人七嘴八舌，算是统一了阵型。而陈望湖一看这样子不对劲，自己势单力薄，应该把孩子跟老婆也接回来，一起跟父亲施压，才能得到更好更多的东西。吃过早餐之后，他匆匆忙忙往岳父岳母家里去。陈望湖，我还以为你把我们忘了呢，是不是爸让你回来接我？老婆，
不是爸让我回来接你，是现在我们大家都商量好了一件大事情。我觉得光我在家里肯定不行，得把你和孩子一起弄回去，这样咱们才能得到更多的好处。你这话是什么意思？也就是说，你爸压根就没在乎我们回不回去，是不是？其实爸也不是说不在乎，他是觉得你不会回去。哼，我就说你家老头子最没良心了，枉我们还叫他爸，他这是做父亲的样子吗？不是，现在问题不在这里。陈望和把今天大家商议的事情说了出来，最重要的是把陈望湖跟他们说的事情也说了出来。你的意思是你爸这段时间在外面做生意赚了不少钱？能赚多少？你爸现在不是说都没在厂子里做了吗？这么大的事情都没跟你们商量，他还做生意？他能做什么生意？我告诉你，别让你爸把这个家拆散了，到时候你们一个个都没钱。到现在连新房子都没给你们建一个，一大家子还住在一起，也就是他这样的父亲，一点责任心都没有。陈望和不停点头，不敢反驳岳父的意见。望湖去了一趟汉城，他说他看到爸了，应该不会有错的。再说现在大姐的生意做得这么好，那个店的生意很好，我觉得爸肯定有点钱，而且他把生意给大姐做，大姐不得把利润给他吗？咱们趁着过年跟爸要点钱。钟海凤眼睛一亮，还真是这么个理。对，她嫁出去的女儿有什么资格分钱啊？你爸做的一点都不对，太偏心了，不能在咱们家里继续住下去了。你赶紧的回去，趁着过年这段时间，你们所有人都在跟他要钱。对，而且不光是分钱的问题，那家店就不应该给你大姐，你们这些兄弟应该想办法拿过来。我爸不会答应的，不会答应，到时候我来帮你。但是陈望和想到二嫂的母亲跟哥哥被陈阳收拾的场景就后怕。爸，你还是别去了，这是我们自己家里的事情，我们会解决。你个废物东西，还好意思说是你自己家里的事情，自己会解决？你看我受了这么大的气，也没见你解决。要不是我爸妈给我撑腰，我在你们家都不知道的会被欺负成什么样子。我爸那个脾气你又不是不知道，你们要是也过去，到时候就像二嫂的母亲跟大哥一样，那多难看啊。你爸这是欺负人家家里没个男人才敢这么动手，我要是去了他敢这样吗？你看我收不收拾他？到时候直接让他把家里的钱交给你们夫妻管理，他算个什么玩意？我觉得也是。那行，我们今天晚上回去，爸妈你们看着时间过来，要是实在不行，你们明天早上过来。我们这么多人还不信他敢做这种事情，不把钱给我们，以后这个家就不过了。临近过年，一大早，陈阳带着陈望林母女出门置办年货，却不知家里的那群白眼狼又开始在打他主意了。你们两个一天天无所事事，也不知道帮忙做饭，就知道吃。二嫂，你别光说我们了，那三嫂不是今天才回来吗？那你怎么不让她去做？呵呵，海凤啦，你可算回来了。你以为爸会去请你是吧？他压根就没提起过。二嫂，你别胡说八道好不好？我就是回娘家住一段时间，我又没说爸要来请我，他爱请不请呗。行了，我不管你们有什么想法，但现在我们最重要的是要统一阵线，要让爸拿钱出来，最好把那家店让出来。要是我们这么吵起来，等一下我看爸压根就不会理咱们。你们忘了吗？爸他们应该快回来了，等下你们都别掉链子。哼，他带着陈望林跟王佳佳在外面吃香的喝辣的，留咱们在家里吃那些，还说交什么伙食费？你看看伙食费交给大姐，啥玩意没吃到？陈阳带着陈望林和王佳佳回来的时候，家里坐满了人。不过当他们三个人进来的时候，现场大家同时看向他，而且眼神都不一样。这种熟悉的感觉。陈阳立刻明白这些儿女是准备要跟自己说什么了。爸，你们不是去办年货了吗？这一天都没见人，怎么你们两手空空的？年货已经办好了，买好了，没看到啊，家里也没看到。没有就对了，就买了一点吃的，跟我们三个人的衣服。什么？那我们的呢？什么叫只有你们三个人的衣服啊？对呀，那我们的新衣服呢？我们就不用买吗？一时间，这些人全都不服气了，纷纷说了起来。在这期间，陈望林忍不住了。爸让你们交100块钱置办年货，一个个都不愿意，就想着爸出钱办。爸不想出这个钱了，有什么问题吗？要办年货买新衣服，自己去买。那爸凭什么给你们买？凭什么？凭他也给我买了衣服，我自然得投报里给他们买衣服了。凭他是我女儿，够不够？爸，你偏心，我也是你女儿。你算个屁呀！天天跟一群小黄毛混在一起，你敢叫我爸，我都不敢应你。我家里就没有你这种渣子，社会边缘小人物、小废柴，要你有什么用啊？还你是我女儿，我天，呸！陈望月气得脸色煞白。那我们就没有过年的新衣服了。没有就没有，穿旧衣服会死啊！缝缝补补又3年，自己想要新衣服，自己花钱去买。
TMD 一天天的都在上班，也从来不给我交钱，一年到头还想着我给你买新衣服。你 TMD 脑子修透了吧？你孩子都有了，还想着这种事情，天天都跟个废物似的。陈望和黑着脸不敢回话。陈望景一看，知道这件事情多半没得商量了，赶紧说正题。爸，你说这些事情，那咱们先不提。我们大家今天等着你回来，就是想跟你商量另外一件大事。什么大事？我们来说说那家便利店的事情。刚刚被陈阳训斥了一通，现在的陈望月非常不服气，咬着牙说出了这个话。陈阳心中冷笑一声，一点都不奇怪，他们会找自己说这件事情。陈望林没说话，这件事情确实是父亲偏心了自己，身为当事人不好怎么解释，只要父亲一句话立刻交出来没问题，但如果父亲不愿意，他也不愿意。对，那家便利店是个大问题啊！你说咱们都是你的儿女，凭什么只给大姐开了一家便利店呢？你闭嘴！我凭什么闭嘴啊？大家一家人都在这里聊天谈论事情，我怎么就不能说了？你往那里面掏了1000多块钱，到现在还没还上去，就算谈论事情也没你的份。陈望湖一时间被他噎住，生生说不出话来。那望湖不参与讨论，咱们可以讨论了吧？爸，你可得一碗水端平啊！我跟二哥说了多久要建房子的事情，可是你1分钱都没给我们。现在大姐一来就给他开了一个便利店，那么赚钱，我们什么都没有，这凭什么呀？没道理。是啊，没道理。你们一个个成家立业了，那还有什么道理问我要这些东西呢？想要你们自己去赚啊？怎么着？是你们不会吗？这日子没法过了，别人家的父母都是想方设法给儿女留点东西，你倒好，什么东西都不给我们留，而且还这么偏心。你说我们日子怎么过？我能过吗？能过就过，不能过就分。你 TM 怎么跑回来了？谁让你回来的？我让你回来的吗？爱过不过，不过就滚蛋。谁 TM 让你在这里了？钟海凤吓了一跳，一脸惊骇看着陈阳。从来孩子吵架，父母只有劝和的事，哪听过有做父母劝儿子跟儿媳妇离婚的事情，简直匪夷所思。爸，咱们都别激动，咱们好好说。我们这次就是来解决事情的，你说我们说的有没有道理吗？我跟望和2个人商量了一下，觉得这段时间咱们家里确实不大太平，人太多了难免会有矛盾。我跟望和的意思就是，我们2兄弟拿了钱之后出去建房子。行，你们自己慢慢赚，你赚了多少钱，出去建房子都可以。不是，我们的意思是你得给我们钱啊，没钱我们怎么建？问你们老丈人去，你们那么多钱，孝敬到你们老丈人家里去了，现在正是他们出钱回馈你们的时候。废物东西，提醒了你们这么久，连这点事情都办不好，现在还好意思来问我要钱？你们要是觉得不服气，现在可以搬出去，过年就我跟还有望林家就行了。你们人太多，我也感觉太吵，年纪大了听不得吵。不行，反正也要给我开店，我要开个台球店。望月，你听爸说话。我凭什么听他说？你看他有为我们着想吗？哪有这样做父亲的？还让我听？我听个屁！今天这个事情要是不解决，我就不服气。我要开店，我要开台球店，不给我开我就不答应。陈望月刚刚说完这句话，就发现不对劲，因为他看到陈阳朝着他过来。白吃白喝惯了，现在还敢在我面前放肆！我的钱给你，你拿着我没意见。要是不给你1分钱，都别想从我身上逃。自己没那个本事，去赚钱饿死也就算了，少 TM 在我面前废话。我这辈子最大的错误就是生了你们这一群连叉烧都不如的玩意。陈阳脸带杀气，他盯着陈望月的时候，陈望月感觉全身有些紧张，其他人更是吓得不敢多说一个字。这个年想过就过，不过就滚蛋。还有之前跟你们说的，以后休想从我这里拿到1分钱，不但拿不到，你们这几个上班的都要给我交生活费。最小的陈望月，你自己去赚钱，负责学费，以后其他乱七八糟的事情不用再来找我，记住了，做不到就给我从房子里滚蛋。说完，陈阳懒得理他们，挥挥手进自己房间去了，身后如同死寂一般。大家你看看我，我看看你，这一次逼宫以陈望月挨了1巴掌而结束。陈望月这一次吃了最大的亏，此时看着父亲离开，再也忍不住了。这可是你说的，这个家我不待了，你可别后悔。这家确实没办法待了，我也回去了。哼，从来没见过这样做父母的。老婆，爸就是一时之间生气说这样的话，你别跟他一般计较。现在就合你的意了吧，回来就来搅和咱们大家过日子吧。现在你满意了没有？大姐你干嘛？刘彩娥，你以为我爸过的什么日子我不清楚？以前爸那边没意见，我也就当没发生，毕竟怎么说你也算是望景的老婆，我给你几分面子。但是你现在看看你做的这些事情，你把我爸当成你自己的长辈吗？有这么跟长辈说话的吗？再怎么说我也算是你的大姑子，你在我面前说爸的坏话，还在这里重伤我。下一次要是我再听到这样的话，你看我抽不抽死你？刘彩娥脸色涨得青一阵红一阵，可能压根没想到像老实巴交的陈望林竟然敢抽自己，被抽了这一下之后，反倒是不敢说什么了。在里面的陈阳听到这火辣无比的1巴掌时，差点给自己的女儿鼓掌。对，就应该这么抽他们。什么孩子不能打？像这样的贱人就应该打，只有这样打了他们才会长记性。
神清气爽的一天，一大早，陈阳叫上了钟云山，一起喝了早茶。哎，这不是阿海吗？老陈，你现在往外面跑什么呀？我看似乎还跑得挺好的，连摩托车都买上了，搞得我都有点羡慕你了。你别羡慕我了，我这也就是瞎搞。对了，你知道纺织厂要倒闭的事情了吗？你说什么呢？你可别骗我，什么厂子要倒闭了？你这个乌鸦嘴，你别自己不在厂子里干了就这么说，我们还在里面干呢，我们还想在那里做到老呢。他可不是乌鸦嘴啊，都是你们的什么经理说的。对了，你们厂长叫周大海对吧？他说的我都听到了。昨天，对，就昨天我们在白鹤酒店吃饭，碰到了你们那个渣子叫什么？对了，叫梁鹏还有他姐夫周大海一起在那里吃饭，还有一个男的姓宋什么来着？宋主任。看着发小的助攻，陈阳心中呵呵一笑。没错，确实在白鹤饭店，他们3个在那里聊天，我们听到了，而且我还跟梁鹏起了点冲突，似乎对我有很大的意见。LD， 肯定是他们现在先在那边串通，那我们怎么办啊？那我就不知道了，反正我就听到这么一个情况，也就咱们是兄弟，就先跟你说一下，让你有个心理准备。多谢你了。还有他有没有说时间啊？应该大概在半年之内吧。陈海的脸都变了。此时他心急如焚，跟陈阳和钟云山匆匆忙忙说了一句，赶紧回去了。嘿嘿，他们肯定去找你的工友了们，好好说这件事情了。他们的麻烦来了吧？反正跟我们没关系，顶多就是他梁鹏和周大海出来顶锅。其实这种事情跟他没关系，他也不是非得要去坑他们一把，但就在于梁鹏那个 SB 实在太招人烦了。我让你问你表哥的事情有没有问？我问过了，我表哥说他们那边确实时不时罚没汽车，不过他说就算有也得等到明年了。他的意思是有？对，就是有，但是今年肯定是没有办法弄了，让我们等一下，等明年大家开工之后，他那边才好去弄。好，有就行了，明年咱们去那边。可是咱们还不会开车呢，不得去学车啊。说起来这件事情咱们得办了，赶紧去办个证吧。学什么学啊？这年月办个证不是很简单的事情吗？花点钱就行了。走了，那咱们赶紧去呗。陈阳和钟云山两人打算过完年就去海关买车，那么有车就必须要有证了，预防万一嘛。两人都是本地人，还是有些路子的，就在附近找了一个有关系的人。驾驶证好办，花点钱就行了。要多少钱？这真花不了几个钱，有个100把块钱就行了。现在两人的资产上百万，100把块钱简直就跟地上捡了钱似的。想都没想，两人把钱给了他。你放心，最多过完年一定给你把这件事情办好。老孙，咱们都这么久的朋友了，你可得给我上点心办这件事情，别到时候没给我们整好白花这个钱啊！咱们钱也不容易赚。那肯定了，你就放心吧。直到中午，陈阳才跟钟云山分别回到家里。回去一看，发现家里冷清清，竟然没有人，就只有陈望景在家。他们都去哪了？可能是觉得家里没味道，都跑出去玩了吧。那你怎么不走呢？陈阳正想说什么，突然间听到了外面的脚步声，跟着似乎听到了什么动静。便在此时，外面来了不少人。走在最前面的竟然是钟海凤，而在钟海凤的旁边还跟着低着头的陈望和，似乎知道自己没干好事，不敢看陈阳。亲家，我听我女儿说，最近你们家可是不太平啊。前些天海凤回娘家住了一段时间，昨天我看望和诚心诚意回来，把她请回家去了，我也就没当一回事情。可从现在看来，你们家里的问题还是没解决啊。我女儿回到你们家里，依旧受苦受气。行了行了，别说这些废话，你想怎么样？说起来，钟涛这一家子跟卢彩娥其实差不了多远。上一世自己发了财之后，钟涛两口子可会舔了。TM 痔疮都让他们填好了，现在多半是知道自己丢了工作，所以跑过来找自己。陈阳，我们都是为人父母的，我今天过来是想要跟你好好深入交流一下关于孩子们发展的问题，你这是什么态度啊？哦，是，刚才是我脾气不好，那这样我们好好谈谈，有什么要说的？钟涛看陈阳换上一张笑脸，下意识你认为他是怕了。我过来就是想把有些事情问清楚。昨天望湖过来请海凤回去的时候跟我说了几句话，说你在汉城那边做生意赚了不少钱，又说你认识什么大人物。钟涛开始滔滔不绝说起来了，而且一说就说这种事情。来了，果然是来打探自己底细的。我就说这些人不怀什么好意吧，看看他们的嘴脸，那都是望湖胡说八道。我要是真认识什么大人物，要是真有什么赚大钱，何至于过成这个样子？爸，你没骗我们吧？我骗你们做什么？我就没有啊！咱们家什么情况，你们又不是不知道。那给大姐开的店呢？给你大姐开的店很简单啊，是我这些年的积蓄，我就对不住她，我给她开个店怎么了？那你买摩托车的钱呢？借的呀，我跟老钟借的，有问题吗？得到回答之后，陈望和一脸失望。
好啊，我们为人父母的，谁不想自己家的孩子过得好一些？你不但帮不上他们，竟然还处处拖后腿。我拖什么后腿了？你没拖后腿吗？你看看你自己做的这些事情，一点钱都没存住，现在竟然还借钱买摩托车，这不是拖后腿吗？我家女儿嫁到你家里来，跟你们一起同住同吃了好几年，什么好没捞着？不就是想你出点钱建房子，好搬开猪吗？现在1分钱都没有，这件事情无论如何，今天你得给我一个说法。我给你老母个说法，怂嗨嗨的，你算哪根葱，也配让我给你说法？你还好意思说我？你看看你自己做的那些事情，跟个废物玩意似的。当初钟海凤嫁到我家来，你们要了我多少彩礼？这些年来，陈旺和这个龟男每一次把钱给了钟海凤，钟海凤不是把钱给了你吗？这么些年来，每个月100块钱，那也得好几千块钱了吧？你现在还好意思让我拿钱？现在你把我家的钱还回来才对。我没有。你没有？你当我不知道是吧？你儿子娶那个媳妇是不是用的这笔钱？还有前2年你不也跑去做生意，不亏了好几千块钱吗？我也从这里拿出来的吗？你真 TM 当我是瞎子？我 TM 没去找你麻烦，你 TM 竟然还敢过来找我麻烦？来，今天咱们就在这里把话摊开说，把钱给我还回来。随着陈阳这句话出来，在场的人全都震着了。陈阳，你这是什么意思？我这是什么意思？陈望和，你过来。陈望和匆匆上前，毕竟他是陈阳的儿子，而且陈阳现在正值壮年，威力还在，陈望和也不敢忤逆他。这些年来，你每个月给钟海凤多少钱？我给他130块钱一个月。陈望和的工资并不高，就100多块钱一个月。好，一个月给130，到现在为止1分钱没拿出来过，进了他手里的钱就再也没出来过了。那么1年下来就是1560块钱，我算2年时间，那也有3000多块钱了。今天刚好你家人也在，你也在，现在3120块钱拿出来吧。钟海凤着急了，冷汗直流。你说这什么话？这是望和给我的钱，我都存起来了。存起来了？行，把存折拿出来给我看，拿出来我看看上面到底有多少钱。陈望和其实也不知道到底有多少钱，立刻看向了妻子。陈阳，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吗？来，大家都在这里，大家一起进来吧。这里来了不少人，全都乐呵呵走进来。各位邻居，我陈阳是个怎么样的人，你们也比较清楚。有些事情不是我自吹自擂，所以今天我就在这里先跟各位好好的聊一聊，把这话题聊清楚，要不然邻居或者是亲戚以为我陈阳是个不讲道理的人。陈阳，你说吧，我们大家做了这么久的邻居，你是个什么样的人，我们还是清楚的，有什么放心大胆聊。那就行了。其实这一次主要就是聊一下我家里一些鸡毛蒜皮、狗屁倒灶的事情。原本我是不想聊，但是这亲家都找上门来了，我要是不聊，好像说不过去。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我这亲家跑上门来就对我横挑眉毛竖挑眼，也不知道哪里得罪了他们。你说咱们两家做亲戚，关起门来自己有什么事情好好商量，这些都没话说，这般兴师动众上门挑我的理，我是实在没看懂啊。下文的钟涛夫妻2个脸色有些尴尬了，毕竟跑过来挑他们家的理，好像说不过去，甚至可以说是挑衅。陈阳，你别这样，我们就是来说个理的，好像我们欺负你似的。你说我们家女儿嫁到你这里，没过过什么好日子。陈阳等的就是这个机会。行啊，既然要谈，咱们就好好谈谈呗。你刚刚说你女儿在我这里没过过好日子，那我问你，你女儿到我们这里来之后，她上过1天班吗？她干过1天活吗？你问我的街坊邻居们。海凤啊，她干个屁啦！她不天天搁在家里瞎玩嘛？她还上什么班啊？甚至不是不上班的事情，在家里活也不干了。我要没记错，老陈上班回来还得经常做饭吧？那可不是吗？那几年老陈可真忙得不行了，上完班回来又得给他们做饭吃，真是当牛做马也不过如此了。连衣服都懒得洗吧？你这话说的，人家海凤不是会去玩吗？对于他们家的事情，邻居其他的不清楚，但这些外在可以看到的东西，他们倒是很清楚。一时间，整个院子响起了此起彼伏的声音。说起来这件事情，大家还连连摇头。也就只有陈阳家的儿媳妇才能把日子过得这么好啊！陈阳真是当牛做马，当爹又当妈的。谁说不是呢？就这还好意思说自己家孩子没过过好日子？他想过什么日子啊？他想过公主的日子吗？这一下，钟海凤也是红着脸，十分不好意思道，有些恼羞成怒。你看看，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亲家，你们就算想为你女儿讨个公道，也不是这么讨的。你们这不欺负人吗？钟涛脸色有些尴尬，陈阳这么一来，真的是把脸都撕破了。他拉了一下他老婆的手，意思是别在这里纠缠，还是赶紧走吧。等一下，有些事情我们可要说清楚。你现在走算怎么一回事？你还想要做什么？你这话说的，刚刚我跟你说的事情都还没说吧？今天街坊邻居都在，我就说的更直白一些。我家里是个什么条件，大家也清楚，但刚刚说的都是外在的，大家能看到的。有些你们看不到的东西，我压根都没说。但今天我还真得说出来，也好让大家评评理，看看到底是我陈阳的问题，还是他们的问题。陈阳，你说来我们听听。
反正今天大家都在这里，就让大家来评评理。给我2个儿子娶媳妇这些事情我就不说了，就说娶回这2个儿媳妇以来我家过的日子吧。大家应该也知道，我这2个儿子都在上班，但是工资一般般，肯定比不上我。我呢运气不错，做了车间主任，工资比普通人肯定高一些，所以家里的开支基本都是由我一个人出。我说的开支是说我这一大家子的开支，包括他们2个年轻人，哪怕是他们去岳父岳母家里，都是我给他们置办的东西。不是吧，老陈，他们都多大了？他们2个不是自己在上班吗？为什么还要你去给他们置办这些东西？说起来也是自己家孩子不争气，搞成了今天这个局面。本来之前一直不好意思跟大家说，但今天人家都上门来找我的麻烦了，那我就说给大家听一听。我这2个儿子就跟乌龟似的，娶了媳妇之后就什么都听他媳妇的了。你说他们2个人的工资不算高，大概也就是100多块钱一个月吧。当然你要说低也不算很低，最起码供他们自己生活肯定是够的。可是他们2个每个月最起码交130块钱给他们媳妇，剩下那些钱我也不知道哪去了，或许是他们自己吃吃喝喝用完了，反正没到我手里，家用钱1分都没交。原本孩子大了，这么一大家子一起住在家里确实不方便，我也想着给他们建新房子，让大家搬开住一些，或许家庭关系会更和睦。他们也是这么个意思，但就一直想着我出钱，可是我只是一个车间主任，哪来那么多钱？这些年给他们娶媳妇办酒席，又供一个读书的，还有2个废物玩意，到现在为止还不上班，我钱都花光了。我就说想要建房子简单，你们自己拿钱出来，我再帮衬一点也不是不行。结果我的亲家也不知道怎么回事，突然间就来找我的麻烦，说我不负责任。那我倒是想要问一问你了，130块钱一个月，我就算成往合交2年下来也有3100多块钱。钟海凤，今天当着这么多街坊邻居的面，你把那3000多块钱的存折拿出来给我看，你今天要是拿得出来，那你们建房子的钱就有了。你要是拿不出来，我倒是想要问问你那3000多块钱去哪里了。大家立刻看着钟海凤。刚刚陈阳可是前前后后左左右右所有的因素都考虑到了，人家说的也很在理。你现在要是拿不出钱来，就是你的问题了。上一集，钟海凤带着他父母过来找陈阳问罪，没想到反被陈阳给制裁了，直接让他拿出存折。对呀，海凤，我这些年赚的钱呢？当初你可是跟我说好，说这些钱你存下来给咱们建房子，给孩子读书。后来你说咱们爸有钱，让我爸先拿出来建房子，这些钱留着给孩子上学，那我也同意了。现在这么久了，我一直不知道存起来到底有多少钱，你现在是不是应该拿出来给我看一下，也好让我安一下心啊？没了，存折里就300多块钱。这下邻居们纷纷议论起来了。3000多块钱，2年的工资都在那里，怎么可能会没了？那2000多块钱哪去了？就是啊，这钱呢？陈望和听到只剩下300多的时候，手都颤抖起来了。我3000多块钱就剩300多块钱了，钱呢？你不是说存起来给咱们孩子用吗？你把我的钱都拿哪去了？我爸妈问我拿了不少，我弟结婚拿了一笔，后面说家里房子要装修又拿了一笔，他说会还给我的。这嫁女儿舒服啊！嫁女儿的时候收一波礼金，嫁完女儿之后，连女婿所赚的钱都能被他们收回去，10拿9稳啊！去卖也就差不多是这样了吧？打的一手好算盘，我这可算是长见识了，难怪老陈累得跟狗一样。你说能不累成狗一样吗？他何止是养着自己这些儿女啊，连他儿媳妇的家里都得他养着，这群吸血鬼啦！钟涛夫妻俩的脸色变得非常难看。各位街坊邻居，今天我们账可是理清楚了，也跟亲家说明白了，要不然省得以为我真欺负人家嫁过来的女儿。不过现在说清楚了可还不够，既然这钱就这么没了，这是我儿子辛辛苦苦赚回来的钱，现在他们要建房子，我拿回来没问题吧？当然没问题啊，这说的好听一点叫借，说不好听的这叫偷钱。就是啊，哪有这样子搞的，就应该写借条。写什么借条啊？现在就应该还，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把钱还了，免得夜长梦多多生事端啊！一时之间，大家全都站在陈阳这边。钟涛夫妻2个心中悔之不及。亲家这一句我可担不起啊！你还是别叫我亲家了。今天你这钱要是不还，我现在马上去报警。他钟海凤拿我儿子的钱，我就当是夫妻间的矛盾，夫妻间自己的事情。可你做岳父岳母的，就是另外一家了，这件事情的性质可就变了。亲家，之前确实是我们家里家庭有点困难，就跟海凤借了点钱，我们也不是说不还，我们会还的。会还？那你到他们还啊！你在这里跟我废什么话？有这精神把钱还了不好吗？今天这么多邻居都在这里，就趁着这个时间把钱都还了。亲家，我倒是想还钱，但是我现在手头确实有点紧，要不然你再给我一点时间。我不是不想给你时间，我是自己也很难办啊。你看我2个儿子都需要建房子，其中一个还是你女婿呢，他们想要建房子，我一下子拿不出那么多钱来，那我只能问借出去的钱了。你这还钱也是帮自己女儿啊，你不会不想帮自己女儿吧？他这算什么帮他女儿呀？
他要是帮女儿建房子，他应该拿个几千块钱出来建房子才是，只是让他还钱算什么帮啊？不是吧，不是吧，他不是连钱都不想还吧？哪有看着自己女儿受苦的哟？哎，你们还看不出来吗？这就是想吸他女儿的血，想吸他女婿的血，早看明白了。也对啊，看他这个样子，就是准备这么干了。哎，知人知面不知心啊！我就知道就是这种人，只不过他自己说的大义凛然的样子，其实压根就不是这样。说起来真有些好笑啊！一时间，七嘴八舌全都在说着不好听的话，让钟涛夫妻两个脸色青一阵白一阵。这孩子马上要建房子了，你就把钱还回来吧。对呀，赶紧还回来吧。老公，你赶紧回家去拿钱，你赶紧去啊！咱们家孩子要建房子，确实耽误不了。钟涛牙根都痒得痒痒，却没有办法，只能咬牙扭头从这边出去，匆匆忙忙回家筹钱去了。不是我挑你家人的毛病啊，就你女儿这样，我是实在不喜欢。要不然这样吧，咱们两方来商量一下离婚的事情。我觉得就钟海凤这样的，我是不满意。离婚？这一下不要说是当事人钟海凤、陈望和了，就算是邻居们也都一脸震惊看着陈阳。这年月离婚可不是什么好事，大家的思想还是比较保守，所以听到他这么说之后，大家有些紧张。钟海凤听到了之后，更是如遭雷击。亲家这是说什么话了？这跟他也没关系，是我们夫妻的错，是我问他借钱没有跟望和说，是我们错了。他们夫妻关系其实挺好，你看要是2个孩子了离婚，这不是让大家笑话吗？当然是你们的错了，你们没有把孩子教好，要不然不至于产生这样的事情。你以为我会夸你们呢？我说的就是你们的错啊！钟海凤母亲一时间被他对得无话可说。我老陈家不是什么高门大户，娶不了小姐，娶回来咱们也养不住。就钟海凤这个样子，我们家实在是养不起。我觉得谁要是哪家真有钱了，把她弄回去让他们养，把她养得白白胖胖，当成大小姐一样供着，就太好了。我们家就是普通人，哪养得起？所以我觉得你带回去吧，带回去嫁给其他人，或许还能过个好日子。在咱们家里可真的是委屈她了。母女2个人脸色煞白，哪里是陈阳的对手？3言2语就被陈阳拿捏了。对不住了我的好女儿，只能委屈你了。好啊，我让你嫁给望和是想着你跟他好好过日子，你现在倒好看看你做的这什么事情。这位人媳妇应该做的事情是一点都没做好啊，现在还惹了你家公公这么说你，有你这么做的吗？一时间打得眼前的钟海凤呼呼，让你在这里不上班，好好吃懒做，让你在这里乱来，我怎么生了你这样一个女儿？钟海凤更是被打得脑袋晕晕，分不清东西南北。钟海凤的母亲现在被逼得打了自己女儿，心中的苦都不知道跟谁说，此时还眼巴巴看着陈阳。不是我说你啊，你这教孩子也太差了吧？你说教出来的孩子怎么像这个样子，就知道好吃懒做。当初我们家要是知道海凤是这个样子，肯定不会让她嫁到我们家。我们老陈家虽然是普通人家，但也是勤俭持家。是，确实是我教的不好，在这里跟亲家说声对不住。此时钟涛也匆匆忙忙回来了。这是我们家这些年来借的钱，实在不好意思这么久都没还，现在我们还给你，总共是2800。不是我说你，都几十岁的人乐不得想着自己家里好吗？哪像你这样子，竟然还想着自己女婿的钱。我家陈望和又不是入赘，再说入赘了也是应该你给他钱花呀，怎么可能还拿他的钱花？你几十岁的人怎么活得跟个孩子似的，一点事都不懂。钟涛心里已经在骂娘了，但是还得陪着笑脸。今天这件事情就算是说清楚了，也多谢各位街坊父老在这里共同见证。那大家赶紧就回去了。这些邻居这一次可真是吃饱了瓜，而钟涛夫妻2个是再也都没脸在这里待着了，赶紧一起从这边匆匆忙忙逃离。陈阳呵呵一笑，对着众人道谢，将大家送走。钟海凤，身为公公，我再跟你说一件事情，该你做的事情，你最好就给我好好做好。你说我们家望和娶了你也没想着你能助他成就龙凤之姿，但是你这该做的事情也得做好吧？该你儿媳妇做的事情你得做啊！你要是做不好，就别在我们家里待着，赶紧离婚去吧。我这个人呢，脾气不好，你要做得好，我就夸你；你要做得不好，我直接说你，就这么简单。你要是觉得这样对你来说很不公平，那也可以，你现在可以走，我也不拦着。钟海凤哪敢离啊？更何况在他们家其实日子过得相当不错，所以钟海凤哪里愿意走？陈阳懒得理他们，还是进去爽快睡了个午觉。不过在他睡午觉的时候，陈望景看起来有些着急，顾不得其他，匆匆忙忙又去他丈母娘家了。老婆，赶紧回来吧，别跟爸生气了，你现在生气也没用。刘彩娥一听，感觉心都提起来了。
妈，你说他爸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了？怎么这阵子跟疯了一样的咬我们？这日子怎么过啊？行了，你还是赶紧回去吧。你那个公公就跟疯了一样，见谁咬谁，我都怀疑他是不是被疯狗咬了。钟海凤没办法，只能起来带着孩子准备回家。不过就在此时，突然间陈望景有些尴尬地拦住刘彩娥，一脸为难地对着叶慧开口：岳母，咱们有件事情是不是得好好的搞清楚啊？要不然这过年了，我爸的性格现在又是这样，我怕到时候也搞得很尴尬。什么事情？这次是因为海峰私自把钱拿回他娘家的事情才搞出来的。我感觉我爸现在就专门逮着这件事情搞，咱们家的钱是不是也应该理清一些？要不然我爸到时候也抓着这件事情搞过来了，可能会不好办了。好啊，陈望景，我说你怎么跑到我这里来跟我说这些话？你跟我打什么马虎眼？是不是故意的？你想要跟我说什么？您这么紧张干嘛？我说的是实在话呀。你看，我就怕我爸到时候会过来吵一通。我爸现在这个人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就好像一切都不管不顾了。他以前挺要面子的一个人，在我们长隆巷里，家里有什么事情他都不愿意让邻居们知道，可现在不这样了，他还会让邻居们特意过来看。有的时候我都怕他了，我就怕他过来找你们，那都不好啊。现在马上就说过年的事情了。叶慧看着陈望景，气得脸色铁青。陈望景，你这是什么意思啊？那不都是孝敬我妈的钱吗？还能拿回来的呀？你别在这里打这个主意了。蔡娥，我这不是其他原因，我就想要阻止爸到这里来闹事。他打那算个什么玩意？上次我们是在你家里才吃了亏，你那么多邻居都欺负我们，你当我不知道啊？他敢到我们家里来闹事，你给他借给他几个胆子他也不敢。陈望景，你打什么心思？别以为我们不知道，少把心思打到我们家里来。这些年来你们在家白吃白喝，往我们家拿的那点钱早被你们一家人吃光了，现在还想问我们要钱，你是不是没分清楚对象啊？陈望景尴尬地笑了笑，没敢说话，而是对着刘彩娥示意让她回家。我不想回去。蔡娥，咱们可千万不要乱来啊！爸现在脾气不好呢，我感觉他是更年期到了，要是真惹恼了他，到时候咱们家又不安宁，你肯定也不想搞成这样子吧？赶紧跟我回去，别闹了。谁闹了呀？我就是想建房子，我再也不想跟你爸住在一起了，凭什么跟他住在一起？我越想越生气。我们回去再跟爸好好商量商量吧。刘彩娥没办法，只能最终跟他一起回去。陈望景松了一口气，匆匆忙忙就一起走了。陈望景看父亲这样收拾弟媳的父母，赶紧匆匆忙忙跑去岳母家把老婆孩子接回来。一回到家，又被刚起床的陈阳逮到了。陈望景，我让你去把他家里从你身上抠出来的钱拿回来，你拿回来没有啊？陈望景心中一喜，但是却不敢表露出来，而是装作一脸为难地看着他。我看这种事情就算了吧，咱们都是一家人。什么叫一家人啊？我跟我爸妈不是一家人吗？今天爸动手把事情搞得这么难看，他们家的不应该拿回来吗？钟海凤，你这是什么意思啊？你家是你家的事情，我家是我家的事情，你不要扯到我家里去好不好？什么叫扯到你家里去？难道二哥赚的钱不是他赚的？拿回来，所有钱都得拿回来。钟海凤，我看你就是故意针对我们家。哼，这钱就要给他拿回来，要拿不能光拿我们家的，把他家里的也拿回来。二哥，你这些年来到底拿了多少钱给他们家？一分不少，全都给他拿回来，要不拿回来，你岳母一个寡妇，人家还以为跟你爸有关系呢。陈阳看到这两个妯娌都闹成这个样子，心里呵呵冷笑。重生回来，我就没想着家庭和睦，我就是想出这一口气，我就是要慢慢折磨你们这群白眼狼，不然早就分分钟钟给你们通通赶出去了。可是这样我就没办法折磨你们了。我觉得海凤说的对，咱们一家人不能厚此薄彼。他们家到底拿走了多少钱？爸，我工作的时间比万和长，我的工资也比他高一点，我一个月最起码给他150吧。咱们就按3年算，一年就是1800，3年就是5400。按道理来说，我那存折里有5400。那拿出来瞧一下呗。蔡娥，你把钥匙给我，把那柜子打开，我看一下里面的存折。不要，凭什么给你看？二嫂，这就是你的不是呢吧？我们两兄弟都在这里，这个要拿出来的东西就得拿出来给大家看看。我二哥赚钱也不容易，你说平常时候孝敬下你妈我们大家都没意见，但你不能藏着不给呀，几千块钱呢。我大哥工作这么多年，好不容易赚回来的东西，你可别全给弄了，你对得起谁呀？这是我的家事，轮不着你们管。陈望景，你真的太让我失望了。我原本还想着说把你们手里的钱拿出来好好匀匀，要是真缺点钱，我到时候给你们补一点钱过去就是了，这房子不就建起来了吗？可是现在看你们这样子，你们这房子我看还是不要建了。陈望景得了陈阳的这一句话，立刻眼睛一亮。蔡娥，赶紧拿出来看看呀，咱们那里到底还有多少钱？说清楚，爸还会给咱们出点钱呢。我不看，那是我们两个的事情。二哥，你这不行啊。二嫂不愿意把东西拿出来看，多半是因为这里面钱基本都给别人了吧？
看来二嫂还真是没把咱们这个家当家，是把她自己家当家了。这胳膊肘拐的也太外面去了。陈望景被陈阳和陈望和一起对，面上过不去，而且他也有心将钱拿回来，毕竟现在被他父亲一怂恿，感觉哪里都是问题。眼看着刘彩娥还在这里这样，心头火起。让你拿出来你就拿出来，给脸不要脸是不是？你当我不知道这些年你偷偷给了你妈多少钱是不是？平常时间我也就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当做没看到。可现在咱们家里遇上了这样的难事，让你拿出来你就拿出来，咱们不是要建房子吗？刘彩娥被这一巴掌抽懵了，怔怔站在那边，不知道要做什么。陈望景压根不多废话，从他身上把钥匙取，匆匆忙忙进去，开了一项只有刘彩娥从里面拿出了一张存折。当看到存折上面的数字时，整个都凉了。陈望景感觉自己眼前一黑。他之前还跟我说爸手里有点钱，咱们先扣爸里手里的钱出来用，所以我才跟着他一起想要从爸手里扣点钱出来，自己的钱先不拿出来，用他的建房子之后，咱们再过自己的好日子。原来他不是因为想扣爸的钱，单纯就是拿不出来钱了，存折就只剩下600多块钱，我这些年赚的保守估计5400块钱，可是现在竟然只剩下这么些钱，他把我这些年赚的钱全拿给他哥跟他妈了，难怪一直不愿意让我知道。陈望景气得不行，从里面出来，拿着手中的存折，快要说不出话来了。还有多少？就剩680块了，你看我这里就剩680块了，我这么多年辛辛苦苦累死累活在那里做事，就只剩下这么点钱了。陈望景快要崩溃了，将存折递到陈阳面前。陈阳瞄了一眼，发现确实只有680块钱，而且他往前翻了一下，关于每一次出入账都有详细的记录。蠢货东西，自己赚钱自己都保护不住，就想着扣我的钱，自己的家都被偷了，你个蠢货！你说你们两夫妻自己花了，我都没意见，但是你看看你现在在搞了什么呀？哪里是自己花了，分明就是给别人花了，你这还好意思吗？我都没花过你的钱。陈阳继续给他加码，这边陈望景真的要崩溃了。可现在这里就只有这么多钱了，你说现在要怎么办？600多能建得起房子吗？哪那么便宜啊？建房子不得好几千块钱吗？这点钱哪里够？不够就没办法了。你这次可算是吃了亏了，这建房子的事情我看就往后推吧，实在不行咱们再看嘛，不着急。陈阳越这么说，眼前的陈望景心里越是紧张，特别是他想到身边弟弟的钱都拿回来了，可自己的钱竟然还未必能拿回来，想到这里更是心中七上八下，好像有万千只蚂蚁在咬似的。不行不行，这笔钱他肯定也是给了他哥和他妈妈，无论如何这笔钱我也得拿回来，这也是咱们家里的钱。爸，你想个办法帮我把这钱拿回来，不能就让他们把这钱这么花了，都是我的辛苦钱，都是我的血汗钱啊，凭什么给他们呢？我不服。那能怎么办？我连自己要做什么都不知道，你让我怎么给你办？能不能像从海凤家里那样把我的钱拿回来？咱们去找他们，找到他之后一定要把咱们家的钱还回来吧，那都是我赚的钱，跟他们屁关系都没有，凭什么不还回来？陈望景，你想干什么？我想干什么？我想你把我的钱给拿回来，我就不去找他们；要是不把我的钱拿回来，我就去找他们。我就想要自己的钱，这有什么问题？吃里扒外的东西还好意思跟我说？既然重生回来了，有些气就一口气吐干净，自己这些儿女慢慢收拾他们就行了。但是之前在自己面前作妖的那些亲戚，特别是在这些儿媳儿子后面煽风点火的人，一个个给他们收拾了。既然这样，那咱们明天去吧。真的？你自己能去吗？我可不敢，他们家什么情况你又不是不清楚，特别是他们家的那个刘大勇人又凶，屁本事没有，明明拿了我这么多钱，每一次说话对我一点都不客气，我可不敢去招惹他，还得你来，他怕你，上次在我们家你就收拾了他一通，你看他屁都不敢放一个。陈阳听的心里真有些火大，这破儿子要来有什么用啊？不过这次帮他倒是其次，主要就是想要去刘彩娥娘家搅浑水。让你潜意识给你女儿老是出阴损主意来坑我，这一次我他妈就得打上门去，让你知道我陈阳的厉害。既然你这么说，那我就答应你，咱们一起让他把钱要回来。陈望景，你要是敢去，我就跟你离婚。离吧，不离的是孙子。娶你这么一个废物，天天在我们家折腾来折腾去，屁玩意不会做，你除了生孩子还会干嘛？有个屁就了不起是不是？ TMD 出去找哪个女的没屁，就你 TMD 跟香精似的，有病是吧？离 TMD 离了更好，那几千块钱得拿回来，你别以为离了那钱就可以赖掉，在我陈阳这里没有赖账的说法，你 TM 今天要不离你是我孙子。陈阳怒气冲冲，说完进房间去，压根不跟他们说话。一时间这里面的气压低到了极点，陈望和两夫妻缩了一下脑袋，就匆匆回房间去。我告诉你，最好不要招惹爸，你发现没有，爸现在好像无所畏惧，也没有什么牵挂，连我们儿女离婚他都能劝出来，这不像是之前的他。我告诉你钟海凤，你最好别去招惹他了，我离了你我一样能活，大不了我另外娶一个就是了。这话听起来有些无情，
可现实就是这样。但我离了我爸，我他们弟自己要多努力多少年啊，我才不愿意干这种事情呢。你最好给我想清楚啊！以后你要是再作妖被父亲收拾，别找我，我帮不了你，我也不想帮你。你说这话是什么意思？什么叫我作妖？你自己不也是吗？你以为你自己做得很好是不是？我做得好不好轮不着你来说，要不是你爸妈在那后面挑拨是非，你以为我跟我爸会成这种关系吗？还好意思说他们？再斗嘴就我抽死你，信不信？爸，我听说咱们家下午发生事情了。咱们家哪天不发生事情啊？你2个弟媳跟2个妹妹跟4个精神病患者似的，天天在这边折腾啊！你昨天给刘彩娥那一巴掌挺好，以后保持这种状态，他们要是敢做什么，直接给他们一巴掌，不用解释。爸，其实我就是跟你走，从小到大我都是学你和学妈。你们觉得咱们家要和睦，让我自己委屈一点也没事，可你觉得要让自己过得更舒服一些，那我就按你想的做，没什么别的原因。陈望林这一句话说的陈阳快要泪崩。我对不住你啊！你胡说什么呢？这世界上有很多人对不起我，但就没有你对不起我。要不是你，我跟佳佳都不知道去哪。别聊这个了，吃饭去吧。陈望景那么多年赚的工资全被老婆拿去给娘家花了，如今想建房子没有钱，只能求着陈阳帮他去讨回来。第二天，陈阳带着一家子浩浩荡荡的杀向刘彩娥娘家去，就好像是出征的士兵一样，看起来竟然一个个战意充足。妈，咱们家现在手头上可没什么钱啊，这年怎么过啊？让彩儿去跟陈望景说拿点钱回来，咱们过个肥年，都得给孩子和我老婆多买点衣服，要不然这年过了可没滋没味了。对呀妈，他们有工作了，过年不是发米发面发油了，咱们可没这个工作啊。你让他拿点东西过来，或者是给点钱呗，咱们家孩子得买几身新衣裳啊，要不然街坊邻居不得说咱们年过得寒酸。现在先不急，他们家最近不太平，就算要也不急，反正我们2家又不是离得远。不会是上次陈阳跟我们起了冲突，你怕了吧？怕他干什么呀？我们又不是问他要，只不过是问陈望景要而已。陈望景那个傻子啥也不知道，让他拿多少钱就拿多少钱，他在彩娥面前就跟条狗似的。你说谁是狗？你他喵说谁是狗？看家产是我的和我的，还说我像一条狗，我像你爹，锁嗨嗨的。你说什么 ？TMD， 我是你大舅哥，你说话给我客气点。你打得好，你真是个废物啊！打他你不会吗？你担心打不过他吗？你2个弟弟在这里，你爸在这里，你往死里打他！陈阳，你干嘛？欺负人是不是？欺负你傻逼玩意！过来是告诉你们一声，把我儿子的钱拿出来，5400多块钱，卡里就剩680了，4000多的差价，现在给我补回来，少1分，老子要你的命！我给你。大人说话有你小孩子说话的份吗？懂不懂礼貌？刘大勇被他一巴掌一脚打怕了，此时有些害怕的看着他，一时间也不敢废话。账单拿上去，还傻站在这里干嘛？少多少钱拿过去给他看，让他赔。陈望景这才反应过来，匆匆忙忙把账单拿出来递到叶慧面前。叶慧看着账单4000多，触目惊心的数字17的手脚甚至冰冷。你这是什么意思？你这是什么意思？你是问我要钱吗？你是问我要钱吗？我们是问你还钱。就在此时，他们这边的左右邻居似乎也听到了这边的动静，不少人好奇看向这边，而且外面围了越来越多的人。大家别在外面看，进来看，我一字一句说给你们听。叶慧，这不是你亲家吗？对啊，以前见过啊。你们在干嘛呢？一时间，左右邻居都好奇的上前问这问那，而且看这意思非常有兴趣。关你们什么事？赶紧给我出去！这是我家里，你们管得着吗？出去，出去！我们还不能看了。行，你叫我不进来，我天阳在院子外面总能看吧？我还就不信了。叶慧的亲家，你好好说说，我们倒是想看看怎么回事，是不是要挑刘大勇的毛病？这个不用你们挑，我们都知道。天阳弟，我家前天丢了几十块钱，我怀疑就是他偷的。我家前天那只鸡都不见了，他们家转天就炖了鸡汤，我都怀疑是不是偷了我家的。前些天我给我家孩子买了个小零食，转头他那孙子吃上了 TMD， 我都怀疑是刘大勇抢的，他那孙子压根不可能是我儿子的对手。一时间简直就是怨声载道，全都在批判刘大勇或者是叶慧，而且说出来的事情非常难听。陈阳一听，眼睛瞬间眯起来了。妥了妥了，问题不大，就这样人憎鬼厌的人拿捏起来还不是分分钟的事情。那各位就听我一言，各位，我家的几千块钱说没就没了，你说哪有嫁了女儿还吃女婿的呀？而且对我儿子什么态度，大家相信也能看得到，你说有他们这么做事的吗？现在我儿子要建房子，问他还回来，天经地义吧？天经地义，错不了，他们家就这个态度，你一说我就觉得这味道太对了。对呀，就是这种感觉，他们家就是这种人，真是太居心险恶了。
他自己儿子就是个废物，只能吃你儿子。你看他儿子班也不上，他自己啥也不干。他那个儿媳妇更废，生了个孙子也一样废。他们就算准了你们家有钱，就想着吃你们家。他们何止吃你女婿家呀？他不得欺负我们这些吗？平常偷鸡摸狗的都不知道偷了我们多少东西了。咱们弟这种人早就应该拉出去打靶了。一时间又是一阵指责的话语。你们别在这里胡说八道，我们家里的事情。贤弟，有你说话的份吗？你这是什么意思？就欺负我是不是？所以大家都认为我把我的钱拿回来合情合理吧？合情合理，就该拿回来。对，没错，这是应该的。亲家，你看，大家都是这样的想法。我们家赚点钱也不容易，这该拿的就得还回来，要不然大家脸上都过不去。而且再怎么说，这也是望景辛苦赚回来的钱。现在他们又要建房子了，拿回来这样，我们大家都好。你也算是帮扶了一下年轻人，不是吗？对呀，岳母，我们最近准备建房子了，您看是不是把钱拿回来给我？这就是你孝敬我妈的钱，凭什么要拿回来？哪有这样子的？陈望景，你今天要是再敢这样，我跟你离婚。行啊，把钱还回来，离就离。大家来听一下，刘彩娥到了我们家里，什么也不干，天天就好吃懒做，饭也不做，饭都是我回家做。就她这样的，以为我们家很稀罕她似的。今天就按你说的，咱们先把钱还了，然后离，不离的是孙子。他也不是什么好鸟，从小在我们这巷子长大，从小到大懒得要死。你看他什么时候干过大活呀？是啊，双手都不沾水的，就好像是大小姐一样，也不看看自己有没有大小姐的命。离了好啊，这种人却来也没什么鸟用，身上就一个批有点硬，但这批谁没有啊？只要是个女的都有。傻呵呵的，确实离了好。这些看热闹不嫌大的人纷纷叫起来，一个劲替陈阳叫好。你们要是再不还，我就去报警。这算不算偷盗？咱们俩说，但是你们自己想象一下吧。叶慧此时终于发现不对劲。陈阳，算你狠，我还给你，我还给你。还就赶紧拿钱出来啊！你以为光说就行了？好，你等我。叶慧匆匆忙忙进里面跟着，又拿了一本存折，匆匆忙忙出去。刘大勇跟他媳妇已经吓得不敢说话了，感觉陈阳在这里一下让他们镇住了。很快，叶慧又匆匆回来。这里是4300块钱，这是我们家全部的钱。那也不够啊，剩下的钱你吞了？人家孩子建房子容易吗？你还吞小孩子的钱？你可真好笑，都几十岁的人了，怎么做事跟个小孩子似的？我家里没那么多钱了，这已经是我们能拿出的全部了。你也不用这样，咱们是有些话得说清楚，一码归一码，该还的钱你们肯定得还，但是我们也没非得让你们倾家荡产。既然没那么多钱，那简单，写个借条不为过吧？以后咱们可以按照借条上面来还，到时候我们叫望景过来找你们还钱也有个凭据，免得到时候说我们胡说八道无凭无据。刚好今天各位街坊邻居也在这边，大家都看着，立了字据以后大家就没得争执了。行，写就写。没多久，一张欠条写好，还欠500块钱。亲家，你说这又是何必呢？咱们都是为了孩子好，对吧？你们要是家庭实在困难，可以告诉我们的，咱们是亲戚，这些小事情能帮我们肯定会帮的。但是你们这样不动声色就把钱拿走了，确实说不过去。做事也没你们这么做的，你们说对吧？之前是我们做事考虑不周，其实也是因为我们家里急需用钱，真的对不住了。你放心，以后不会再出现这样的事情。陈望景，你们非得要把事情做得这么绝是吧？行，我要跟你离婚，我要跟你离婚。行，离！各位街坊邻居都听到了，是他们要跟我儿子离婚了，那就这么定了。过完年咱们就办离婚的事情。陈望景目瞪口呆，心想我没说离婚啊，但是陈阳压根不给他解释的机会。各位街坊邻居，今天是麻烦大家看了一出并不光彩的戏，也是因为我们家结亲的时候没睁开眼睛好好看，结了这样的一个亲，真的是让大家见笑了。不过大家也都是在这里看了一场戏，也当是一个见证人吧。明年我儿子回来再办离婚的事情，到时候关于钱财这方面可能还得各位也出来做个见证，毕竟今天一切的事情你们都看到了，也都清楚，多谢了。爸，干嘛？你是这辈子娶不了老婆了吗？他不爱回去你有什么办法呀？那就让他在这里呗，人家都要跟你离婚了，你还在这里不情不愿的，你这是想要做什么？这世界好女人不好找，但像这种批完一不是的女人一找一大把，你随便去街上找一个人都比她更好，你有什么可留恋？这话说出来很难听，但也确实在理。一时间竟然让这些人纷纷拍手叫好。好，还是人家望景的父亲想得通透，明白就是这么一个理。谁说不是呢？想想看，还是人家想得更清楚啊。其实有些事情确实没必要这么纠结，离了就离了呗，多大点事情呢？是啊，就他们家这个样，谁不知道什么样子啊？要我说，就他们家这个样子，也确实不应该跟他们继续做亲戚下去，指不定以后还得吃大亏。可是孩子呢？放心吧，我们家的人还跑得了吗？到时候离婚的时候再好好谈一谈孩子呗，实在不行到法院再谈也没关系。
其实陈阳打的是另外一个主意，单纯是因为要利用他们去报仇啊。陈阳带着一家子去找刘彩娥母亲要回了钱，一家人高高兴兴回到家里，甚至连钟海凤脸上都多了几分笑意。你高兴个什么劲？现在二嫂不回来了，以后做饭就是你自己一个人做了，你有什么可高兴的？大姐白吃白喝在咱们家，你大姐怎么白吃白喝了？不懂就别在这里废话。还有陈望秀这么喜欢挑拨，从现在开始你帮她做饭。要我做饭可以，你要给钱。爱做不做，不做滚蛋，别进我家门。早跟你说过了，自己的学费自己攒，别找我要。你要是不服气，滚蛋，别进我家门，谁稀罕你似的。以前你可是爸的掌心宝啊，你看你爸现在对你这个态度，确实很奇怪。我觉得你是不是哪里得罪他了？我们家谁没得罪过他？他对谁都这样，你得罪过他了？你冲我发什么脾气啊？你有本事冲你爸发脾气去呀！又不是我说的你可真好笑。我怎么感觉爸一点都不担心彩娥会不会从咱们家离开，真的跟我离婚了？对，之前看他每一次都为我们娶媳妇的事情操碎了心，按道理来说他不像这样子啊。有什么不像这样子的？你看我们家雅琴，她愣是一句话都没问过。要是之前她可不是这种态度，我觉得你们啊，要是还想靠爸，你们就老实一点，听他的就行了。听他的？你怎么不听他的？你们知道什么？我现在不是听他的吗？陈望月呢？不知道啊，肯定又是不知道去哪里浪了。这都2个晚上没回来，好像是被爸骂了一顿之后，感觉很不舒服。走了吧，别管他了，都多大的人了，还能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吗？咱们管那么多做什么？眨眼间就到过年那一天了。进来做饭，我还得复习呢。你复不复习，也就是那个成绩。大姐，你这是什么意思？没什么意思，今天我就跟你顺便好好说说。以前我是老替你们着想，把你们想的也太好了，因为父亲也是这么想的。不过你们对父亲的态度，其实我比父亲更清楚。只不过这么些年来，父亲没什么意见，我也就不好多说，毕竟这是他的选择。但我是一直跟着父亲的态度走的。父亲现在用这样的方式对你们，那我自然就用这样的方式对你们。陈望秀没想到大姐会这么开口说话，而且这意思说得很明白，甚至让他有些蒙圈。进来做饭。陈望秀不敢得罪父亲，只能跟着他进去。而钟海凤自打吃了2回亏之后，现在已经老实很多了，甚至把做饭当成了自己的工作。大姐，你刚刚话是什么意思啊？没什么意思，就简单的意思而已。我是要出去留学的，我还是咱们家里能考上大学的那个人。大姐，你不觉得刚才那样的话说出来让我很寒心吗？我觉得你们是不是都搞错了？我从来都没奢望过从你们身上得到过什么，因为我知道指望不上。就爸这样为你们奔波半生，可是有哪一个对他有个好脸色？需要他的时候叫得好，不需要他的时候随手一脚就踹到一边去，甚至连最起码的尊重都没有。他之前乐在其中，我也懒得说什么，可现在他都不愿意忍了，我为什么要忍？你不会是觉得大姐会想着攀你高枝，以后能过上好日子吧？那你想错了，我压根就不认为自己能过什么好日子，前半生也是这么过来的，后半生就是这么过，也不介意。陈望秀被他对的话都说不出来。这种话你在我面前说了也就说了，不要在父亲面前说，他可不是什么好脾气的人，你要是让他听到，说不定一巴掌又甩下来了。还有你自己要去留学，我祝福你。不要问父亲要钱，他的钱赚来也不容易，就算是赚来很容易，也不是你说想要就要了。你赶紧做饭吧。今天是过年，陈望和看着自己孩子有些无聊，实在忍不住了。爸，您这一点年货都没办。你是脑子有病吗？你家孩子要玩鞭炮，你不会给他买吗？你是没手没脚还是没钱啊？之前海凤家里拿回来的钱不都在你身上吗？我哪有钱啊？这一下陈阳明白了他的意思。你的意思是怎样？你看现在钱拿回来了，我跟二哥肯定都想建房子啊。咱们之前就说好了，这钱拿来建房子。你看现在钱在您手里，要不然咱们拿出来建房子吧。对呀对呀，之前我们2个老想着问你要钱去建新房子，可现在我们2个认真考虑了一下，现在手头上有点钱，先自己出去建，实在不够再说。你要能补贴我们一点最好了，要是不补贴也没事。那我也要啊，我也要建新房子呀。这样，你们拿回来的钱，我给回1半给你们，剩下那1半留在家里。凭什么呀？对呀，凭什么呀？凭我这些年给你们吃，给你们穿，给你们喝，这钱就当是抵扣。怎么着？你们不愿意啊？不愿意也没办法，不愿意那这钱就全到我手里了。爸，哪有你这样子的？把钱拿回来了，不就应该还给我们吗？也不是不行，既然你们要这么算，那咱们就算得清楚一些。从小到大，我养你们的那些钱，你们什么时候还给我呀？你这么说就没意思了吧？这老了之后不得我们养你吗？
你少拿这个威胁我。实话跟你说，就你们这德行，老了之后我还想着你们养我，老了我就等死了，还想着你养我们，真提烟不要脸。陈望景、陈望和两人对视一眼，瞬间没再说话。过完年我把你们一半钱还给你们，自己找地方建房子去，别他妈来烦我了。爸，那我呢？你想做什么？我要跟雅琴结婚啊！我跟雅琴一结婚，不就得住新房子吗？所以我也得建新房啊！废物玩意，明天找份班去上，自己好好赚钱，别再想从我这里拿一分钱，记住了。明年我去上班，我肯定会去上班。我的意思是建新房子。我好像跟你说过，上次你从你大姐店里拿出来的钱，给我好好还回来。你去问杜雅琴一家人没有？陈望景和陈望和刚刚受了挫，现在看父亲开始攻击陈望湖，立刻带着幸灾乐祸的眼神看向他。刚才看我们吃瘪，你好像很开心啊，现在我们就看你了。那些钱都花掉了，问他们再要好像说不过去。再说当时我也用了，那就你还回来吧。陈望和进去拿纸笔出来，让他写个欠条。陈望和一听，屁颠屁颠跑进去，拿出纸笔，来写欠条啊！这咱们自己家的事情，说什么借不借的呢？吃里扒外的玩意，拿自己家的钱出外面去补贴别人，还 TMD 跟我说这样的话，你 TMD 是不是想死？这是你大姐店里赚的钱，该他的，你一分都少不了。你要少一分，我打断你的狗腿！别用这种眼神看着我，这是我好心警告你，我也从来没期待过你什么。还有，也别在这里威胁我，你也可以像陈望月一样从这里出去，我们家就当没你这个人。你出去之后，我耳根子还清净呢。不过我猜你要是出去了，陆雅琴这辈子都不可能嫁给你。就你这样一个浑身没有任何优点、好吃懒做的废物侏罗，你猜为什么杜雅琴能看得上你？你以为她真是看得上你吗？她看得上是我们家里的条件，要不然就你这样的玩意，人家看你一眼都嫌脏。可是我要问他们还钱，到时候雅琴肯定不愿意嫁给我呀，那怎么办？你是这辈子娶不了老婆了吗？虽然我觉得你也是个废物，但杜雅琴比你好不了多少。这逼玩意长得又丑，脾气又不好，以后搞不定还会给你戴绿帽子。你就这么喜欢戴绿帽子吗？你这么说话就不好了吧？人家雅琴很好的。她好不好关我屁事，我就这么跟你说，把钱给我拿回来。你爱娶她娶她不关我的事，但是娶了她之后自己出去住，别娶回我家里来，也别认我作爸，我也不认你们，各过各的，你爱过成什么样就过成什么样，跟我屁关系没有。刚刚陈阳抽陈望湖的场景，在厨房的三人都看到了。此时陈望秀和钟海凤都有些后怕。大姐，我看你回来之后，好像爸也就对你和颜悦色，对我们这些人都好像是看路边的狗一样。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是这样，但我现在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请你帮忙，你能不能帮我一把？就是我要去留学。不用找我，你去留学自己想办法。爸要不愿意，那你就别去。你要觉得爸不讲道理，你非得要去，那你就自己赚钱去。我没有任何意见，也不用来请我帮忙，我帮不了你这个忙，爸也不会听我的。你们怎么都这样啊？我出去外面留学，那是光宗耀祖的事情，你们怎么一点都不想想我的好？要是我出去留学了，以后说不定我能留在米国。你想一下，那可是米国啊，那是人类文明的灯塔，有多少人打破脑袋都想过去，甚至很多人偷渡过去。但我要是留在那里，你们以后想过来不就方便的多了吗？你们怎么一点想法都没有？这么好的事情都不知道，现在竟然还不愿意让我去，我觉得你们真的是太没有眼力了。呵呵，你画的这些大饼，我陈望林吃不起，我相信父亲也吃不起。他要是想吃，早就帮你解决这件事情了，还至于等到现在都没搭理你吗？你这些话骗骗自己也就行了，就不要拿到我们面前来说了，说多了也觉得没意思。陈望秀被憋得满脸通红，却无法反驳。他们怎么好像都知道我心里怎么想？没错，我要是出国了，就再也不回来，管你们怎么样。可是你们怎么知道我是这么想？陈望秀百思不得其解。陈望秀也是一个蠢货，你的所有喜怒哀乐都露在表面，你以为大家看不出来？大年30，陈阳又在家里训了陈望景三兄弟一顿，陈望湖还被抽了一巴掌。陈望景、陈望和兄弟找了个由头从家里出来。我发现爸最近这段时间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反正就感觉很难搞。我看我们还是不要去招惹他了。对呀，谁说不是呢？对的，你不把孩子接回来啊？我准备过去一下，反正晚上吃年夜饭的时候，看他们愿不愿意回来。我刚刚可是看到了，早上是父亲去买的菜，海鲜都有很多，买了不少好东西回来。咱们一年到头都吃不了那么好的东西。你赶紧去把他们弄回来吧，要不然爸肯定更生气了。二哥、三哥，爸是不是着急了？呵呵，你可能想错了，爸压根就不在乎你在哪里，他压根就没问过，就好像你走了也很寻常。三哥，你别胡说八道好不好？他没胡说八道，就是这样。你想将爸的军啊，你将不着，爸压根就不在乎你。他不但是不在乎你，说不定也不在乎我们其他人。你要是想好好过日子，就回去跟爸好好道个歉，然后别像之前那样，明年找工作上班吧，要不然爸以后可能真就不管你了。你们两个别在这里胡说八道了，爸怎么可能不理我？你自己爱信不信。说完之后，他匆匆忙忙去找刘彩娥。
看能不能把他们一起叫回家里了。陈望和呵呵一笑，也准备回去。陈望月咬咬牙，最终跟着陈望和一起回去。外公，望月阿姨回来了。看到自己回来之后，父亲竟然没有任何要跟自己说话的意思，陈望月心里有些胡闹。我要钱，给我钱！妈呀，溜了溜了，等会打起来可不要溅我一身血。陈望月这个傻子，怎么说都不听。你以为我害你呢？我是认真跟你说话，但是你非不听。现在知道了吧？这一巴掌可真舒服吧？谁让你回来的？脑子有病吧？跑回来干嘛？滚蛋！爱去哪去哪，别回来了。你别后悔。后悔个屁！生个叉烧都好过生过你，我还后悔？你也不撒泡尿照照镜子。好，这是你说的，我永远都不会再回来。你等着，我永远不会再回来。你不要来求我。外公，没事，傻子嘛，见多了。一边的陈望湖开始再次打算起来。看父亲这个样子，似乎真的是没有什么是他所在乎的。也就是说，父亲让自己办的事情肯定要办好，要不然父亲说不定以后专门找自己的麻烦。你说我都这么大的人了，时不时给我一巴掌，这谁受得了？父亲能给自己一半钱就行了，我也不求多了，就照他现在这个打法，谁敢招惹他？另外一边，陈望景匆匆忙忙来刘彩娥家里。你还敢来？其实陈望景还真有些害怕，毕竟以前怂惯了，看到大舅哥朝着自己来，下意识的想要陪笑，但是一下猛然又反应过来。喵的，我怕你个屁呀！我 TMD 现在工作比你好，我父亲也这么厉害，我打不过你，到时候我爸来揍你，你 TMD 一个连电都没有的杂种，我怕你个屁呀！陈望景也是突然间反应过来了，眼看着刘大勇跑过来。你竟然敢打我！你个扑街仔！你竟然敢打你大舅哥！你是不是想死？有你老谋啊！傻瑟瑟的，你也不看看你什么玩意，屁玩意不会的废物！我爸揍你那算轻的，你在他喵乱叫信不信？我揍死你这狗东西！陈望景，大过年你跑我们家来打人，你是不是有病啊你？你他喵才有病是吧？陈望景的火其实来得非常有道理，原本是献计似的把这一切交给自己的妻子去处理，结果现在连妻子都把他当成仇人，眼前这个大舅哥跟岳母也没有把自己当成人，所以他受不了了。一家子的傻瑟瑟的给脸不要脸，也不看看你自己是什么人，喵的你今天感动一下，信不信我揍你？陈望景，你想干嘛？刘彩娥，我今天就是来问你一句，回不回去？爸买了不少吃的，今天大家一起吃个年夜饭。不回去，就你们家这样对我们家的态度，我还回去做什么？不回去就算了，把孩子给我，我带孩子回去。不行，孩子不能跟你回去，还是得跟我在一起。他们不想回你那个家。刘彩娥，今天我带你回去是想说，大家都在家里一起吃个年夜饭，刚好趁着现在也可以跟爸把之前不开心的事情好好聊清楚一些。你今天要是不跟我回去，以后可就没有这样的机会了，我也不管你了。像你说的，咱们离吧。离，像你这样的废物有什么用？离，一定要离，不离谁是孙子？我丈夫那么早死，还不是把他们两个拉扯长大？你以为离了你，我们家就没活路是不是？陈望景，你太看得起你自己了，你也不看看你自己什么条件，你真以为自己有钱啊？当初我们家彩娥看上你，真是瞎了眼。行，你说的，过完年我们就离婚。TMD， 你还真以为我陈望景离了你，刘彩娥没法活是不是？我告诉你，老子比之前活得更好。我就不说别的，哪怕说我啃老，我也有老啃。你 TMD 算什么玩意？一个废柴哥哥，一个卖批母亲，你 TMD 这辈子就这样了，还跟我杠？你 TMD 能杠赢吗 ？SB， 陈望景一通输出，将这段时间最想说的那些话全给一股脑说出来了。刘大勇，你个大 SB， 要不是用我的钱，你他喵连个老婆都娶不起。我告诉你，这件事情咱们没完，你他喵没有我给你吸血，就跟个废物似的。你这老婆指不定什么时候就跑了，你还真当你老婆是个宝啊 ？SB 玩意。陈望景在这里发了一通火之后，感觉整个人神清气爽。难怪父亲这段时间经常发疯发癫，动不动就抽人耳光，骂自己这些人，原来放飞自我，真他妈爽。呵，离就离，你刘彩娥又不是貌美如花，当初娶你还不是因为年轻不懂事，还不是因为我家里条件好，现在还跟我装上了。离不离谁是孙子？晚上年夜饭，其他人都吃完饭出去玩，只剩陈阳一个人在喝酒。正在此时，钟云山走进来。老钟，来喝酒。不用这么客气，我就是来跟你聊聊天呢。喝什么酒啊？你干嘛？你别跟个猪哥一样好吧？看着那么瘆人，你不会又干什么坏事了吧？你大过年的，要是干什么对不起梁如的事情，小心我抽你啊！你看看，你看看，我是你的发小，你这是什么态度啊？再说什么叫我对不起梁如啊？我可没对不起她，我就是来跟你说件事情。什么事？说正事，说正事。我最近听到一个消息，你知道咱们旁边有个小区叫什么天雅名苑吗？陈阳一愣，突然间想给自己一巴掌了。
对啊，这都92年了，阳城确实有些楼盘，虽然以21世纪的眼光看过去不咋地，但在那个年月可是个新潮玩意啊。最重要的是，现在这些楼盘很便宜。我这躺着将近90万的现金，我想给我家孩子买房子。你看我一大家子也居住在家里，孩子越来越大了就不好住了，我想给他们买出去，让他们去那边居住，反正离在这里也很近嘛。不过你也知道我这个人做生意不行，眼光也不行，想来想去我就想着过来问问你，反正你比我懂得多了，你觉得能不能买啊？主要是价钱也不便宜，我听说的2000左右1平方呢。买这种事情还用得着这么客气？能买啊？你买几栋？不对，你买几套？你这么看好啊？我看不少人都说这房子买不得啊，2000左右1个平方，确实挺贵的，就一套100来方的房子都得20万左右了，大家都说太贵了。贵是贵一点，不过买下来不会吃亏的。我建议你可以先买2套，留40万，我们要做生意，2套下来就40、50万吗？你手里还能留一半。老陈，那你自己呢？我们虽然说有钱了，但是好像我看你平常也是很谨慎用钱的人啊，怎么现在一说买房子这么来劲呢？我也买啊，我给我家旺玲买一套，我的房子大家住在一起，他住在这边以后麻烦也多。真的？那明天我们去看看。明天人家上班吗？明天可是大年初1啊。哦，对，我把这件事情给忘了。不过我打听过了，他们大年初1不上班，但是初5开始上班。反正初5我们也不用去哪里，干脆就去看房子吧，早点定下来。而且你去买了我才放心啊，要不然我总感觉20万砸下去买房子，似乎水花都未必能砸起一个，我心里不得劲了。你给我打个样。你这家伙还真是。行，那咱们初5去。行啊，那你记住啊，这几天我们走一下亲戚，到时我们就去那边看房子，你可千万别跑啊，到时候我来找你。不跑，我跑啥呀？看完房子我们就得去彭城，还要跟你表哥那边联系一下，看什么时候我们能提车，而且问他后面还有什么货，这些你都得上点心啊。最好我们在去魔都之前要把这些事情都搞定，这样才能放心去魔都。我知道，我会跟他联系的，你就放心吧。我们办事你还不放心吗？聊了一会天之后，他就走了。年就这么过去了。大家都知道，过日比较难，过年一下就过了，眨眼间已经到了初4晚上。陈阳把陈望林叫到自己身前。明天还没到开业的时候吧？我还想明天去开店呢。爸，咱们家还有什么亲戚没走吗？亲戚都走完了，不过你中书大年夜那天过来找我，其实是想要跟我说买房子的事情。我想了一下，咱们家也买吧，我给你买一套房子，到时候装修好，你可以搬进那边去住，这样你也不用跟着他们一起挤在这边，省得受他们白眼。买房子？别那么大声，别把你这些兄弟姐妹吵知道了，要不然他们肯定也会找我要买房子。明天就这样，你哪都不要去。早上我带你出去吃早餐，吃完早餐之后，我们就直接去那边看房子。神不知鬼不觉，不要告诉他们，我也懒得招呼他们。我知道了。第二天，陈阳带着陈望林母女很快跟钟云山接上头，一行人直接奔着小区里面去。这房子看着是真不错，呵呵，这玩意到后面能卖出天价，现在入手几套，后面等着收钱就行了。走吧，进去。在场的销售都是有眼力见的人，立刻上前招呼：“先生，请问是来看房吗？”“对，你们这小区的资料给我拿过来看一下，是我们2个买，我们要看一下你们小区的资料、房型以及价钱，都给我们介绍一下。”“可以，2位随我来，我给你们介绍一下。我们这个小区一共是有15栋楼，楼型分为2种。一种是6至8层的不梯住宅，也就是说6至8层的是没有电梯的，得步行上去，这个价钱便宜一点。还有后面这种是10层的电梯住宅，这个价钱要贵一些。步梯多少钱1平方？现在步梯是1500一个平方，但是咱们的电梯房就贵一点，要2100，差了600块钱。不行呢。步梯房是1层4户，主要都是2房和3房，2房的都是70个平方左右，3房的是100个平方左右。那电梯的呢？电梯房是1层2户，我们有2个户型，一个户型是128平方，另外一个户型是143平方，都是4房。如果从实用性上来说，我们觉得电梯房更好，里面所有的东西都齐全，甚至像4房的房间，我们甚至有2个卫生间，而且厅也很大。如果是步梯的话，就没那么好了。但是步梯价钱低一些，可能性价比上来说会更高一点。陈阳自己在心里仔细盘算一把。行了，我们2家各买2套，全都是电梯房。你这个价钱给我们点优惠，不用推辞，一下子卖出4套房。你们现在卖房也不容易，你就直接说能给多少底价，我们接受就买，不接受咱们就别谈了。陈阳言简意赅，直入正题。其实现在小区房才刚刚出现不久，你说要卖得多好也是不可能。现在一听说人家要4套，眼前的销售眼睛一亮，知道大生意来了。而且人家要的是电梯房，这价钱更高啊。
您要的是143方的，还是128方？会不会太贵了？咱们买不起呀。钟云山对他摆摆手，示意不用多说。143方的，我们总共4户，我占1层，他占1层，你去问问价钱。我的意思是1900一个平方，你问问你们那边同不同意？您稍等，我把我们的经理叫过来。10来分钟后，销售就带着经理一起过来。陈先生和钟先生是吧？你好，你好，我姓李，两位能到我们这边来买房，说明眼光非常好。那咱们也就不废话了，你们的价钱有些太低了，我们这边不好跟上面交代啊，毕竟咱们没有卖过这么便宜的房子。李经理，那你说一下你这边的价钱怎么样？我们可是一次性4套啊，不是随随便便给你来1套的。甚至你这边的价钱要是好，说不定我们过2个月又会回来你这里再买几套房子了。李经理又吓了一跳，一套房子少说也得20-30万，你说的这么轻描淡写吗？还是我老发小会吹牛逼啊，吹出来让我叹为观止，比那小少妇吹的厉害多了，差点把我水都吹出来了。陈老板，你……李经理，我看就这样吧，咱们也不用废话了，我们2人是发小，一起到你这里来买房，一买就4套。我们现在去看房，看完之后确定可以，咱们就立刻给钱，这很爽快吧？而且我刚刚跟你说的都是真的，你要是这边这房子真的好，价钱也合适，下次我们赚了钱立刻过来买其他的房子。我们2个别的不多，就孩子多，你看看我这发小4、5个孩子，到时候需要买的房子多着呢。李经理看到对方这么强势，一看就是大老板的做法。那这样，我带您上去看看。于是李经理带头，陈阳和钟云山带着2家人各自上去。除了他们2人之外，其实2家人的家属都有一些发毛。没多久，大家来到现场看房。妈妈，这房子好漂亮啊，而且住起来肯定舒服。漂亮是漂亮，但是也贵。钟云山的一家人同样也在看，左看右看都十分喜欢。老陈，我觉得这房子可以呀，这个房子我是很满意。你说我要是在这边买2套下来，给我2个儿子每人1套，让他们搬出来住，是不是方便的多了？那你女儿呢？不着急，咱们又不是不能赚钱了，过段时间再赚一笔，我再回来买2套不就行了吗？到时候我给他们每人1套。你看啊，我买第6层的，你买第7层，我看这栋房子好像都没卖出去几套，到时候我再买第5层，你再买第8层，咱们把这包圆了，我们还是邻居对不对？而且比住在长隆巷的时候更亲近了，多好啊！陈阳听到这话之后，差点笑出声来了。不过这家伙说的也是，而且他也确实准备买房。那就这么定了呗，李经理。陈先生有不解可以问我。不，我们对这里倒没有什么不解，这里我们都看过了，非常满意。刚才我们跟你说的价钱，总共4套房子，你觉得怎么样？能不能拿？行，就按2位老板的价钱来。2位老板赏脸到我们这里来买房子，我们大家也很开心，就按这个价钱。那好，他要6楼2套，我要7楼2套，咱们下去签合同吧，交钱。对，下去签合同交钱。随着2人的拍板，无论是陈望林还是另外一边的梁如一家人都有些惊讶，甚至可以说是惴惴不安。你真要买的话，买1套也就够了，你买2套做什么？而且咱们家也没那么多钱啊，到时候不得还去贷款吗？我听说贷款可贵了，利息都非常高，到时候背上那么多的房贷，而且一背就得几10年。全款，不用贷款，贷什么款？咱们全款。再说我给你买1套，给我自己留1套，我总不可能老是跟你住在一起吧？这样也不大好啊。这样我们做邻居，你住这1套，我住另外1套。我要懒得做饭，就到你那里去吃；我要愿意自己做饭，就自己吃。而且咱们也很近啊。陈望林有些懵逼。你别多想了，这种事情也不是你想的，听我的就行了。对了，2位是贷款还是？不用贷了，全款。然后我们来算一下账吧。咱们买东西犯得着贷什么款啊？全款了。钟云山的这一句不用贷款，把梁如跟几个孩子都吓了一跳，一脸震惊地看着父亲。这2个老板这么豪爽，而且这样说的话，基本上可以确定他们都是腰缠万贯。不对，腰缠万贯的人，有可能是做生意的暴发户。若真是这样，现在是得好好伺候好人家。对，那就不贷款了。你先把合同拿过来，我们来算一下账。好，你们等着，我马上算。我们143个平方，单价1900，那么总价就是271700块钱，27万多块钱一套。这个数字出来，把大家吓了一跳。除了这笔房款之外，你们还需要缴纳契税，是总价的3%，印花税是0.05%。除此之外，还需要一些手续费之类，但那些都不是大头了，主要的就是这里。那你帮我们算一下这笔钱一共需要多少钱？3%的契税，那就8151块钱。另外是0.05%的印花税，那就是1300多块钱。这些总共加起来不会超过1万块钱。李经理快速在上面算了，而且把算出来账给他们看。
行，那现在我们就开始签合同办手续。那2位的房产是写谁的名字？陈阳刚想说话，但是钟云山一把将他拉住。肯定写我们2个人的名字啊，6楼的是我的，7楼的是他的，2套都写我们2个人的名字。行，那现在马上去办。2位把所有的证件给我，咱们签合同，然后去办一下手续。接下来就是签合同，一系列乱七八糟的事情。弄完所有在这里能办的一切，已经是下午4点左右。你哪来那么多钱？我问你，你哪来那么多钱？梁如，你也知道这段时间我跟你们家里证明老表走得比较近，其实我们是在做生意，这段时间就是咱们做生意赚的钱，你不用担心。再说他是跟着我一起做生意的，他要有哪里不对劲，我肯定会收拾他。梁如这才彻底松了一口气，2个都是他信得过的人，一个是陈阳，另外一个是李正明。那就好，那就好，你帮我看着他，我就怕他乱来。你说搞点其他的事情，我顶多就是受点气。要是搞点违法乱纪的事情，到时候把他抓进去，我们一家怎么办？放心吧，我在这里他翻不了天，他要是敢翻天，我替你揍他。还有我们接下来还要办很多手续，我们2个就没时间跑了。过段时间我们都得去彭城了，这件事情就交给你们跑吧。其他该要交的费用我到时候一并给你，到时候你就去跑各种证件，可能会有点复杂，有点麻烦，但是没关系，你去跑就是了。爸，我怕我跑不来。没事，我带着你去，反正我也一起跑，你跟着我就是。到时候要去办证件，我也一定会叫上你，你不用担心。那就这样了，今天我做东请你们吃顿好的。行啊，这一次大出血，你是得好好请我吃顿饭。那就这么定了，我要吃荔枝木烧鹅。行，你想吃什么都行，赶紧走吧。接上集，陈阳和钟云山带着一家人各自买了2套房子之后，陈阳请大家出去吃了一顿大餐。吃完回到家，钟云山就拉着陈阳出来溜达。我刚刚要是不拦着你，你是不是又得将房子弄到望林名下去了？不是我说你啊，我也没别的地方比你更强，我就发现只有一件事情比你更强，那就是我教孩子。所以在这件事情我得好好批评你。我知道望林跟其他孩子不一样，但是有些事情你也别太过于相信别人。你可以给他住，甚至之后把房子给他，我也没意见，但现在你不应该让他不劳而获，你要让他有一种参与感。我知道，但其实我也没准备把名字送给他。没骗我。没骗你，我骗你干嘛？原本我也准备说我们2个人的名字，那房子住肯定是给望林住的。但是你说的没错，你这家伙，我就怕你脑子不清醒，你的脑子清醒了，我就放心了。还有我表哥说猪八上班，说猪八让咱们去他那里，而且他现在已经在为上班做准备了，会统计出最新的东西，应该在初期左右能告诉我们。车子呢？那你就想着车子是吧？对了，我 TMD 驾照都没拿到呢。走，去问问老孙到底有没有帮我们把驾照弄好。陈阳也想起这件事情了，于是2人匆匆忙忙提了瓶酒去找老孙。你们怎么还这么客气啊？来就来了，还提酒上来，拿驾照是不是？来，我把驾照给你们。这就是驾照啊！我说老陈，我那喵连车都不会开就拿到驾照。你他喵别一天天跟别人这么说啊，到时候人家知道你花钱买的驾照，到时候不得骂死你。你放心，到时候拿了车之后，我好好教教你怎么开车，你到时候认真跟我学就行了。这个你放心，我肯定认真学。你看我什么时候不认真？再说这事关人命，我肯定的更认真一些。你说对不对，老孙？啊，对，我说老钟，人家老陈说的对啊，你小子别有事没事就说这驾照是买的，到时候把我弄出来，我他喵真是谢谢你啊。你就放心吧，我有这么不靠谱吗？我是一个很靠谱的人，就这样。眨眼间已经来到初七，陈阳和钟云山就得准备第2天去彭城办事了。爸，你把钱给我干嘛啊？这是办房子手续需要的钱。不用了，就是交契税和印花税那些东西，对不对？我这里有钱。差不多得小1万呢。没关系，那家店做了这么久生意，现在都已经赚了不少钱了。看陈望林这么说就知道，他这些天确实赚了不少。陈阳也就没再客气。到时你跟钟叔2个人去彭城自己小心一点啊，现在路上不太平，而且在外面得准时吃饭睡觉，不要熬夜。陈望林絮絮叨叨说了不少，这时钟云山找过来了。我老表的电话过来了，已经确定了东西，问我们要什么。有什么东西？那都在这，这是让我们选。现在他手里的东西都能出手，都是经过他签字就可以出来了。问我们想要哪一类，这上面是衣服，下面是电子产品。我觉得咱们拿衣服就可以，你觉得呢？这样，我们先去彭城，到了那边之后再跟他详细谈。行，反正听你的。你跟着你婶子去把所有手续办好，办好之后可以请人去装修2套房子。装修不用怕花钱，主要就是要装修比较舒服一些，要预留好放冰箱、放洗衣机这些位置。我知道了，而且装修的钱我来出，你不用管家里的事情，放心去吧。行，
第二天，两人直接进入到海关找李正明。李哥，新年好。新年好，走，我带你们去看看货吧。看了货，你们就知道想要买什么东西了。陈阳蠢蠢欲动。其实现在时间很赶，今天已经是2月11号了，但是魔都那边的股市第一次摇号是在3月2号，到时候他们两人肯定要去魔都，因为摇到号之后要在3天之内买股票，摇中的号才算作数，要不然就会作废。我看我们还是拿衣服吧，我们都卖的比较顺利了。先去看货。三人一起来到仓库，首先看的是衣服。这一批总共是25000件，价钱是跟之前一样，都是2块钱一件，全部拿下来也就是5万块钱，现在对你们来说不是问题。拿！行，这25000件货拿下来，不过我们先去看看电子产品。我就知道你对这东西感兴趣，走吧，我带你去看看。这里主要是3类产品，第一是录像机。你看，这就是从倭国走私进来的录像机，被我们海关的人给查没放到这里来。这里总共是180台，这东西有好几个品牌，我就不细分了。但是总体来说能卖到4000块钱左右一台，这是在市场上的价钱。哪怕是走私进来的稍微便宜一些，也能卖到最起码3500一台，这是最起码。这些录像机咱们这边出多少钱？我们这边出肯定便宜了很多，这东西800块钱一台。那这一台最起码能赚2000。先别激动，这是彩电，彩电没那么多，但是有个120台，都是国外的牌子，特别是倭国的牌子，这东西卖得很贵，正常来说都要4、5千块钱一台，我们这边的价钱是1200一台。还有最后一个东西，这玩意是外面进来的录像机的碟片，这东西便宜，主要都是盗版的，我们这边也准备出手，这里我记得大概有个6000张吧，我们这边是2块钱一张，这东西在外面应该能卖个10几块甚至20块钱一张。拿呀老陈，这个东西全部都拿，我知道现在可流行这些东西的了，咱们肯定能赚一笔。拿是当然要拿，只不过现在得算一下钱啊。李哥，我们去你办公室仔细算一下这些东西具体拿下来有多少钱，算好钱之后我们才敢拿，就怕我们的钱不够了。行，看过东西回我们办公室，再给你们仔细算一下，看你们的钱够不够。三人回到李正明的办公室，开始拿起纸笔算起钱来了。那25000件的衣服，2块钱一件就是5万块钱，180台录像机800块钱一台，那就是14万4千块钱。120台的彩电1200一台，也是14万4千块钱。最后是6000张碟片，2块钱一张就是1万2千，这么加起来就是35万。买啊，总共才35万，肯定买啊。其他的还有没有衣服了？我们想多拿点衣服，这条线我们走的比较成熟，只要拿过去肯定都能拿完。他准备先放弃车子，先赚钱。我手里没有，不过我帮你问一下。大概半个小时之后，李正明回来了。你们运气还真不错，是有另外一批衣服是牛仔裤，量还不少，有3万件，而且很多是国外的大牌，如李维斯等。这东西在市场上卖的可贵了，能卖了200、300块钱一条。这么贵？李哥，你直接跟我们说这里卖多少钱一条吧。因为市场价确实也挺贵，所以我们卖的肯定也贵一些，不过也没你们想象的那么贵。这样一条牛仔裤，我们这边出货价是30块钱。但是陈阳算了一下账，发现自己压根拿不起，光这3万件的牛仔裤就得花费90万块钱，他们现在哪有那么多钱？能不能我把其他东西拿走，先拿1万件牛仔裤出去试试水？可以啊，说起来还真的感谢你们。现在大家都知道我手里有个出货渠道，出这些东西比较快，所有的东西基本上很快都能走完，我手里的转圜余地也就多了一些，那就按这样办。陈阳心里简直就要叫出声了，按他估计这一笔货出去自己能赚不少钱了。那再加1万条牛仔，总共就是65万，我给你们开单，等会儿你们去交钱。接下来的就不用多说了，老规矩，叫车拉到火车站托运，两人再直奔汉城。第二天，两人再次出现在汉城。这真是我们的发财之城啊！我就喜欢这里。别在这吹牛逼了，你不饿，我肚子都快饿死了。赶紧的，去吃个饭。你先去点菜，我去那边打个电话，告诉一下这里的老板们，让他们知道我们回来了。行，那你去打电话吧，我去点菜。说完，两人分道扬镳，各自去办各自的事情了。在90年代，陈阳和钟云山带着60几万的货再次出现在汉城，这次他们又能赚到多少钱？齐老板新年好，我是陈阳，还记得我不？陈老板新年好，新年好，我还想着给你拜年都没办法拜呢，没想到你先给我打电话过来了，是不是年后你又拿货过来了？对，陈阳笑着把自己手里的货说出来。我们就在上次我临走的时候，你来找我的那家饭店，一起过来吃个饭吧。你等我。
回到饭店发现钟云山已经点好了菜，没多久齐老板进来了。陈老板、钟老板，新年好啊！来，刚刚说的货，咱们好好聊聊。齐老板挺有兴趣。有兴趣，我当然有兴趣了。我得先跟你说一下，这一次我们拿的货肯定是好货，但有一个不好的地方就是单价挺贵。你想一下，录像机在市场上卖4000块钱一台，我再拿货肯定也便宜不了了。我知道，但是比其他地方肯定还是要便宜很多的吗？你放心，这东西现在其实是很抢手，而且我也不怕告诉你，我要真拿到这种货，你以为我光在咱们汉城卖啊？我还得到其他地方卖去呢。咱们江城这个地方四通八达，能卖的地方多了去了，我有渠道。我们的货一时半会没那么快到，但是到来了，我们第一时间通知你，让你亲自过来看看我们的货。你放心，我们的货肯定是好货，这些都不用说。我知道你们的是好货，要不然我也不会来找你们，我还信不过你吗？你跟我大概说说情况呗，特别是价钱这方面，你好好聊一聊吧，毕竟大家都不容易。价钱我可以跟你先说一下，衣服那些我就不说了，按老规矩，反正货也差别不大。主要是录像机这种东西，我这边准备出到2300一台，这东西在市场上卖个4000块钱完全不是问题。据我知道的很多，甚至在市场上要卖5000左右。当然了，你能卖多少钱是你的本事，这个我就无权去干涉。至于彩电稍微贵一些，我这里出3000块钱一台，这东西你卖个5、6千都没问题。说完价钱之后，齐老板一时间没回答，而是在沉默，显然他在考虑。行，你说的我大概心里有数了，等那东西到了之后，我再看看货。那你放心吧，我那些货都是好货，咱们先吃饭。吃过饭之后，齐老板作为东道主前去买了单，3个人一起从饭店里出来。你的货什么时候到？老规矩，说是3天之后。行，那3天之后我过来一起帮你装货。齐老板还挺大气啊，不会抠抠搜搜，倒是挺合适做生意伙伴。他不抠抠搜搜，是因为对我们的项目非常有信心。不过做生意确实得跟这样的人做才有意思。咱们晚上还睡仓库吗？那就不用了，我们现在身上还有钱了，去招待所睡吧。第二天，两人吃完早餐回到仓库时，竟然看到刘之芬正在他们店门前。你在这干嘛呢？陈哥、钟哥，你们来啦！你不会是在这里等着看我们有没有过来吧？我就想着你们过完年还会回来卖东西，就时不时过来这里看一下。对，我们过完年之后赶紧拿了货过来，也是昨天到的，不过货还没到，我们2个也就没去拜访你。那中午去我家吃饭吧，上次的事情还得多谢你们2个帮忙，要不然我压根就赚不到那笔钱，所以你们中午来我家吃个饭，当是感谢你们。去，中午我们肯定来，你放心，我们准时到来。好嘞，那我就回家买菜去了，你们一定要过来啊。我觉得刘之芬不错哎，我的大哥，你别这么瞧我啊，我话又没说错，刘之芬确实不错嘛。行了，别扯这个了，赶紧进去打扫一下卫生。好的，大哥。很快时间来到中午，陈阳2人也来到了刘之芬家。陈哥、钟哥，你们这一次过来是卖什么产品？什么时候到货？我能拿货吗？能，当然能了，不过货没那么快，大概要后天才能到，到时候我给你留点货。还是卖衣服吗？有衣服、长袖 T 恤可以卖，除了衣服之外，你还是挺适合卖另外一样东西，那就是碟片。衣服已经上次卖过了，到时候我先给你一批衣服卖，顺便再给你留点碟片，就是可以播放电影的那种碟片，其实很适合现在的你，你只要到时候过来拿货就行了。陈哥、钟哥，那我多谢你们了。我就不用谢了，这一路上我都没想过这个问题，是他给你想好了，你谢谢他就行了。不过一般女人可能这个时候会不好意思，没想到眼前的刘之芬却大大方方点头。是啊，陈哥帮了我很多的忙，上次那2000块钱要不是他我都赚不到，所以我感谢你们。不过钟哥也帮了我很多忙啊。不用客气，到时候我通知你就是了。你这附近现在没人骚扰你了吧？没有了，自从上次那家伙被抓走了之后，这附近平安无事，也没有人过来打扰我们，所以你也可以放心。那你就后天下午来找我，后天晚上你刚好去卖货。好，我知道了。饭吃完了，事情也聊完了，两人不好再多待，毕竟人家一个寡妇在这待太久了不好。老陈，我看这个刘之芬不错哎，你看看又懂礼貌，又非常有韧劲，而且还知恩图报，我觉得对你比较好。要不然找个机会跟他成就一段美事。你别这么看我，我说的成就美事，不是让你像我一样只进入身体不进入生活。我觉得刘之芬挺不错，你可以把她娶了。你是不是担心家里有人不同意？你担心个屁呀！那些人同不同意都没关系。行了，你别说了，你说的我心里都清楚。现在咱们最重要的是把事情办好，其他的先别说那么多，货马上就要到了，咱们得随时准备好才是。趁着还有2天时间，陈阳也把钱老板等人告知。很快时间来到了2天后，货也到了，钱老板和齐老板2伙人也都来帮忙。25000件的 T 恤，12块一件，除了给刘之芬留了1000件，其他的24000件被当场给分了。
这些是牛仔裤，牛仔裤东西比较好，但是我也实话跟你们说，价钱也比较贵。牛仔裤多贵？现在牛仔裤卖的可好了。我知道现在确实卖的比较好，不过我这些牛仔裤都是国外知名的大品牌，是李维斯的，我这边进货也比较贵，所以我卖出去也很贵。说完，陈阳将牛仔裤当着大家的面拆开来。这些人拿过手去摸一下，全部点头，这玩意确实品质比较好。陈老板，你这牛仔裤多少钱一条？60块钱一条。我知道很贵，大家先听我说，这东西在市场上甚至能卖到300-400一条。当然了，它的受众很小，所以这次我也不敢拿多，只拿了1万条，是因为价钱确实贵，但我进价也贵。你们要是有这样的渠道可以卖，要是觉得不好卖，不想拿也没关系，我自己再找另外的渠道。给我留2000条。其实他们两个之前就见过面了，那时候陈阳也已经将自己有的东西都跟他说，甚至价钱都说了，齐老板心里肯定是考虑过了。没问题。还有就是这些彩电和录像机，我觉得这东西确实比较贵，价钱我现在说给你们听一下。但是我的意思，这东西你们可以不用拿货，你们可以先找客户，你们可以去询问一下有没有人要买，有的话你可以再为我拿货，只要你们也能保证你们自己赚钱不会亏，不用囤货在手里。很快，陈阳也把价格都跟他们说了一遍。果然，这些人一听说单价这么贵之后，大家脸色都变了。陈老板，你这样吧，彩电给我来10台，录像机也给我来10台。齐老板果然大气，生意做得好。钱老板其实也有蠢蠢欲动，但是他们一时间也不敢多进货，主要是这玩意太贵了。那各位就不用纠结了，还是先去卖衣服吧，反正这一次我会在这边多停留几天。众人点头，各自将货运回去走了。不过他们一走，另外一边刘之芬请了一辆3轮车过来，1000件 T 恤值12000，但是刘之芬只有2000块，陈阳收了他2000块。你先拿去卖，剩下的你卖了货之后再还给我们都可以。刘之芬感激不尽，没再扭捏，而是尽快去摆摊。等他们一走之后，两人把门一关，开始在里面盘算起来。25000件 T 恤全部都卖出去，虽然还有1万块钱的现金没收回来，但刘之芬卖完之后肯定给咱们，那这里总价就是30万，再加上齐老板那边拿了2000件牛仔裤和一些电子产品，那就是47万3000多，我们总共支出成本是65万，其他乱七八糟的就不算了，那我们现在还差了18万左右回本。确实是。你不发愁？我有什么愁可发的？跟着你我放心，